小小的孤坟前，满头白发的黑衣男人靠坐在墓碑前，他的长发是极致的白，衣裳是一贯的黑，两者相应，更衬得男人面容俊逸非凡。他脚边是七零八落的10来个空空的酒坛子，怀中还抱着一个。他此时双眸紧闭，似乎是睡着了。4名黑衣人从4个方向手握长剑，悄然间闪电般袭来，男人却毫无反应，连眼睫都未颤动一下。4把长剑未遇到丝毫阻碍，从不同方向贯穿了他。不要，傅九离！王妃，你怎么了？可是做噩梦了？吵闹的小跑噔噔声夹杂着陌生又熟悉的关切声。女子猛地睁开了双眼，目之所及是大片大片的红。傅九离的死了吗？他亲眼看到他抱着酒坛子靠在他的坟前睡着了，4名黑衣男人偷袭他，他却毫无反应，然后4把剑同时刺穿了他。他扑过去挡在他身上，可4把剑径直穿过他，狠狠地刺穿了他的身体。他没有实体，任由他张开双臂将他护得再严，也根本挡不了一分一毫。他一定是死了。王妃，你别哭呀！我小桃也想哭啊。小桃知道您委屈，可王爷昨夜不是说了吗？他有很重要的公务要处理。王爷那样喜欢您，绝对不是故意在新婚之夜让您独守空房的。今晚他定会来您房里。女子哭声一顿，慢慢的将头扭向一旁，又缓缓睁开眼。小桃，你还……王妃，你怎么睡了一觉像不认识奴婢了似的？沈南星一顿，缓缓撑着身体坐了起来，便往四下看了看。他睡的床榻以及床幔都是大红色，原来他方才乍一睁眼看见那大片的红并不是血，而是床顶的红幔。昨日与我成亲的可是靖王？王妃您高兴傻了，与您成亲的当然是您心心念念的靖王呀。时辰已经不早了，奴婢伺候您起身吧，您今日还要与王爷进宫面圣呢。沈南星再也忍不住，眼泪簌簌落下。他重生了，他竟重生了。算算线下这时候，祖父还身体健朗，娘也还活着，小桃他们也都还活着，外祖家也还未被灭门。傅九离也……对了，傅九离！沈南星急切地翻身下床，连鞋也顾不上穿，就往外跑。王妃，你要去哪里？哎呦，您衣服还没换呢！王妃您慢些，好得把鞋子穿上。小桃急急忙忙，一手拎着鞋，一手抱着衣裳在后面追，只是没多久就把人给跟丢了。沈南星一身素白中衣，光着脚，顶着一头凌乱的发髻，以生平最快的速度冲向了王府后院的一处角门，随手捡起2颗石子，素手弹出。守着角门的2个侍卫甚至都来不及反应，就倒了下去。他一刻也未耽误，立刻就往外冲。出了角门，又绕着王府外墙跑了一截，气喘吁吁之际，一抹黑色的身影乍然出现在了他的视线里。他鼻子一酸，刚刚好不容易已经收起的泪立刻就跌了出来。是他，原来他曾在他坟前说与他听的竟是真的。他大婚当日，他当真就在王府外，离他最近的地方守了一夜。他独自一人静静地立在那儿，像一座孤岛。他靠着那面墙内，正是他与靖王大婚的洞房。昨夜他该有多难过？沈南星心里一痛，再也忍不住，抬手捂着嘴，小声呜咽。他放慢了脚步，一步一步慢慢地靠近他。真好，他的发还是黑的。沈南星吸了吸鼻子，抬手将眼泪拭去，这才抬手轻碰了一下他的胳膊。男人蓦然回首，随即瞳孔巨震，嘴巴张了张，像要说什么，却又什么也没说出来，难得的一副呆呆傻傻的模样。沈南星破涕而笑，一眨眼又涌出了几滴泪。靖王妃昨日大婚，今日这大清早的，怎的还有力气出现在这里？那9千岁呢？大清早的，怎会出现在这里？散步，正好路过而已。是吗？自是如此。怎么了？
只见一双白嫩的小脚踩在地上，被脚踩着的那一圈隐隐露出了殷红的血迹。你怎么不穿鞋？男人一双浓眉倒竖，一副气急败坏的模样，却又不知如何是好。你婢女呢？沈南星低着头装可怜，没带。胡闹！堂堂靖王妃，出门怎可不带婢女？可女子只顾低着头，一副委屈极了的模样，就是不答话。你气了半晌，男人抬手打了个响指：“主子有何吩咐？”将靖王妃送回去，别叫人看见。是。黑衣女子站起身就走到沈南星旁边，准备携着他离开，却被沈南星挣开。傅九离，你方才把我的脚看光了，你得对我负责。你说什么？我娘说了，女子的脚只能给自己的夫君看。9000岁，莫不是想逃避责任？沈南星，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昨日才嫁给了靖王，你现在是靖王妃，而且我与他并无夫妻之实。昨日是你们洞房花烛夜，他竟……我要与他和离，我想嫁给你。靖王妃真是好谋算，这是与靖王闹了矛盾，想拿本王切他？想拿本王当冤大头，也得看看自己配不配。啊，我不是。冷月。随着男人一声令下，黑衣女子再次飞身而下，径直携着沈南星飞速离开，眨眼间便已消失不见。啊！冷月，你放我下来！9000岁误会我了，我要去跟他解释清楚。可冷月不仅未搭理他，甚至还加快了速度，很快就将他送回了房中。算了，回头再慢慢跟他解释吧，所幸一切都还来得及。这一世他绝不会再错过他。他准备下床，可脚才刚挨着地，完了，他今日还得和谢廷玉那渣男进宫面圣呢。现下脚伤成这样，这可如何是好？怎么就偏偏重生在大婚后一日了呢？若是早一天多好，他还能想法子毁了这婚约。可现下已经拜堂，再要分开便只能和离了。王妃，您怎么了？一道焦急的声音从屋外传了进来。王妃，您去做什么了？怎能伤得这般重？小桃呢？奴婢就去大厨房端个早膳的功夫，您怎么就伤成这样了？您一会儿还得进宫呢，可您脚伤成这样，王妃您忍忍，奴婢去给您拿药。小丫鬟擦着眼泪站起来，却见自家王妃也在拭泪。王妃可是疼得厉害了。沈南星坐在床边，趁着小丫鬟站起身，便一把抱住了她。春香，我好想你。上一世他遭内鬼陷害，被东来国所擒，将他绑住双手吊在城楼之上，设下天罗地网，想要引靖王前来。他足足被吊了5日，日日惨遭鞭打，未进1粒米1口水，实在渴得厉害了，就将嘴唇咬破，靠喝自己的血活着。他就死死撑着一股念头，谢廷玉一定会来救他。可最终直到他咽气，也没等来他的夫君，来的是祖父，还有春杏这丫头。他扮作男装，藏在祖父带的人手里，他一眼就认出了他，也亲眼看见他在哭着朝他奔过来时被一剑穿心。这傻丫头明明就不会功夫。我才嫁进靖王府1日，你和小桃怎么改口那么快就开始喊我王妃了？我还是喜欢你们住在侯府那般叫我小姐。不是您昨日交代的，说您已与靖王拜堂，叫我们以后都叫您王妃的吗？您这么快就忘了？前世的他真是个十足的蠢蛋。王妃啊，您回来了，小桃差点就找不到您了。人未到，声先至。啊，这是什么？小桃手里捏着个白色的小瓷瓶进来。王妃，奴婢在门口捡到了个这个，这是什么？啊，王妃，您的脚怎么了？啊！我没事。哎呀，本小姐怎么就成了你们2个哭包做贴身丫鬟呢？小桃，你手里拿的什么？王妃，这是奴婢方才在门口的地上捡到的。春杏，你怎么把药扔地上呀？没有啊，不是我扔的。不是你是谁？难不成还是王妃扔的呀？沈南星伸手接过瓷瓶，握在手里，他唇角扬起一抹小小的弧度。小姐，您的脚伤的这般厉害，如何能进宫面圣？
可若不去的话，便是不遵礼数。轿子是不能进宫的，只能走进去。可那么远的路程，小姐就是能坚持下来，这一双脚怕是要废了。沈南星垂眸想了想，忽然想起什么，有法子了。陈星，把我背到新兰院门口。可小姐，您昨夜不是说任何人都不得靠近新兰院？去，现在就去。上一世他简直被猪油蒙了心。谢廷玉那渣男说新兰院里曾住着他的乳娘，后来他乳娘离世，他便将新兰院封了起来。他一直记着他的话，竟真的从未靠近过那院子一步，直到他死都不知道那新兰院里住的哪里是什么劳什子的乳娘，分明是他金屋藏娇。昨日洞房花烛夜，他未来他房里，他只派人告知了他一声，说临时有紧急的公务要处理，希望他体谅。他不仅一点怨言都没有，还心疼他竟忙成这般模样。现在想来当真可笑。小姐，您若是去了新兰院，王爷会不会生您的气呀？是啊，小姐，毕竟那是王爷乳娘的故居，若咱们未经允许就这么去了，王爷定会不高兴的。沈南星知晓，现在跟他们解释再多，也不如等会儿让他们亲眼所见来得可信，来得震撼。本小姐说话，你们都不听了是不是？见小姐生气，两个小丫鬟终是不敢再说什么。小姐，奴婢伺候您换身衣服再去吧。不换，就这样去。沈南星被春杏背着来到新兰院门口时，守门的两个侍卫还打着盹儿，这就说明里头的人还没起。他冷笑一声，指挥着小桃捡了几颗石子给他，手随意一扬，两颗石子就精准地打在了两个侍卫的穴道上。走。小姐，您何时这般厉害了？是啊，他何时这般厉害了？上一世他自8岁起便跟着祖父学武，因着天资聪颖，学什么都很快。他便总是在祖父让他练习时，趁着无人看管他，偷溜出去玩，导致基本功未打牢，只练成了一身花架子功夫。若不然，上一世也不会轻易就被东来人擒住，最后丧了命。后来死后化作一只阿飘，被迫跟在傅九黎的身边，度过了漫长的几十年的岁月。傅九黎为他报完仇，日日就靠在他的墓碑旁与他说话，闲来无事时也教了他射箭。他总说，若是他当初功夫再扎实些，也不至于被东来给掳走，也就不会丧命。久而久之，即便他碰不到食物，只能凭空练习射箭姿势，也习得了一身好本领。王爷可真是孝顺啊，乳娘走了这么多年了，竟还将她生前住的院子打理得这般好。小姐，王爷对故去奶娘尚且如此，日后定会对您更好的。沈南星没答话，他的耳力极好，还未靠近时，便已听得厢房内粗重的喘息声，夹杂着女子的娇吟，竟是在白日宣言。沈南星狠了狠心，用力掐了自己大腿一下，眼里便立刻涌出了泪花。小姐怎么忽然就哭了？好像屋里有动静。手足无措间，就见自家小姐一脚踹开了房门。小姐，您的脚。正要去查看伤势，却被屋内乍然出现的情景惊得呆在了原地。一声女子尖叫声响起，原躺在下方面色迷离的男子如梦初醒般，神色恼怒，却在看见门口那只穿着一身素白中衣、眼中含泪的女子时，那恼怒便滞在了脸上。南希啊，不是你看到的这样，我昨晚确实是有要紧事要处理，后来他便是行婚之夜王爷让妾身独守空房的理由吗？王爷可还记得当初求娶我家小姐的时候，您是怎样答应老侯爷的吗？您说若非我家小姐3年无所出，才会考虑纳妾的事，可你看看您现在在做什么？我家小姐昨日才嫁过来啊。沈南星看着自己2个丫鬟，一个气得哇哇大哭，小脸憋得通红，上气不接下气，一个在不时地抹着眼泪，顿时心疼不已。他是不是装得太过了？南星，你先回去梳妆，一会儿咱们还要进宫，此事算本王对不住你，晚些时候本王再与你解释。走，咱们回家。沈南星却扭头就走，一副伤心欲绝的模样。带起人的脚步声走远，男人一把掀开了被子，就要从床上起来。王爷，
叶儿别闹，本王今日还有正事，晚些时候再来陪你。叶儿知道，玉哥哥，你是要陪那个女人去见你父皇。说着便失落地低下了头，显得落寞极了。玉哥哥，你去吧，叶儿会乖乖等你回来。只是叶儿舍不得你，只一想到你要去陪别的女人，叶儿的心就好痛。是玉哥哥不好，委屈叶儿了。可沈家的兵权还未到手，叶儿你……女人未等男人说完，便撑着男人的手臂跪坐起来，红唇堵住了男人的嘴。玉哥哥，你不用解释，叶儿都明白。随着女人的动作，被褥滑落，男人喉头一紧，两人又双双抱着滚入了柔软的床榻。约莫一盏茶的功夫后，便衣冠楚楚地轻摇着玉扇离开了新兰院。只是刚一出门，一眼就看到了地上的血迹。他皱起眉头，继续往外走了几步，一路上地上都晕染着丝丝缕缕的血迹。他竟赤着脚跑来找他，看来真是爱惨了他了，定是不知道从哪儿听说了风言风语，便鞋也来不及穿，便来找他了。谢廷玉笑着摇了摇头，于是他吩咐人清理一路上的血迹，一边独自来到了南院门口。南星啊，你好了吗？可半晌也未听到回应，谢廷玉径直走进了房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他皱起眉头走出来，随手招了一个正在院子里打理花草的粗使婢女。王妃呢？回王爷的话，王妃说她回南阳侯府了，叫您不必挂念。今日要进宫面圣，她不知道吗？这时候回侯府做什么？王妃说她自会进宫面圣，您既有要事处理，就别去了，她会替您向陛下解释。沈南星带着2个丫鬟回到南院之后，并未仔细梳妆，只随意换了一件绿色的衣裙，就带着2个丫鬟回了侯府。南星，你先回去梳妆，一会儿咱们还要进宫，此事算本王对不住你，晚些时候本王再与你解释。走，咱们回家。沈南星却扭头就走，一副伤心欲绝的模样。带起人的脚步声走远，男人一把掀开了被子，就要从床上起来。王爷，叶儿别闹，本王今日还有正事，晚些时候再来陪你。叶儿知道，玉哥哥，你是要陪那个女人去见你父皇。说着便失落地低下了头，显得落寞极了。玉哥哥，你去吧，叶儿会乖乖等你回来。只是叶儿舍不得你，只一想到你要去陪别的女人，叶儿的心就好痛。是玉哥哥不好，委屈叶儿了。可沈家的兵权还未到手，叶儿你……女人未等男人说完，便撑着男人的手臂跪坐起来，红唇堵住了男人的嘴。玉哥哥，你不用解释，叶儿都明白。随着女人的动作，被褥滑落，男人喉头一紧，两人又双双抱着滚入了柔软的床榻。约莫一盏茶的功夫后，便衣冠楚楚地轻摇着玉扇离开了新兰院。只是刚一出门，一眼就看到了地上的血迹。他皱起眉头，继续往外走了几步，一路上地上都晕染着丝丝缕缕的血迹。他竟赤着脚跑来找他，看来真是爱惨了他了，定是不知道从哪儿听说了风言风语，便鞋也来不及穿，便来找他了。谢廷玉笑着摇了摇头，于是他吩咐人清理一路上的血迹，一边独自来到了南院门口。南星啊，你好了吗？可半晌也未听到回应，谢廷玉径直走进了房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他皱起眉头走出来，随手招了一个正在院子里打理花草的粗使婢女。王妃呢？回王爷的话，王妃说她回南阳侯府了，叫您不必挂念。今日要进宫面圣，她不知道吗？这时候回侯府做什么？王妃说她自会进宫面圣，您既有要事处理，就别去了，她会替您向陛下解释。沈南星带着2个丫鬟回到南院之后，并未仔细梳妆，只随意换了一件绿色的衣裙，就带着2个丫鬟回了侯府。祖父，只喊出这2个字，便已泣不成声，再说不出来旁的话来。老爷子顿时便慌了神。南星，你怎么了？谁欺负你了？怎么哭成这样啊？沈南星一把抱住了老爷子，将脑袋埋在他怀里，
真真切切感受到祖父身上的温暖，他再也忍不住，如孩童般嚎啕大哭起来。上一世那一幕，自重生后，他连想都不敢想。祖父，祖父！南星，你说，是不是谢廷玉那个王八蛋欺负了你？老子现在就去剁了他！祖父，谢廷玉他有别人了。谢廷玉赶到南阳侯府时扑了个空，得知沈南星跟着沈老侯爷进宫了。沈老侯爷年轻时救过先皇，身有救急，被先皇特许可以乘坐软轿进宫。谢廷玉面色极黑，心里一边埋怨沈南星那女人不懂事，一边又有些后悔自己早上为了一时泄欲耽搁了时间，这会儿却毫无办法，只得赶着先去上朝。朝堂上，已许久未曾发言的沈老侯爷率先走了出来。老臣要参靖王一本。靖王求娶老臣孙女沈南星时，承诺若非老臣孙女3年无所出，否则绝不会纳谢。可昨日新婚之夜，靖王抛下老臣孙女儿一人独守空房，另宿他处。老臣孙女儿沈南星为南阳侯府嫡女，亦是老臣后代唯一血脉。此番遭靖王如此侮辱，实则将南阳侯府的脸面按在地上摩擦。还请陛下为老臣孙女儿做主，给我侯府一个交代。说完，竟颤颤巍巍跪了下来。哦，竟有此事。爱卿请起，朕必定给你一个交代。靖王，你有什么话说？父皇，绝无此事。儿臣昨夜是有紧急事务处理，绝不是刻意冷落王妃。此事请容儿臣私下向老侯爷解释。哼，靖王这话可敢当着老臣孙女的面说？陛下，老臣孙女沈南星此刻正在殿外候着，可否请她来殿前与靖王当面对质？祖父，此事有误会，咱们回去再说行吗？可沈老侯爷看都不看他一眼，只直视着皇帝。请陛下恩准。皇帝的视线在两人身上转了一圈。准了。臣女叩见陛下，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沈南星，你既已与靖王成婚，日后便与靖王一同校正父皇便是。此番宣你进殿，是因为沈老侯爷参了靖王一本，说昨日你与靖王大婚，靖王却留你独守空房，宿在了别处，可有此事？回陛下，确有此事。父皇，儿臣昨夜是在部署凉州水患的事宜，绝非有意冷落王妃，请父皇明鉴。且此事为儿臣内宅事务，儿臣未处理好家务，扰乱了朝堂，还请父皇责罚。一切等回府再说，莫要再闹。陛下，靖王新婚之夜与旁的女子同房，乃是臣女亲眼所见，不敢欺瞒陛下。沈南星，这事在府里闹一闹也便罢了，怎可拿到朝堂上来说？他竟半分不顾及女子名声了。这沈家嫡女这些年在外抛头露面，果真是比不得世家千金，竟将这等丑事公然拿到朝堂上来说，真是不要脸面了。哎呀，是啊，这等污言秽语，老夫听了都脸皮滚烫，这怎是世家小姐能说得出口的话呀？这沈南星实在是不像话。这沈家嫡女还真是彪悍，这等事竟也能亲眼所见，还拿到陛下面前来说，这真是南阳侯府家门不幸啊！哎呀，我说这新王妃脚怎么受伤了呢？怕是一大早鞋都没穿就去捉奸了吧？朝臣纷纷看好戏般看着大殿上跪着的三人。陛下，老臣孙女受了如此大辱，还请陛下做主。父皇，这根本就是……你闭嘴！南阳侯，你想怎么处理？沈老侯爷身子颤了颤，陛下称呼他爵位，便是代表着陛下生气了。但此事是他孙女受了委屈，属实不能忍。陛下要气，那便气吧。老臣恳请陛下恩准，让老臣孙女与靖王和离。放肆！自北越国建国以来，便只有休妻，从未有和离一说。况且自古以来，王孙贵胄哪个不是三妻四妾？就因为夫君有一个妾室就要和离，那我北越国岂不是要乱套了？训斥几句后，皇帝的语气又软了下来。沈南星，靖王新婚之夜抛下你，是他不对，朕便罚他1年俸禄，如何？沈南星气笑了，
区罚俸1年就想打发他。南星，父皇罚也罚了，此事到此为止。陛下，冀北越无和离之先例，那么臣女只求一纸休书，求陛下恩准。陛下，老臣孙女年幼，方才是胡言乱语，请您莫要理会。昨日才大婚，今日就休妻，岂不是胡闹？若你实在咽不下这口气，朕赐死那女子便是。如此这般，你可满意？还未待沈南星开口，谢廷玉就先急了眼。父皇不可！父皇，所有之事是儿臣一人之错，与旁人并无干系，求父皇不要牵连旁人，要罚就罚儿臣一人吧。可皇帝半晌不作声，只将目光看着堂下跪着的祖孙2人。星儿，这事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你要我做什么都可以，求你不要让父皇杀了他。陛下，那女子虽与靖王无媒苟合，但也罪不至死，还请陛下从轻发落。南星，谢谢你，我就知道你心里是有我的，日后我一定好好待你。却见沈南星接着说：但南星善妒，已犯了女子为人妻的弃书之罪，自请休书1封，还请陛下恩准。沈南星，你别不识好歹，你女扮男装带兄出征多年，早已犯下欺君之罪。朕念在南阳侯府和镇国公府有从容之功，不仅饶你不死，还容许你嫁入皇家。如今你不仅不知感恩，反倒自持清高，就因为朕的儿子临幸了一个女子，就闹着要休书，还容许你嫁入皇家。如今你不仅不知感恩，反倒自持清高，就因为朕的儿子临幸了一个女子，就闹着要休书，成何体统？说到底，靖王也不过是新婚之夜没去你房里，冷落了你，除此之外并无大错。再说，你一个女子被休之后还能嫁给谁？还是说你要削发做姑子？再说，你一个女子被休之后还能嫁给谁？还是说你要削发做姑子？此事到此为止，休要再提。沈南星微微侧过脸，看了一眼那一直保持沉默的黑衣男子。从他进入大殿到现在，他连个眼神都不曾给他，就好像根本不认识他一般。前世得知他的死讯后，他赶来为他收尸，而在他入殓当夜，他一头墨发一夜之间竟全白了。这一世若不是他当真在他与靖王的洞房外头堵到了他，后面他又派人悄悄给他送了上好的外伤药，但他如今这副事不关己的模样，他都不敢相信这与上一世的那人是同一人，只能说傅九离这男人太会装了。陛下，臣女嫁给靖王，实则是听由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事已至此，臣女也无需再隐瞒了。其实臣女另有心悦之人，若此生无法嫁他，臣女愿青灯古佛一事，了此残生。既靖王对臣女无益，而臣女也另有心悦之人，臣女恳请陛下赐下一封休书，自此男婚女嫁各不相干。哦，你自小与靖王青梅竹马，朕倒是不知你还有旁的心悦之人。说说看，你的心悦之人是谁？若是那人也愿意娶你，朕就着靖王赐你休书1封，并为你与那人赐婚，如何？皇帝的面上满是戏谑。沈家嫡女沈南星爱慕靖王谢廷玉，此事众所周知。沈南星从2、3岁开始就总是跟在谢廷玉身后，一口一个玉哥哥的叫着，自小就四处跟人说她长大了是要嫁给玉哥哥的。说沈南星心悦旁人，这话全京城都没人会信，就连谢廷玉自己都不信。南星，我知道你在生我的气，但别意气用事好吗？我心里是有你的，咱们今晚就将洞房花烛夜补上，我日后也会尽可能多抽时间陪你，如何？哎呀，别闹了，你心里头喜欢谁，祖父还能不知道吗？也是祖父先前一时生气，想差了，竟跟着你一块胡闹。回头祖父说说靖王，往后你们还是好好过日子。先前见孙女那般难过，他也是气坏了，才同意了孙女说想要和离的想法，并在殿前提出。沈南星又瞧了那道站在群臣最前面的黑衣男子一眼，自己说出这番话后，他仍旧没有任何反应，像一尊石像般。沈南星有些生气了，他收回目光，不再看他。陛下，臣女心悦之人是9000岁。此言一出，满朝哗然。
群臣纷纷对他指指点点起来。沈老侯爷也急了：“哎呀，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9000岁早年被陛下封为黎王，掌管偌大的东厂，权力极大，杀人如麻，且性格乖张孤僻，从不与任何人交好，难以相处。这些且不说，就说他身体方面，那都不算是个真正的男人。若是让孙女去给他做对食，这绝对不行！陛下，老臣孙女因伤心太过，这才胡言乱语，求陛下莫要当真。我们不求休书了。今日老臣携孙女儿扰乱了朝堂，请陛下治罪。傅爱卿，你也听到了，靖王妃想要求一封休书，然后嫁与你，你可愿娶她？一时间满朝寂静，众人目光灼灼，都在默默吃着北越建国以来最大的瓜。沈南星自重生醒来那一刻便已决定，这一世要赖在他身边，一为报恩，二为了借他之事报仇。而赖在他身边最好的方法便是嫁给他。他大概是愿意的吧，毕竟上一世他为他做到了那一步。朝堂寂静了半晌，那男人身形未动，连姿势都未动一下，只缓缓吐出了2个字：不娶。下朝后，谢廷玉一脸火急火燎的，看也未看沈南星一眼，便大步朝着宫外走去。沈南星也没空管他，因为他前脚刚走出大殿，后脚就被祖父揪着耳朵：沈南星，你给老子说清楚，为什么要在朝堂上说你要嫁给9000岁？被越过什么有好男人了吗？哎呦，祖父，你小点声嘛，耳朵都要聋了。老爷子吹胡子瞪眼看他，气鼓鼓的不说话。好了，我跟您说实话还不行吗？哼！祖父，靖王的心不在我身上，我也不想下半辈子就耗死在王府了。你也知道我的性子，你什么性子老头子还不知道吗？你长这么大，做什么事都3心2意的，唯独就坚持了一件事，就是喜欢谢廷玉那小子。你小时候唯一的愿望就是要嫁给那小子，只是跟那小子有关的事情你才会上心去做。你小时候瘦得跟猪肝似的，你娘怎么劝你多吃点都没用，还是老头子忽悠你说那小子喜欢胖点的女子，你才开始每顿都吃一大碗。还有，你扮作你哥哥的那8年，你为那小子缝的荷包都有上百来个了吧？本来就不会做女工，把自己手指头扎得跟个筛子似的。您早知道我不是哥哥，您何时？你和北岳虽容貌别无二致，但神情、习惯、小动作统统都不一样。老头子亲眼看着你们长大，这事怎么可能瞒得过我老头子？你第一天扮作北岳，老头子就看出来了。北岳4岁开始跟老头子习武，扎2个时辰马步是不会哭鼻子的，也不会趁老头子不在就偷偷跑出去玩。您既早知道我不是哥哥，那您为何没说呢？还把我当哥哥一样养在身边。这8年来，他一直仔细模仿着哥哥的一举一动，他一直以为这事只有他与娘2人知晓。好了，不说这些了。昨日这事是靖王错了，陛下也罚了他1年俸禄，那女子陛下也以下只打他30大板。如此，这事便让他过去吧，日后好好与靖王过日子。今日已叫人看了笑话去，切不可再提要嫁给9000岁这种混账话了，听见没？祖父，我已经不喜欢靖王了，我心悦9000岁，可9000岁已经当着满朝文武的面拒绝你了。再说了，你喜欢9000岁什么？他长得好看。谢廷玉一路跑出宫门，一身朝服都被汗水打湿，粘在了身上，他却毫不在意，连坐马车都等不及，解开缰绳就翻身上马，朝着靖王府疾驰而去。只是还未跑出多远，被前方不远处一顶黑色小轿拦住了去路。待看清了黑色轿子的模样，就算心里再急，他也只得勒紧缰绳停了下来。9000岁，本王有要事要回府处理，还请9000岁帮忙挪个道，本王改日定当亲自去府上道谢。可黑色小轿纹丝不动。谢廷玉骑着马儿左右来回了数十次，急得冒火，可4个轿夫仍旧稳稳地站在原地。
看着竟半点没有起轿的打算。9000岁在此等候本王，可是有国事要与本王商议。等了半晌，仍是无人搭理他。9000岁，放肆！我家主子在轿中休息，休得喧哗。谢廷玉脸都黑了，声音却压低了许多。本王确实是有要事急着回府，且路上来往人多，过于嘈杂，可否请9000岁回离王府休息？果真是怪胎，竟选择在路上休息。靖王貌似管得有些宽了，我家主子愿意在哪里休息便在哪里休息，与旁人无关。你……谢廷玉喘了口粗气，胸口剧烈起伏着，却毫无办法。9000岁出门惯爱坐一顶黑色小轿，传闻他那4个轿夫个个都实力强悍，据说但凡出手还从未有过败绩。他们和他们的主子一样，从不与人讲理，朝中对他们有意见的大臣不胜枚举，可却都拿他们无可奈何。只因9000岁除了自己手中权势极大之外，当今圣上也是极其信任他，亦极其惯着他，凡涉及与他的矛盾，那都是对方的错。在下劝靖王殿下不如改道回府，切莫耽误了殿下的正事啊。这条路是回王府最近的一条道了，若是改道，就得原路返回，再绕个大圈，几乎是现在的2倍路程了。若是这样绕路，1、2之8；可若是不绕路，僵持在这里也不是办法。他眸色阴沉，深深吐了一口气之后，策马转身就要离开，就听到轿子里传出了一道清冷淡漠的声音：北越最忌宠妾灭妻，还请靖王时刻谨记自己的身份。本王谢过9000岁提点。话落，便一斗马缰，快速离去了。再忍几年，只需再忍几年。靖王策马走远之后，轿子起轿离开，慢悠悠回到离王府。待主子回府，4个轿夫便凑在了一起。你们说主子为何专程去挡谢廷玉的路啊？还对他说了那么一番话。哎，这还用问吗？主子心系北越天下，犯了北越的忌讳，主子敲打2句不是很正常。不过区区一个靖王，值得主子专门跑一趟？这你们就不懂了吧？听说今日朝堂上，昨日才与靖王大婚的靖王妃沈南星说心悦咱们主子，想嫁给咱们主子呢。主子虽说看不上她，但人家姑娘都说了这种话了，帮一把也合情合理。藏在旁边大鱼树梢的冷月摇了摇头，4个蠢蛋。半路上，祖父被陛下一道口谕叫走，沈南星独自回到了南阳侯府，径直去了梅院。他要先见见他娘，只是才刚走进梅院，就听到一阵噼里啪啦摔东西的声音。沈渊，你还有没有良心？许氏，我今日只是通知你，并非同你商量。若是你敢坏了我的事，休怪我不讲往日情面。男人气冲冲地甩袖离去。沈南星还没进门，就见父亲从院子里出来。你昨日才嫁给靖王，今日就跑回来做甚？父亲也知道我昨日嫁给了靖王，如今我也是皇室命妇，父亲见了我，为何不行礼？你就是嫁给天王老子，你也是我女儿，天底下哪里有父亲给女儿行礼的？笑话！行了，为父还有要事要办，你赶紧回靖王府，别成天给我惹事。说完便不再看这个女儿一眼，头也不回地走了。沈南星自然能猜到他这么火急火燎要去哪里。上一世便是在他大婚之后不久，他这位便宜父亲就将邱姨娘抬了平妻的位分，从此便与他娘平起平坐了。而那邱姨娘的一双儿女便顺理成章成了这南阳侯府的嫡子嫡女。在他与祖父死后，他那庶兄还顺利承袭了南阳侯府的爵位。这也是吗？他们想要的什么也不会得到。沈南星推开门，目之所及是一片狼藉。一个穿着粉色紧身衣裙的女子坐在地上。娘，您学她的装扮，不是作践自己吗？南星，娘该怎么办？娘该怎么办啊？你爹他要抬那贱婢做平妻，今后一切待遇与我同等，还说我身体不好，日后府中钟馗就交给那贱婢来管。他明明说过，这辈子只爱我一人的，他明明说过的，怎么会这样？我以后要怎么活下去？我该怎么活下去啊？南星，
娘失态了，让你看笑话了。娘，南星永远不会看你笑话，南星只是心疼你。您是镇国公府唯一的嫡女，身份贵不可言，自小更是被外祖父一家人捧在手心里长大，现在竟为了一个男人自降身份去学一个妾室曲意逢迎的手段，值得吗？这身衣裙配不上你。可你爹喜欢她那样的女人，他就爱这样穿。娘，可这是勾栏院的继子才会穿的衣裳，全是为了勾引男人。我记忆中的娘，琴棋书画样样精通，才华横溢，高贵无比，真没必要为了我爹这种人自降身份。你想想，您这副模样，若是将外祖父和3个舅舅知晓了，该有多难过呀！可娘为了你爹，已16年未与他们联系，他们定不会认我了。是娘不好，娘识人不清，所爱非人，不仅未对爹娘尽孝，还连累你跟着娘一起受苦。是娘错了。8年前你哥哥去世，娘逼着你扮作他，逼着你学武，就是为了不想让这侯府爵位落到他人头上。可现在你女子身份暴露不久，昨日才刚嫁入靖王府，你爹就急着要抬那女人为平妻，就是为了让他那庶子成为嫡子，日后好承袭爵位。娘输了，输得一败涂地，与娘家离心，也留不住丈夫的心，现在连侯府爵位也要拱手让给一个庶子。许氏沉浸在巨大的悲痛中，忽然想到什么，眼眸亮了下，握住女儿的手。还好南星你如愿嫁给了靖王，你与靖王自小青梅竹马，娘逼你女扮男装多年，险些断了你与靖王的姻缘。好在你与靖王修成了正果，靖王自小便喜欢你，你与靖王日后便好好过日子，这也是娘唯一的慰藉了。南星，你一定要幸福。娘，即使爹那样对你，您还爱着他，对吗？南星，你爹之所以对那女人上心，不过是因为他有儿子，他只是为他儿子打算，他心里是有我的。他当初碰那女人，也是因为那女人与我有3分像，现在只是因为那女人会勾人，他才会暂时被那女人迷了心智。他又对我有气我骗他让你女扮男装的事，我。许氏说的语无伦次，却说着说着，在女儿似乎看穿一切的目光下，再也说不下去。沈南星该是生气的，气他娘为了个男人竟如此是非不分。明明他爹从一开始就在骗他娘，现在都要抬妾室做平妻，要夺侯府爵位了，都将他娘欺负成这样了，他娘还是放不下他。但他没资格说他娘什么，因为上一世的他也是如此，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不管了，现下一剂狠药吧。娘，我昨日一时不察，撞了脑子，想起来了一些事。8年前，我与哥哥在华山寺后山失足落崖，根本不是我们贪玩不小心掉下去的，是有人推我们下去的。你说什么？你们那时才8岁，还是孩子呀，又生得冰雪可爱，怎么会有人对你们下手？而且当时负责照顾你们的2个丫鬟都说是亲眼看见你们贪玩失足掉下去的，怎么可能是被人推下去的呢？南星，你那时年纪尚小，许是记错了。沈南星盯着他娘的视线不闪不避。娘，您在害怕什么？不会的，怎么可能呢？南星，你好好想想，肯定是你们自己贪玩，不小心踩空了，所以才……娘，我记得很清楚，是一个黑衣人将我和哥哥推下去的，我慌乱之间抓掉了他的面巾，他是……南星！许氏猛地开口，打断了沈南星的话。南星，娘乏了，你快些回靖王府吧，免得靖王等急了。夏荷，扶我去休息。是，夫人。一个小丫鬟走了进来，对沈南星行礼后，便扶着许氏进了内室。罢了，给他些时间吧。被迫接受这些血淋淋的事实，对自小便娇宠着长大的娘来说，着实是残忍了。
沈南星轻轻叹了口气，站了一会儿后，终究是迈步离开了。他刚才骗了娘，他其实并没有亲眼看见是谁推了他和哥哥，但死后傅九离清算所有在他生前欺负过他的人时，那个推他和哥哥下崖的人便浮现出了水面，正是邱姨娘的表哥。而这件事，他的亲生父亲竟是主谋，所以后来他父亲被查出与靖王沆瀣一气，因谋逆罪被判凌迟。他跟着傅九离在一旁观刑，他只觉痛快。沈南星离开南阳侯府后，便去了长安大街上最有名的糕点铺子醉心斋，将各色糕点都要了一些，装了满满的2大盒。他又要了2壶甜酒，便独自一人坐在雅间内大快朵颐起来。要知道他已经几10年未吃过东西了，对着他生平最爱的糕点和甜酒完全没有任何抵抗力。沈南星硬是把1盒子糕点和1壶甜酒全塞进肚子后才罢休，眼睛朝着剩下的那1盒糕点和那1壶甜酒看了看，咽了一口口水。哎呀，不行，不能再吃了，剩下的要留着哄傅九离。他晃晃悠悠站了起来，一手提着1盒子糕点，另一手拎着1壶甜酒，1步3晃的往离王府去了。明明我都快要赢了，怎么一眨眼的功夫我就又输了？黑衣男子伸出手指在棋盘上几处点了几下，便不再作声。离王，你好厉害！是殿下棋艺太差了。才不是呢，宫里教围棋的太傅都说我极有天赋呢。见男人仍是一副神色淡淡的样子，少年转了转眼珠子，憋了一抹坏笑。嘿嘿，离王，我听完今日早朝时，沈南星说心悦你，还想嫁给你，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天色不早了，殿下还是早些回宫吧。离王，你就跟我说说吧，我保证不告诉别人。不过沈南星真的好厉害啊，他8岁就跟着沈老侯爷四处征战，打了好多胜仗呢。他一介女儿身，竟比好多男儿还要厉害，凭自己的本事成了北越国最年轻的将军，真是个女中豪杰。这般好的女子，可惜靖王兄竟不知道珍惜，竟在新婚之夜冷落她，叫她独守空房。若是我娶了她，定不会。殿下慎言。男人冷冷的声音响起，打断了少年未说完的话。离王，你以前便认识沈南星吗？听说你当着满朝文武的面拒绝了他，你一点也不喜欢他吗？他那么厉害，长得也好看。殿下长大了，明日我便会上奏陛下，请他赐些美人给殿下，以免殿下过于忧思，耽误了学业。傅九离，你若敢跟父皇上这种折子，我便生气了。少年再也待不下去，起身愤然离去。男人独自一人坐于石桌后，复又执起棋子，左手白棋，右手黑棋，一颗又一颗，逐渐摆满了整个棋盘。若仔细看，便可知满盘皆乱。何事喧哗？一道黑影闪电般落于男人跟前。主子，是沈小姐，她打进来了。什么？是沈南星沈小姐，她说借你，门房不许她进来，她便打进来了。咱们府里的侍卫不是她的对手，不过她的身手……怎么？她的身手很厉害。冷风本想说他的身手很熟悉，但又说不出哪里熟悉，便没提。出去看看。冷风自觉起身，跟在他身后，可才刚要迈步，就听到主子来了一句：别跟着了，有空好好训练一下府中侍卫。狄王府的侍卫武艺真不差呀，全京城就没有哪家能比得上，好吧？但他们既然对上沈小姐败了，主子也发话了，那就加练吧。傅九离走到前院，就见女子还穿着早上上朝时那套绿色衣裙，鞋子倒是换了，鞋面上没有了血迹。拿，给你的。给，醉心楼的糕点和甜酒，你最喜欢的。我专门给你买的，排好长队呢。刚才打架都没有洒哦，我护得好好的。男人垂在一侧的守卫台，却又悄然放了下去。靖王妃来我离王府，所谓何事？跟你送吃的呀，醉心楼的糕点和甜酒，你不是喜欢吗？靖王妃记错了，本王从不爱吃甜食。哦。沈南星毫不在意，见他不要，便将那糕点和甜酒顺手放在了一旁的石桌上。放完之后，转了个身，就垫脚搂住了男人的脖子。我不是靖王妃，你别乱叫。傅九离猝不及防，被沈南星抱了个满怀。
紧接着浑身都僵硬起来，无法动弹。靖王妃还请注意分寸。不放，除非你不叫我靖王妃。男人两只手微微抬起，想将人推开，可却终究又垂了下去。女子靠这样近，他已闻到了他身上的酒香，格外清新好闻。那不叫靖王妃，当叫你什么？你傻呀，你得叫我黎王妃。9000岁好看吧？那是我男人。靖王妃慎言。他有些恼怒了，恼怒于他那般轻浮，又恼怒于方才他的身体竟不听使唤，这一推便用了几分力道。可谁知方才还以一人之力将黎王府众侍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的女人，这会儿竟像个小绵羊般，只被他轻轻一推，竟直直地往地上倒去。沈南星，起来。半晌也无人搭理他。男人深呼吸一口气，伸手就准备拽他起来，却在低头看去的那一刻顿住了。他竟睡着了，紫白的脸蛋上一双睫毛像小扇子一样，在夕阳的余晖中投射在脸上两片小小的阴影，显得乖巧极了。他睡得倒是香。冷月，主子请吩咐。把庆王妃送回去。是。傅九离，送回南阳侯府。冷月脚步一顿，便应了声是，便再不敢耽搁，飞速离去。一溜烟便消失不见了。傅九离在原地站了一会儿，视线落在旁边石桌上沈南星方才拿过来的那一盒糕点和一壶甜酒上，他索性坐了下来。傅九离给自己倒了一小杯甜酒，送到嘴边一口喝了下去，就皱起了眉头。味道不对，一点没有他身上的酒香，有的只是甜腻腻的味道，令人不喜。许是他喝的本就不是这个酒吧。也是，区区甜酒怎会醉成那般模样，胡言乱语的。傅九离摇了摇头，怔了片刻，又抬了抬手，一道黑影落于他跟前。去查一下庆王妃今日都遇上了些什么事，查到后立刻报上来。睁开眼看见头顶熟悉的白色床幔，他揉了揉脑袋，有些恍惚。他明明记得他买了最新楼的糕点和甜酒，去了黎王府，想去找傅九离帮他忙，好叫他爹娶不成平妻。这会儿怎么会在南阳侯府呢？他坐起身，猛然意识到这已经是第2日了，他爹将在今日娶平妻。小姐，您醒了。小姐，靖王在正厅等您好久了。小桃，春杏，你们怎么会在这儿啊？他昨日随祖父进宫时，就让他们2人先回靖王府了呀。我又怎么会在这儿？他明明昨日去了黎王府，然后门房不让他进，他好像在黎王府打架了，再然后什么也想不起来了。沈南星双手捂脸，这一世他是想跟他好好相处的，可重生醒来第1日，他就将他府里侍卫给打了。我昨日怎么回来的？小姐您昨日独自一人在最新楼吃酒吃醉了，便吩咐掌柜的去靖王府找我们俩，说让我们俩接您回侯府，您不记得了？当真？当然是真的了，昨日奴婢和春杏亲自去最新楼接的您呢。我们见到您的时候，您都在雅间趴在桌子上睡着了。小姐，昨日靖王实在是太过分了，也难怪您会去最新楼买醉了。不过靖王今日一大早就来侯府接您了，这会正在正厅等着呢。听说您还没醒，老爷说派人来叫您，靖王不许，说他不着急，等您睡好了再去见他就行。靖王应当是吃错了，昨日从宫里一回来就打了新兰院那贱人，听说足30大板呢，那惨叫声整个府里都听到了，可解气了。小姐，靖王都知道错了，又一大早就来接您，心里定是把您看得极重。昨日的事想来也是一时糊涂，现下定是想明白了。您又这样喜欢他，要不您就原谅他吧。小桃喋喋不休地说着，沈南星却是一句也没听进去。所以昨日他压根就没去黎王府，他也没给傅九离送最新摘的糕点和甜酒，更没有打进黎王府里去。这一切都是他酒醉后做的梦。那后来他隐约好像抱了他，必然也是梦里的场景了。沈南星狠狠舒了口气，他就说他怎么会如此梦浪呢？既是梦，那便没什么了。这会儿什么时辰了？小姐，已经快50了。
听最姓罗的掌柜说，您昨日就吃了些糕点，这会儿饿坏了吧？奴婢给您准备了些吃食，您先垫垫肚子。小姐，你要不先去见靖王吧？靖王都等您2个时辰了，一会儿您正好可以和靖王一起用午饭。小桃，小姐饿了。对不起，小姐，我只是……小桃，我知道你是为我好。这样吧，你去告诉靖王一声，我用完饭就去见他。好的，小姐。小桃顿时眉开眼笑起来，转身就脚步轻快地往外走去。沈南星一边小口吃着瘦肉粥，一边问道：“陈姓，您可是有话要与我说？”“小姐，昨日新兰院那位确实挨了30大板，但据奴婢猜测，应当不是翼王的意思。昨日奴婢看到翼王是骑马回来的，只将马骑进了府里，一路就直接去了新兰院，面上很是焦急。奴婢想着，靖王总不会是急着回去打他才是。奴婢猜测，靖王是知晓那女人要挨打，急着回来护她，但又没护住。小姐，奴婢不是有意抹黑靖王，奴婢是担心您被蒙骗。你呀，一贯细心。你猜的没错，那女人的30大板是陛下下令要打的，靖王着急回去，就是为了护着她。若是护不了，至少也能陪着她。”沈南星想起了什么，勾起了唇角，眼中有星光闪烁。昨日朝堂上，他因提出要休书，陛下生了他的气，再加上靖王与他都求情了，陛下便不予降罪于那个女人。他之所以求情，当然不是大发善心想要饶过那女人，只是觉得就这么赐死他的话也太便宜他了。毕竟上一世他与祖父的死，他娘的死，南阳侯府忠心耿耿的丫鬟小厮的死，以及外祖家被满门抄斩的舅舅舅母侄儿侄女们，他们的悲惨下场都与他这个好庶妹有脱不开的关系。这一世他会留着他，一点一点的报复他，一点一点的让他失去他想要的一切。可就在大家都以为那女人会不受到任何惩罚时，傅九离说话了：“宠妾灭妻乃本月大忌，靖王一向明事理，如今做出此等丑事，定是受那女子勾引所致，理应降罪。虽罪不至死，但活罪难逃，建议陛下罚30大板。”皇帝一听觉得有道理，便当堂下发了旨意，任靖王再如何说也无用了。沈南星昨日还觉得傅九离只是从北越礼法角度考虑，为维护国家声誉才提出此事，现在细细一分析，他非常怀疑他是在为他出气。30大板也只是死不了而已，身体必受重创，高低得卧床几个月才能下床走路。小姐，您不生奴婢的气。你好好的为我着想，事事为我考虑，我为什么要生你气？可是您不是不许人说靖王的坏话吗？以前我脑子里有水，如今倒出来了。啊，走吧，咱们去见见靖王。上一世就因为春杏说了几次靖王不好，他便将春杏撵回了南阳侯府，再不许他跟在他身边伺候。小姐，您快进去吧，靖王真的已经等了好久好久了。沈南星点了点头，便迈步走了进去。他才刚一走进去，一个茶杯就朝着他的面门砸了过来。逆女，你既已嫁给靖王，不好好待在王府里，偷跑回来做什么？还敢睡懒觉，让靖王等了你足足半日，你好大的脸面！沈南星头一侧，茶杯便从他脸旁边飞过。沙爹会武？南阳侯唯一的儿子是个废柴，文武皆不通，这是全京城都知晓的事，也是京中权贵茶余饭后的笑谈。可就看方才那茶杯擦过脸颊带来的劲风，沈南星便瞧出来，他这爹只怕没有表面上看起来的这么简单。他不止武功很好，甚至还有内力。难道说沙爹这些年都是在装傻？可他装傻的目的是什么呢？回头还得好好查查才是。爹，您知道靖王来找女儿，女儿来的晚了些，您怎么不问问靖王做了什么？女儿好端端的，为何大婚第2日就跑回娘家？靖王忙站起身来，一脸担忧的来到沈南星的身旁。南星，你没事吧？可伤着了。他伸手便要牵过沈南星的手，却被他不经意间抬手整理头发的动作给避开了。爹，南星既嫁给本王，便是本王的王妃，您怎么能动手打她呢？靖王殿下教训的是，臣一时还未习惯，方才一生气便疏忽了此事，日后臣断不会如此了。
你瞧靖王多维护你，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为了一点小事就与靖王闹脾气。爹，您别被他骗了，他昨日他竟然……好了，靖王已经跟我说了，不过一个女人而已，你都容不下，日后怎么能做好王府的当家主母？靖王堂堂一个王爷，还能一辈子就守着你一人不成？今日靖王都亲自来府上接你了，你耍耍小性子也便罢了，还想一直赖在侯府不成？小桃，现在就给王妃收拾东西，跟靖王回府。我不回去。好了，南星你别生气了，玉哥哥知道错了，日后玉哥哥就守着你一个人，可好？那他呢？你说那女人啊，昨日被陛下下旨打了30大板，已经出气多进气少了。昨日本王已经连夜着人将她送到乡下的庄子里，估计活不了几天了。咱们还是别提她了，莫要扫了兴致。夫人，跟玉哥哥回靖王府。听闻那女子是从勾栏院出来的，是吗？昨日我只匆匆看了一眼，还会看真切呢，就觉得这女子媚骨天成，那妖娆的身姿，叫女子看了都心驰神往。想来定是勾栏院的继子，也难怪王爷着了他的算计呢。也是，良家女子怎会如那女子那般不要脸皮子呢？沈南星还兀自点了点头，故意忽略渣爹已经难看至极的脸色。王爷，既是勾栏院的女子，妾身觉得不妨将她送回勾栏院，如何？若是送到庄子上，还要浪费庄子上的米粮，但送回勾栏院的话，凭她的姿色，定能为勾栏院多做许多生意，赚不少银子，也算是有利于北越国的国计民生了。王爷，您觉得如何？谢廷玉死命压住想要一拳砸死眼前这女人的想法，硬生生挤出了一丝笑容。王妃说的是，本王回去就命人将她送回勾栏院去。这话说得极其艰难，笑容几乎就快要维持不住。可义儿说了，小不忍则乱大谋，只要他拿到了他手上的那支军队，必定将今日之辱100倍1000倍奉还于他。沈南星假装看不见男人脸上扭曲的神色，轻笑道：此事也算是靖王府内宅之事，既然妾身已成为靖王妃，那此事就交由妾身负责吧。妾身定会好生将那继子送回勾栏院，毕竟勾栏院还指着他赚银子呢。说着，他主动挽上了靖王的手臂，声音甜腻腻的：玉哥哥，咱们这就回王府吧，别耽误时辰了，妾身还急着回王府处理事情呢。这可是妾身加入靖王府处理的第一件事情，定要好好办妥了，莫叫人小瞧了去。够了！一道怒喝声乍然响起，沈南星抬眼望去，就见渣爹怒火正盛，脸都气红了。哼，气得快爆炸了吧？活该！爹，您怎么了？女儿正与靖王商议处理那勾栏院的继子呢，您是觉得有哪里不妥吗？不是，爹只是觉得这等小事，既然靖王说了会吩咐人去做，你便无需理会了。你堂堂靖王妃，一入府就处理这等不光彩的事，传出去总归是不好听的，你说呢？爹您说的是，那这事女儿就不插手了，相信王爷定会办妥的，对吧，王爷？对，定不叫王妃失望。那咱们这就回去吧。得赶紧将这女人哄回去，今晚就圆房，然后趁着浓情蜜意时，便趁此机会哄她将名为铁骑的兵符给她才是。玉哥哥，既不用我处理那祭死了，我也许久没与母亲说过提起话了，今日想留下来陪陪母亲，可以吗？玉哥哥你知道的，我扮作哥哥的那些年，常年与祖父在外征战，便很少与母亲见面。后来恢复女儿身才几月时间，便又嫁给了你，那几个月的时间也都在忙着准备成亲的事。今日索性已经回来了，我便想再在南阳侯府住一晚。他今日还不能回去，他一会儿还得去找傅九黎帮忙呢。不然若真让渣爹抬了秋姨娘做平妻，他娘定会被欺负得死死的。既然南星有这份孝心，那便在南阳侯府再住上一日吧，明日本王再来接你可好？这男人对沈之意倒是真的爱到了骨子里，把人送到了乡下庄子上，骗鬼呢。
定是找了个宅子金屋藏娇了，指不定离靖王府多近呢。沈南星正盯着谢廷玉的背影发愣，就听到身后渣爹开口了：南星，即使靖王同意你留下来陪你娘，你就好好陪着你娘。想必你娘跟你说了，爹今日会抬你邱姨娘做平妻，你看好她，莫让她出来胡闹，否则别怪我不讲情面。说完甩了甩袖子就往外走。老爷，老爷！哎呀，吵什么？懂不懂规矩？有什么事不能慢慢说吗？老爷，老爷，宫里来人了，带了圣旨。啊？什么？还不快带我过去！沈渊快步来到大门口，就见陛下身边的贵公公笑眯眯地站在那儿。沈大人，大喜呀！您夫人呢？快叫她出来接旨。这圣旨当真是给我夫人的？千真万确呀，沈大人，你这是高兴傻了吧？还不快快派人去请夫人出来接旨？沈渊一时有些云里雾里。要知道，这贵公公可是陛下身边的大红人，平日里惯会踩高捧低，见了3品以上大员还给几分面子。在他这种品级低，连早朝都没资格上的小官面前，那眼睛都是长在天上的。定是秋儿做了什么了不得的事，竟让陛下专程下圣旨来夸他。是了，秋儿平日里最是心善，做了什么好事入了陛下的眼也是正常。请夫人来侯府大门口接旨，要快！他又从怀里拿出一个沉甸甸的钱袋。多谢公公跑这一趟了。这点银子您拿去买些茶水吃，还望公公莫要嫌弃。沈大人客气了。公公，可否方便透露一下，这圣旨里头说的是什么喜事啊？自然是天大的喜事了。这圣旨内容啊，还是等夫人来了，咱家再宣读吧。公公说的是下官心急了。他一直盯着后院的方向，焦急等待着。谁知未等秋儿，却等来了沈南星那个逆女。他本想去离王府找9000岁，结果还未出门，便见渣爹和陛下身边的贵公公站在大门口。贵公公今日怎么有空来侯府了？咱家见过王妃娘娘，咱家今日来侯府是来送圣旨的，只等夫人来了便宣旨。王妃娘娘这是要外出吗？不妨留下来一块儿听旨。好的，公公，那南星就恭敬不如从命了。贵公公既是要等娘来了宣旨，那这圣旨便是给娘的。可上一世这时候并未听说陛下给侯府下了什么圣旨啊。几人等了没一会儿，就见不远处一女子迈着小碎步，优雅地朝大门口走过来。哎呀，秋儿你怎的才来？贵公公都等急了。夫君来接陛下圣旨，妾身不得好好打扮一下吗？你看妾身今日好不好看？我的秋儿自是这世间最美的。贵公公，下官的夫人来了，您可以宣旨了。妾身见过公公。两人带着一众丫鬟小厮跪好后，沈渊就发现沈南星与他的婢女还站着。沈南星，还不快跪下！南星，我知道你一贯不喜欢我，但现在贵公公要宣读圣旨了，你总不能因为圣旨是下给我的，便连跪也不跪了吧？从前我与你有诸多误会，我给你道歉便是，但无论如何，你藐视陛下，那可就是大罪了。他一看到沈南星就来气。昨日他派人去打听了一儿的情况，一儿竟被打了足足30大板呢，血肉模糊，整个后背几乎没有一块好肉。若不是靖王用100年老参给他吊着命，怕是早就被打死了。来人，压着沈南星跪下！沈渊吩咐完，猛然想起贵公公还在跟前看着。贵公公，下官家中逆女不懂事，让您见笑了。爹，接旨的人都还没来，您急什么？而且爹您怕是记性不太好，女儿如今已贵为靖王妃，纵使有您的吩咐，侯府的奴仆怕是没人敢压着我跪下吧？沈兰星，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什么接旨的人还没有到？你是瞎了吗？我这么大个人你看不到？还有，就算你是靖王妃，在陛下的圣旨面前你也得跪，否则便是藐视圣上。你要作死，可别连累侯府。啊，邱姨娘懂得还挺多嘛。沈南星，
你怕是还不知道吧？今日你父亲便会抬我做平妻，日后我便与你娘是一样的，都是这侯府正经的当家主子。你以后说话给我客气点儿。还有，今日陛下这旨意可是下给我的，这在侯府可是独一份儿。你娘还是国公府嫡女呢，怎么没有这待遇了？你干什么？秋姨娘正说得起劲儿，就感觉到身边的男人不停地拉扯她的袖子，影响她的输出。沈渊的脸色已经黑如锅底。贵公公，父亲妾室不懂事，让您见笑了。咱家也替陛下送过多次圣旨了，让妾室替正宫夫人接旨的，咱家还是头一回见，倒也是新鲜。什么意思啊？这圣旨不是给我的。秋儿，你先起来，你听我说。我不听。沈渊，你专门喊我过来出手的是不是？当众这般羞辱我，你高兴了？他目光所及，就见侯府的丫鬟小厮看他的眼神都不对了，便再也忍不住，捂着脸就跑了。贵公公，实在是抱歉啊，下官不小心弄错了，以为。沈大人不必多解释，咱家明白。不过把正事与妾室都能弄混的，沈大人倒也是独一例了。贵公公，沈渊面色大变，还想解释什么，贵公公却摆了摆手，沈渊顿时便不敢再说什么。贵公公，南星已着人去请母亲了，您要不移步府内稍事休息？王妃娘娘不必客气，许夫人身份尊贵，咱家等一等不妨事。身份尊贵？娘出嫁前是国公府嫡女，自是身份尊贵的，但自从嫁给了渣爹，哪里还有什么尊贵可言？虽是嫁到侯府，但祖父尚在，渣爹因未成爵，而因资质平平，还是前些年因着祖父的关系，才捞了个七品小官做着。女子出嫁从夫，再者，娘与国公府也多年不来往，说身份尊贵，实在是无稽之谈。贵公公竟然如此说，难道？约莫等了一炷香的时间，许氏终于带着2个丫鬟来到了侯府大门口。母亲，您来了。啊，夫人，你来了。许氏却并未搭理他，只微笑着对沈南星点了点头，便款款向贵公公行了一礼。多年不见，贵公公安好。许夫人不必多礼，准备接旨吧。于是沈南星扶着许氏跪了下来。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南阳侯府沈渊之夫人许氏，贤良淑德，持家有度，堪称天下女子表率，着即册封为一品诰命夫人，钦此。什么？怎么会？娘，接旨了。臣妇谢主隆恩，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然后站起身，梦游般从贵公公手里接过了那卷明黄的圣旨。恭喜许夫人了。沈大人，容咱家多一句嘴，许夫人贤良淑德，现在又贵为一品诰命夫人，望沈大人尊之敬之，万事以夫人为重。哎，对了，咱家出宫前呐，陛下还夸您了。哦，陛下夸臣什么？陛下说您这么多年来后宅都只有许夫人一人，乃北岳之楷模，很是让他欣慰呀。贵公公，贵公公却并未理他想说什么，只向许氏和沈南星行了一礼。许夫人，王妃娘娘，既圣旨已待到，那咱家就回宫复命了。贵公公慢走。沈南星抬手示意春杏给了陈殿殿1包银子，恭敬地把人送走。给我看看。他仔仔细细将圣旨读了一遍又一遍。这怎么可能呢？怎么会这样？陛下下旨封我娘为诰命夫人，有什么不对吗？还是说父亲觉得这诰命夫人应该封给一个由外室上位的妾室？沈渊顿觉恼羞成怒，将圣旨揉成一团，狠狠举起来。丢！不敬圣旨，便是不敬陛下。父亲大人若是想尝尝后果，大可一试。你，沈南星，我是你父亲！沈渊面上怒火几乎快要溢出来，却是不敢再扔圣旨了，将圣旨往许氏怀里一丢，便甩袖离开。爹，您今日抬平妻，
可千万要秘密进行啊！若是传出去了，那可是欺君之罪。您自己欺君也便罢了，可莫要连累了侯府。许氏将圣旨小心收好，默默地上前一步，站在了沈南星旁边。南星，他是你父亲。娘，在您眼里，是他重要，还是我与兄长的性命重要？南星，你怎会问出这种问题？娘，您猜到哥哥的死与他有关是不是？南星，护犊不食子，这没有证据的事情你别瞎说。说完这句，眼见女儿又要说些什么。南星，娘不是叫你昨日便回靖王府吗？你怎么今日还在侯府？这与理不合，陛下和端妃娘娘若是知晓了，怕是会不高兴的。你赶紧回去吧。夏荷，扶我回梅院。许是晒太阳久了，我有些头晕。王妃，夫人身体不适，奴婢就带夫人先回去了。沈南星眼睁睁看着母亲狼狈逃走，眸中是掩饰不住的失望。他想逼问他，明明猜出来哥哥的死与父亲脱不了干系，为什么就是不肯相信？连多听他说两句都要逃避。可能他只爱那个男人吧。兄长死了，他甚至不愿去了解真相。他大婚次日回了侯府，也未听他问一句可是过得不好，只知道不停地让他回靖王府。8年前一时不顾他的意愿，强行让他扮作哥哥，可曾为他的未来考虑过一分？他是真的不爱他们兄妹。小姐，您不是还要去找9000岁吗？春杏眼里满是担忧。啊，对。沈南星回过神来，想起那个平日里总是冷着一张脸的黑衣男人，眸中多了几分暖色。是他做的吧？什么？没什么。高啊，实在是高。瞧把渣爹给气的，看着就痛快。只是他又怎么知道渣爹要娶平西的？沈南星想了一会儿，没理出头绪，索性不想了。总归是要去找他的，一会儿当面问他便是。沈南星带着春杏正要离开，就听到身后小桃气喘吁吁的喊声：“小姐，您等等奴婢呀！”一回头就见小桃身后跟着一个侯府的小厮，两人手上都拿满了大包小包的东西。小桃，你怎么拿了这么多东西啊？这些都是小姐的东西啊！我想着咱们难得回一趟侯府，就趁着这个机会将这些东西带回王府，小姐准用得着。看，这个包里是小姐爱穿的衣裳，这个盒子里是小姐平日最爱戴的首饰头面，这个是包里小姐爱看的书，还有这个是小姐这些年写给王爷的信，还有王爷从小到大送给小姐的礼物，小姐都好好收着呢。沈南星一听有他写给靖王的信，还有靖王从小到大送给他的礼物，顿时脸都黑了。这都是上辈子的他做的蠢事，后果就是在他死后，这些信都落在了傅九黎的手里。那狗男人就在他坟前一封一封读这些信，一边读一边嘲笑他：“你就这么蠢吗？你可知你写这些信的时候，他只是陪着另一个女人，他只是利用你，你知不知道？你还这么喜欢他，你傻不傻呀？”还有那些靖王从小到大送他的礼物，也被那狗男人一个个拿在他坟前挑刺。你倒是好虎，一只这么丑的竹蜻蜓你也看得上，还当宝贝似的留了这么多年，可是值得？他将这竹蜻蜓随手一抛，便手指翻飞，快速给他做了个新的。你瞧，他的手艺可比得上我半分。沈南星嘴角直抽抽，狗男人做的倒确实是比靖王给他做的那只要精巧许多，但那是靖王5岁的时候给他做的呀，狗男人都多大了？他做的别要了，把我做的送你吧。于是那男人便燃起火堆，将他做的竹蜻蜓烧给了他。只是到底是哪里来的传言，说把东西在坟前烧掉就可以送到死去的人手上的，根本就是谣言。还不止这，靖王送他的所有礼物都被他从头到尾嫌弃了个干净。自昨日早朝一别，已有1日未见了，也不知道他此刻在做什么。小桃，把这些东西都送回靖王府吧。这一世他可不要留着这些东西，今晚就烧了，省得留着给那男人看到了，他又得吃醋。小姐，您现在不回王府吗？王爷呢？王爷有事先回府了。小姐，你先前不是说还想在侯府住一晚吗？不了，今日便回王府吧。既然渣爹已经娶不成平妻，娘又
办了，不若便早些回晋王府，就算拿不到和离书，也要早些想法子拿到休书才是。陈静，你和小桃一起先回王府，我晚些自己回去。本想直接去离王府，但想了想，心念一动，他便拐了个弯去了长安大街。昨日本想去找他来着，结果喝多了睡着了，就给耽搁了。今日既去找他，便顺手给他带些去。老板，麻烦给我装一盒糕点，每样来2块，还要1壶甜酒，我一并带走。老板，再给我拿1壶甜酒。一道女子醉醺醺的声音从楼梯口传来，沈南星下意识看过去，就与那女子的视线对上了。这女子怎么好像有些眼熟？北月哥哥，北月哥哥，我做了个梦，我梦到你变成女人了。还好只是做梦，你要是变成了女人了，我可怎么办呢？女子泪眼朦胧，伸手就要摸沈南星的脸。姑娘，请自重。这时从斜方小跑过来的一个青年男子将那女子拉了过去。双儿，休要胡闹，这是靖王妃。见过靖王妃，在下姓胡，单名一个林字。这是家妹胡双儿，家妹醉酒冒犯了王妃，还请王妃恕罪。无妨，胡公子不必在意。他想起在哪里见过他了。每回他打了胜仗回来，路过长安大街时，都会被京城百姓夹道相迎，百姓们都会热情地喊他北岳将军，其中就属这女子声音最大，惹得他每回都会朝他看上一眼，目光对上时就能看到他兴奋地蹦起来。这般明媚的女子来过着快活恣意的生活，可他为了救自己，最后却……沈南星死死忍住泪意，抬眼看向那醉醺醺的女子。双儿你好，我是沈南星，很高兴认识你。哎呀，什么南什么星啊，你明明就是北岳哥哥。王妃，家妹醉酒无状，恐再冲撞了王妃，在下便先带她回去了，日后定当登门致歉。好，我等着你们。胡林一怔，但见妹妹又在闹腾，来不及多想，赶紧带着妹妹离去。离王府。你是说谢廷玉今日去侯府登门道歉了？是，靖王妃已经原谅了靖王，两人有说有笑。靖王妃还喊靖王，喊他什么？喊他玉哥哥。冷风声音放低了许多，脑袋也越埋越低，只觉得光是说出来都起了一身鸡皮疙瘩，膈应得很。接着说。靖王妃还吩咐婢女将她多年来写给靖王的信件，还有靖王自小时候起送给她的礼物都打包了，说是今日便要带回靖王府，怕是想用这些旧物挽回靖王的心。主子，这种女人她不值得你。退下。冷风话未说完，便被一道冷厉的声音打断。纵使再心有不甘，他也只得闪身离开。沈南星出了醉心斋，一手提着糕点盒子，一手拎着一壶甜酒，便径直来到了离王府。大爷你好，我是沈南星，我找……哎呀，来人呐！快来人呐！有人要闯王府！大爷你怎么样？你别过来！沈南星只觉莫名其妙的，但还是听话的站住了。快来人呐！府里要进贼了！沈南星扭头四处看看，一点不解。大爷，贼在哪儿呢？没看见啊！大爷您别怕，我跟您说，我功夫可厉害了，一般的小贼我3招内就能制服。侍卫呢？王府侍卫何在？快！老头要坚持不住了！大爷你……沈南星还想说什么，就见2排手持长枪的侍卫从府里鱼贯而出。小姑娘，我告诉你，离王府可不是你撒野的地方，你从哪里来就回哪里去，我便不与你计较了。我撒野？我告诉你，你今日休想溜进去。我没想溜进去啊，我要找9000岁，我就是想请您帮我通报一下。哎呀，走，9000岁没空。您都没通报，怎么就知道他没空了？哎呦，我说他没空就没空，你走不走？大爷得意地看了看围着他一圈的威风凛凛的侍卫，这样都还让他闯进去了的话，这门房岗他也就不用干了。然他得意的神情在脸上还没挂稳，只见那小姑娘往前走了一步，离王府的侍卫们就齐齐往后退了一步。小姑娘又走一步，
侍卫们又退一步，就这样一步一步，几乎逼到了门内。你们上啊！退什么退？快把他给我丢出去！可围着他的侍卫们压根没有一个人上前。哎呀，姑娘，您别再往前走了，行吗？您别逼我们呀！你们退什么？你们可以动手啊！侍卫头领擦了擦汗，脸色难看极了。是他们不想跟他动手吗？是打不过呀，他们可不想再丢一次人了。你走吧，9000岁真不想见你。你这是在最新摘买的糕点和甜酒吧？9000岁从不吃甜食，别白费劲了。你胡说！沈南星当即怒了。傅九离想不想见他的，这不好说。但这侍卫说他从不吃甜食，忽悠鬼呢。明明傅九离最爱吃的就是这2样，不然上一世也不至于3天2头买了去他坟前吃，勾得他口水直流。你说9000岁不想见我，你叫他自己出来跟我说，你说的我不信。不然的话，那我就只能自己闯进去了。剑拔弩张之际，终于从府中飞出一黑衣劲装男子，他冲着侍卫首领摆了摆手。侍卫首领顿时松了一口气，手一挥，便带着那2队护卫飞速撤下。冷风冷眼看着沈南星，靖王妃这是要硬闯离王府。沈南星一见他身上的配饰，与他已见过几次的冷月差不多，便猜到他也是傅九离的暗卫。你也姓冷对吧？我是找9000岁有事，他们不让我进去。哎，绝对没有硬闯啊！劳烦你帮我通报一下9000岁，我真有事找他。他们说的没错，9000岁确实不想见你。那这是我特意从最新摘买的，排了好久队呢。我来给他送这个。9000岁不喜欢吃甜食，靖王妃带回去吧。9000岁明明不爱吃甜食，所以去把那盒点心和甜酒干完了。9000岁什么都好，就是对眼前这女人太惯着了。可这女人，靖王妃，你应该清楚自己的身份，你不该总是来找9000岁。啊，我才第一次来啊！靖王妃，你既嫁给靖王，好好做你的靖王妃便是。这离王府，你还是别来了。9000岁对你无益。沈南星沉默地往离王府里看了一眼，2只手几乎要将手中物品捏碎。这是他的意思？是。谢谢，麻烦你转告他，靖王妃沈南星不会再来找他。这糕点和甜酒，既然已经买了，还请你帮忙带给他。留下这些话，沈南星放下东西，便毫不犹豫转身大步离去。冷风，你越界了。主子与沈小姐之间的事儿，不是你一个暗卫该插手的。违背了规则，我自去领罚，但我没错。那你可知，主子在打听凉州水患的事，这事儿本该是靖王负责。说是凭靖王的能力，这一去没有3个月回不来。所以，主子打算自己接了这事儿，你自己想吧。冷风死死攥住拳头，这沈南星到底有什么好？沈南星垂头丧气回了靖王府。那个暗卫说的是对的，他一日未拿到休书，便还是靖王妃，顶着这样的身份去找傅九离，的确会叫他难做。当务之急还是得赶紧让谢廷玉休了自己才是。小姐，方才宫里来人了，说是端妃娘娘要见您，让您即刻入宫，这可怎么办才好啊？端妃娘娘定是知晓了昨日朝堂上的事，您这一去还不知道会怎么欺负您。小姐，这一趟若是您跟王爷一起去就好了，王爷对您这般好，定会护着您。可是府里都找遍了，怎么都找不着王爷。好啦，没事的，他还能把我吃了不成？本小姐厉害着呢，你忘了？对哦。小姐，您随便扔一颗石子就能把侍卫给砸晕了，肯定没事的。你当端妃娘娘是侍卫啊？小姐还能随意用石头砸不成？他本就胆子小，你吓他做什么？待我换身衣裳，便出发去宫里吧。一行人缓步而出，到了靖王府大门口，沈南星踩着脚凳上了马车。只是未曾想，才刚端坐好，就听到外面传来了参见王爷的声音。紧接着，谢廷玉也上了马车。南星，本王与你同去，正好父皇找本王有。话音还未落，抬眼间就被惊艳了双眸。是，星儿，你今日真好看。你刚才去哪儿了？怎么找你都找不到。星儿，本王方才是去同僚家中了，与同僚共同商议凉州水患的解决办法。你也知道，凉州水患关系北越民生，
凉州百姓遭受水患流离失所，本王是急得夜不能寐啊！这会儿父皇召见本王，想来也是为了此事。看在本王是去处理公事的份上，星儿就原谅本王可好？沈南星心底冷笑着，这男人绝对是去见沈之意了，连脖子上的红痕都未遮住，竟睁着眼睛说瞎话，当他是瞎的不成？真的啊？当然是真的了，玉哥哥什么时候骗过你？女子巴掌大的小脸做着撒娇的表情，竟让他的心跳加速，就连小腹都涌起一股燥热，某处竟起了反应。本来只想略略勾引下他，叫他对他态度温和些，如此引起他与沈之意之间的矛盾，可没想到他还没做什么，他就已然如此急不可耐。调皮。沈南星只觉一阵反胃，他用力将自己的手缩回，不着痕迹地将手掌在身侧的衣摆上反复擦拭。星儿你怎么了？可是有哪里不舒服？沈南星装不下去了，索性面无表情，皱着眉，有些头晕。定是马车太颠簸了，好好驾车，走平稳些。沈南星无意与他周旋，索性闭上眼睛假寐。星儿难受，想休息一会儿，玉哥哥别吵我。好，星儿睡吧，玉哥哥不吵你。马车中的两人都未曾注意到，马车后面不远处不远不近的跟着一顶黑色小轿，一路跟在马车后面往宫门而去。九儿，你看到前面的马车了吗？那是靖王府的马车。我又不瞎，上面那么大镜子我看不到啊。嘿嘿，那你知道马车里坐着谁吗？哎，乔大，你莫要把我当傻子，轿子里当然坐的是靖王和靖王妃了。那你还记不记得靖王妃想嫁给咱们主子的？看来咱们主子不要她，她又跟靖王和好了。两个轿夫嘀嘀咕咕的声音很小，却也一字不落的落到了轿中人的耳朵里。到了宫门口，沈南星便睁开了眼，与靖王一道下了马车。星儿，玉哥哥陪你一起去见母妃。王爷还是先去见陛下吧，陛下找王爷要谈正事，莫要让陛下等急了。没事，时间还早，本王先陪你去见母妃。说完，他便不顾女子的拒绝，用了些力气将女子的手攥在了手里。母妃今日召见你，必然是听说了昨天朝堂上的事，肯定正在气头上。本王不放心你一个人去见她。依着他这位母妃的性子，既已知晓昨日南星在朝堂上做的事，必会刁难他。而他母妃最擅长的刁难人的法子，便是将无数绣花针藏于软垫之下。若是在其他时候便也罢了，今日绝对不行。若是南星今日伤了膝盖和腿，那今晚的洞房花烛夜定会大打折扣。星儿，等会到了母妃宫里，你便什么也不要说，知道吗？一切有我。也好，有这男人出马，他便不用自己再去费那个心思了，累得很。正在他温柔小意看着谢廷玉时，一顶黑色小轿从他身边经过，路过他时，小轿窗帘被掀开，猝不及防的沈南星余光便与那轿中男子的双眸对上。那是假的，假的！王妃，你怎么了？方才眼前的女子突然间将手从他手中抽出，脸上突然的惊慌失色尽数落入他的眼中。而刚才除了9000岁的轿子路过之外，并未发生其他任何事。你还真惦记上来那个太监？沈南星猛地抬眼，眼中闪过凌厉，但很快便消失殆尽，取而代之的是盈盈笑意。玉哥哥，你胡说什么呢？你怎么能拿自己跟他比呢？你也配跟他比？那你刚刚……我害羞。这就害羞了？等到今晚洞房花烛夜，他还不知得羞成什么样呢。你呀，咱们走吧。御书房，皇帝坐在书案后批阅着奏折，可是提起的笔迟迟没有落下。案前站着一个身着暗纹黑衣的男子，皇帝不说话，他便也不说话，只默默地站着。哎呀，傅爱卿，你又在闹什么？你说靖王大婚当日另宿别处，与那女子脱不了干系，理应打30大板以儆效尤。兵部侍郎石磊最是正直，此事既与亲王有关，让他去执行最合适。朕听你的，打了，也如你所说，让石磊去行的行。你又说沈南星女扮男装为北越国征战多年，立下汗马功劳，如今恢复女装，既取消了她的将军封号，便该在别的地方弥补她。
便该封沈南星的母亲做一品诰命夫人。朕听你的，疯了！你今日又自请要去凉州平水患，这又是要做什么？你掌管偌大的东城，全京城乃至整个北越国的稳定运行都要靠你。你说你去了凉州，朕还能倚仗谁？况且凉州水患的事情，朕已经交给靖王了，他也已经筹备了许久，现在不让他去了，这如何说得过去？靖王无能。据臣所知，靖王与他的幕僚商议多日，给出的解决办法便是修河堤、堵水，并广修蓄水池、储水。此法耗费人力物力极大不说，我北越本就河流湖泊极多，并不需要储存大量河水，偶遇干旱之地倒是有之，但距离凉州极远，若是将水运输过去，又是一笔极大的成本。臣认为此法不通。那依爱卿所见，该用何方法？臣需到凉州亲自看过之后，方能下定论。派别人去不行？不行。谢廷玉一路牵着沈南星来到了西月宫，门口除了几个洒扫的丫鬟小厮之外，并无旁人。端妃近身伺候的丫鬟是一个都没看见。母妃如今定是有事在忙，王爷就先去见陛下吧，我在这等一会儿，母妃忙完了自会见我。谢廷玉抽了抽嘴角，父皇现在沉迷于政务，常常忙晚了就宿在御书房东边的厢房，一月都难得来一次母妃这里。母妃能有什么事？此刻把大丫鬟都支走，分明是为了磨搓他的王妃。谢廷玉无奈地摇了摇头，牵着沈南星就往大殿里走。没事的，别担心，有我在。那个贱女人来了吗？娘娘，奴婢方才收到消息，靖王妃1刻钟前就已经进宫了，这会儿应当差不多已经到了西月宫门口了。哼，你们所有人都不许出去迎接她，我看她当如何应对。是。锦心，软垫准备好了吗？回娘娘，软垫已备好。里面的芯子可放得扎实。娘娘，这次奴婢按照您的吩咐，比以往多放了1倍有余，看着当时够扎实了。不错。那贱女人还以为自己有多么了不起吗？身为女子却从容多年，与将士们日夜厮混在一起，也不知身子还是不是干净。且因这女扮男装耽搁了亲事，都已经是老姑娘了。玉儿不仅没嫌弃她，还愿意娶她做正妃，已然是天大的恩赐。她却还不知感恩，为了一点芝麻绿豆的小事，竟闹到陛下面前。这性子若是不敲打敲打，假以时日，还不得翻了靖王府的天去。端妃光是想想便气得不行，正巧听到殿外传来的脚步声，她当即坐起，厉喝一声：放肆！沈南星，你好大的胆子，竟敢擅闯我西月宫！母妃，是儿臣，儿臣携王妃来看你了。玉儿，母妃只是想见见儿媳妇儿，你怎么也一起来了？沈南星，母妃想单独见你一面都不成了是吧？你还专门把靖王也叫来了，怎么，是怕母妃欺负于你？都怪你啊，妾身就说了自己来嘛，你看母妃都误会妾身了。母妃，南星本来是要自己来的，是儿臣非要跟着，您若是要怪啊，便怪儿臣吧。儿子都这样说了，端妃纵然心中对沈南星再不喜，也只得暂时作罢。母妃一贯最是大度通透，怎么会欺负儿臣的王妃呢？儿臣不过是想着有些时日没见母妃了，正巧父皇召见儿臣，儿臣见时间来得及，便借此机会来看看母妃。算你有良心，还知道想着母妃。你父皇今日召见你，可是为了凉州水患的事？正是，儿臣经过多日思量，现下已与幕僚制定出良策，定能快速平息凉州这场祸患。今日儿臣便会向父皇禀报此良策，如无意外，3日后儿臣就该出发前往凉州了。你父皇将治理凉州水患这么重要的事情交给你，是对你的莫大信任，你可千万要好好干，可别辜负了你父皇的一番期待呀。放心吧，儿臣定不辱使命。好好好，母妃等着你的庆功宴，待此番事成，你父皇定会对你刮目相看。谢廷玉口中所说的良策，便是修高高的河堤，将汹涌的河水拦截，再在凉州各处修建许多的蓄水池，将过多的水靠人工转移到蓄水池内。这个法子可谓是最笨的法子了，
是个人便能想到，还需要多日思量，也值得骄傲的宣扬出来。而且这法子费时费劳力不说，还尤其费银子。南星，南星，南星，你在想什么呢？怎么叫你都不答应的？南星，可是站得累了。你们是干什么吃的？看到靖王妃站着，不知道搬把椅子吗？南星，你可别怪母妃呀，是母妃考虑不周了。母妃许久未见靖王，与他说话说得高兴，便疏忽了你。沈南星一脸懵，怎么回事？刚刚不是还想拿针扎他吗？怎么忽然这般热情了？很快，丫鬟就把椅子搬了过来。放本宫旁边吧，本宫与王妃婆媳俩说几句梯级话。南星，快过来与母妃坐一起，咱们婆媳俩还没好好坐一块说过话呢。沈南星皱眉，看着端妃笑眯眯的脸，只觉得浑身不自在。星儿，你还愣着干嘛？母妃叫你呢，快过来。母妃，您是有什么话要与儿媳说吗？南星，玉儿大婚那日让你独守空房的事，母妃已经知道了。这事确实是玉儿不对，母妃已经教训过她了。她日后断然不敢再做惹你伤心的事。你自己说，知道错了没有？以后还敢不敢欺负南星了？娘子，为父错了，求娘子再给为父一次机会，为父定会好好表现，绝不会再惹你伤心。娘子，你愿意原谅为父吗？夫君日后若能真心待我，我便原谅了夫君这一回。原谅你？你害死我祖父，害死我娘，害死春信张伯，还有南阳侯府那么多忠心的丫鬟小厮，害我外祖家满门抄斩。今生凡有机会，必将你千刀万剐。好啊，真好，看到你们夫妻和好如初，我就放心了。你夫妇二人日后定要同心协力呀。放心吧，母妃，儿臣与王妃定会臂力同心，白首到老。南星，玉儿这回解决凉州水患之事，乃是利国利民的好事，于靖王府的名声有极大益处。此事若是处理好了，陛下也会对玉儿刮目相看，于玉儿的前程有极大益处。你是个聪明孩子，有些话母妃不便挑明了说，但相信你是能够理解的。这个中利益，你定是能想得清楚的，对吧？母妃，您说的这些，儿媳理解。好孩子，母妃就知道你是个明事理的。唉，只是凉州水患一事兹事体大，因这工程量极大，所以要耗费的银子也是极多。来了来了，不要脸的母子俩骗银子来了。沈南星心中冷笑，就知道这母子俩在这儿等着他呢。母妃，您别担心，这些年北越国富民强，国库充裕着呢。凉州水患的事情既如此重要，陛下定不会短了银子去。国库充裕归充裕，但国计民生处处都要用到银子。咱们处理凉州水患少用些银子，北越国其他地方便可多用些银子，给百姓更好的生活。南星，你说对吗？母妃您说的有道理，可若是不用国库的银子，那咱们去哪儿弄这么多银子呢？南星你也别着急，凉州水患的事陛下肯定会拨些银两的，但肯定不够，咱们只需要想办法补上这部分缺口就行了。那缺口大概有多少呢？方才母妃与玉儿商议了下，预计统共需要15万两白银。玉儿会向陛下提出要10万两白银，那咱们需要补的便是5万两。果真竟是5万两，沈南星心中冷笑。上一世此事是谢廷玉回王府单独与他说的，却原来这是母子俩的计谋。端妃见他不说话，便假意抬手抹泪。南星呀，母妃知道这5万两确实很多，叫你为难了，但是这不是没办法吗？你放心，母妃断然不会让你一个人出了这些银子。南星你也知道，母妃娘家势弱，给母妃的傍身银子不多。母妃这些年在后宫打点各项事宜，也花了不少银子。如今统共还剩下1000两白银，
全都给你吧。还有母妃的首饰头面，除了母妃身上戴的这一套，旁的你也都拿去换银子，约莫能再换个800两。你们父皇虽不常来，偶尔也会过来看看。母妃总不好在你们父皇面前太寒酸，所以首饰还是得留一套。母妃，儿臣怎能用您的傍身银子？您这是让儿臣被戳脊梁骨啊！母妃，您在宫里还要生活，若没了银子，这日子可怎么过呀？您的银子您收回去，儿臣便是饿死，也绝不能拿您的银子。拿都还没拿出来呢，收什么回去？星儿，咱们刚刚成亲，王府并不缺银子，这5万两，咱们自己出行吗？待此事了了，玉哥哥以后挣了银子，一定好好待你，绝不会让你吃苦。眼下，咱们先把这个难关过了，行吗？沈南星简直被这男人的无耻刷新了下限。什么叫刚成亲，王府不缺银子？是他沈南星不缺银子吧？王府公库里有多少银子，这男人心里没点数？还咱们自己出，分明是叫他沈南星出。母妃的银子自然是不能拿的。这句话一出，室内的端妃动作一顿。星儿，你同意了？南星，谢谢你。南星，你是个好孩子，玉儿娶了你，真是他今生最大的福分。母后，王爷，我方才还没说完呢。母妃的银子当然是不能动的，但我盘算了一下，5万两白银确实太多了。王爷，你看能不能向陛下多要2万两白银，余下的3万两咱们再从王府里出。不行，星儿，1年前林王嫔的继承文义，也才花了11万两白银。本王这次去凉州平水患，若是花12万两白银，岂不是向满朝文武承认本王不及灵王吗？星儿，你忍心让玉哥哥遭人嘲笑，说玉哥哥能力不及旁人吗？这男人，既然谢廷玉执意要从王府拿5万两白银嘛，那便拿吧。新兰院可还有不少值钱的东西，谢廷玉用来养沈之意的院子，还有私下送给沈之意的宝贝，也都能卖些银子呢。本来还想给沈之意留个容身之处的，既然谢廷玉不许，那便不留了。左右他是没什么意见的。星儿怎会忍心让玉哥哥遭人嘲笑呢？星儿今日回去便去筹银子，5万两白银虽多，努力也还是筹得到的。谢廷玉只当他是要去变卖嫁妆，便没在意，只当事情谈妥了，兴奋的双眼放光，与端妃对视一眼，两人眼底都尽是得意之色。母妃，时辰差不多了，儿臣便先去见父皇了。去吧，莫让你父皇等急了。南星就留在母妃这儿陪母妃说说话，如何？母妃陪着儿媳说了这么久的话，想必也乏了，儿媳就不打扰母妃了。儿媳听说御花园的风景极美，儿媳还从未亲眼见识过呢，正好今日进宫，便想着去瞧瞧。那可巧了，玉儿从本宫这里去御书房，便要经过御花园。你与玉儿一同去吧，去逛逛御花园，也能长长见识。是，母妃。哎，林王，你怎么在这里啊？傅九离离开御书房后，索性无事要忙，便在宫中信步慢走。臣见过六皇子殿下。林王，我不是跟你说了好多次吗？无人时你不用向我行礼啊，也不用叫我殿下，你叫我名字就行，就叫我谢恒，听到没？少年自己说了半天，对方丝毫未搭理他，他也不在意，只是忽然想起什么，然后踮起脚凑近离王耳边。你心悦是南星。傅九离瞳孔猛地一缩，很快又淡定下来。这是莫须有的事情，还请殿下莫要胡说。庆王妃是殿下的皇嫂，名字已入皇室玉牒，若因殿下胡说，引起靖王夫妇离心，便不好了。倒是怪了，我与你相识也有8年了，以前怎的从未见过你如此维护过一个人呢？臣是维护北越皇室名声，并非有意维护哪一个人。今日若殿下说的是您别的皇嫂，臣也会是一样的说辞。谢恒才不信他的鬼话，在他的印象中，离王一贯话极少，就算是父皇与他说话，他也只是问一句便答一句，从不多说。可现在瞧瞧，前头他与他说话，他都爱答不理的，而他刚刚不过才说了一句与那沈南星有关的话，他便一连说了好几句，就好像生怕他会传出去，败坏了那女人的名声似的。李王，我问你啊，沈南星的母亲被封为1品诰命夫人，
是你提议父皇这么做的吧？哎，你先别说话，先听我说。沈南星的脚前些日子受伤，如今才几日功夫便能正常行走了。寻常的药膏绝不可能有如此功效。我记得父皇3个月前赠了你一瓶特效药，倒是能有这般好的效果。你可是拿去给他了？你说什么都没用，除非3日之内你能把父皇赠你的那瓶药膏拿来给我看，我就信你没送给他。你能吗？还有那日在朝堂上，父皇都已经决定不责罚勾引了靖王的那个继子了，你为何要提出将那继子打30大板，还非要让实行去行刑？哎，你别解释，解释我也不信。还有啊，父皇方才都与我说了，你主动揽下了平定凉州水患的事情，可这件事父皇不是早就交给靖王了吗？你为何要这么做？你现在可以说话了。陛下既跟殿下说了这事儿，定然也已告知殿下原因了才是。哼，别以为我不知道，你那都是忽悠父皇的，我才不信。本皇子就要听你说。两人对峙半晌。哎呀，算了，比沉默谁能比得过你啊？你既不愿说，本皇子说就是了。你是不是听说靖王和沈南星今日一同进宫了？见离王还是不理他，只是安静地站在那儿。沈南星不是这种人，你别相信他们说的。我虽与女装的沈南星不熟，但男装的他，就是本皇子还不知道他是女儿身，只知道他是北岳将军的时候有过几面之缘。北岳将军性子豪爽，惯是光明磊落。所以殿下的意思是，靖王妃今日没与靖王一起进宫？你先前问我是不是听说了靖王夫妇今日一同进宫的事，方才你又叫我别信他们的话。离王，本世子不是这个意思。本皇子的意思是，靖王和沈南星虽然是一起进宫的，但肯定不是他们说的那样。哎，罢了，豁出去了。沈南星既然当众说了想要一封休书，然后嫁给你，他定然是真的不喜欢靖王了，他喜欢你啊。你既也喜欢他，那便是两情相悦。沈南星都敢当着满朝文武的面说要嫁给你了，父皇甚至也松口了，说若是你愿意娶她，他便命靖王给他休书，再为你与他赐婚。他一个女子都这样勇敢了，你为何一点也不努力啊？谢恒把自己想说的话一股脑都说了出来，便昂着脑袋直视傅九离，一脸的恨铁不成钢。明明就喜欢人家，却既不主动又不努力，连承认都不敢。要不是8年前他救了他的命，他才懒得管他呢。他一个女子都这样勇敢了，你为何一点也不努力？你就是个胆小鬼。殿下还有空胡思乱想，想来是许太傅作业留得太少了。冷风，属下在。去告诉许太傅，日后六皇子课业加倍。是。傅九离，我是关心你，你明明就喜欢沈南星，你为什么就是不愿意接受他呢？殿下多虑了，臣不喜欢靖王妃。你，哼，气死我了！本皇子若是以后再管你的事，本皇子就是猪。傅九离在原地站了片刻，抬脚转了个方向，开始往外走。只是才刚刚走了一段不远的路，一个女子站在小径的尽头，正抿唇冲着他笑。傅九离，沈南星一怔，他明明看见他了，却不仅不理他，反而掉头就走。傅九离，你等等我！他一路小跑着，额角出了一层细汗时，终于追上了他。沈南星喘着气，快跑几步越过他去。臣见过靖王妃。傅九离，方才我喊你，你跑什么？靖王妃该称臣一声皇叔。皇叔？细细想来，好像还真是。他如今还是靖王妃，靖王是陛下的儿子，而傅九离又是陛下亲封的异姓王，与陛下同辈。哼，称呼什么的，现在还说不准呢。谁要叫你皇叔啊？想得到没？靖王妃若是无事，臣便先行回去了。东厂还有许多事务等着臣去处理。傅九离，我娘被陛下下旨封为一品诰命夫人了。那便恭喜靖王妃了。我知道是你帮我的，谢谢你啊。那是陛下的旨意，与臣无关。靖王妃若要道谢，该是向陛下道谢才是。那这个呢，也是陛下送给我的吗？这伤药看着像宫里特供的，应当是陛下赐予靖王妃的。傅九离，靖王妃还有事？靖王妃，东厂还有不少事务等着臣回去处理，臣便不作陪了。可方才一转身，就见女子火速拐了个弯，张开双手又拦在了他面前。靖王妃见谅，臣确实公务繁忙，还请靖王妃借个道。
你能不能不要一口一个靖王妃？你明明知晓我的心意，为何总待我这般疏离？您本就是靖王的王妃，臣不称呼您靖王妃，该作何称呼？傅九离，靖王非我良配，我喜欢的是你。我不奢求和离，一封休书足矣。你愿意帮我吗？傅九离面上无波，心中却已波涛汹涌，惊涛拍岸。众人皆知，靖王妃心悦靖王多年，历经百般波折，好不容易修成正果，怎么如今才成婚2日，便已经腻了？还是说，靖王妃只是心血来潮，想来调笑臣一番，以此为乐？温和的春日里，沈南星却只觉浑身发冷，心中委屈的不行。他便是这样看待他的吗？并非如此，我是真的心悦于你。先前我与靖王一同入宫，想必你也看见了，但我与他并不是你想的那样。沈南星想要如实将这一切都向眼前的男人解释清楚，可傅九离却不愿听他辩驳。他不瞎，他曾见过他儿时对他的玉哥哥热烈且毫无保留的爱。那时候他便时常在他面前讲述他与玉哥哥的往来互动，他们之间发生的每一件小事。他每回提起玉哥哥那3个字时，眼中闪动的灿烂的光都让他记忆犹新。他也见过他恢复女儿身后，每每在靖王面前透露出的温柔小意，以及含羞待妾欢喜出嫁的娇羞。那是真挚纯粹的感情，绝不可能掺杂任何水分。是以傅九离未听他说完，便打断了他。靖王在大婚之日的做法固然不妥，但靖王妃也已将此事闹到了朝堂，陛下也给予了靖王和那个继子惩处。如今靖王既已知错，靖王妃不妨与他一次机会。若用臣来弃他，纵然靖王吃醋生气，但此事与靖王妃的名声有损，且不利于你们2人夫妻和睦。臣认为属实没有必要。臣告退。他的泪水顿时就盈满了眼眶，张了张口却说不出话来。直到男人已经走出4、5步远，他才哽咽出声：你竟觉得我是在拿你气旁的男人？在你心里，我就是这般卑劣的人吗？男人的脚步终于还是顿住了。若不是想要拿臣气靖王，臣实在不懂靖王妃的意图。我有什么意图？我不过是心悦你，想嫁给你。靖王妃为何认为本王会娶一个被休弃的女人？话落，抬脚，那个高大的黑影大步离开，不过几息时间，便彻底淡出了他的视线。沈南星只觉左胸处痛得厉害，再没了力气，无力地瘫坐在地上。他不要他了，他嫌他嫁过人。沈南星在2人分开的地方坐了许久，不住地流着眼泪，竟迷迷糊糊地睡着了，好半晌没了动静。一旁大榆树上候着的冷月轻轻叹了口气，飞身而下，小心地将他背在背上，送他回府。傅九离的身形隐在一块巨石后，女子在地上坐了多久，他便在这大石后面站了多久。此时见人已离开，他才真的转身离去。方才冷月问他：主子，是否仍将沈小姐送回南阳侯府？他听见自己说：送回靖王府吧。他并没有说错，不是吗？靖王妃理应住在靖王府。沈南星这一觉睡得很沉，再度醒来时，感觉身上突然多了重量，压得他险些喘不过气来。他皱眉，费力地睁开眼，就见一张大脸正眯着眼，一脸迷醉地朝着他的脸压下来。他的瞳孔猛地一缩，抬脚就将身上的男人踹到了床下。沈南星，你干什么？他这才反应过来，原来自己已经回到了靖王府。他想起自己的计划，现在还没到撕破脸的时候，于是他刻意做出一副愧疚和懊悔的姿态，忙起身下床。玉哥哥，你怎么样？哪里摔疼了？快给星儿看看。对不起啊，玉哥哥，都是星儿不好。星儿方才一时没认出来是玉哥哥，还以为是哪里来的登徒子，所以才……这样一来，谢廷玉反倒不好意思了。星儿乖，快别哭了，玉哥哥没事。玉哥哥知道星儿不是故意的，都是玉哥哥不好，是玉哥哥太心急了。这等美好的事，玉哥哥应当先等星儿醒过来。等等，这等美好的事？什么美好的事？星儿，你看，
这些都是玉哥哥专门给你布置的，怎么样，喜欢吗？沈南星下意识环顾四周，只见门上及四面的墙上都被贴上了新的红色喜字，这一切皆是按照大婚那日的布置复原的。他这才注意到谢廷玉身上竟穿的是红色的喜服，再一低头就看见自己身上虽只穿着中衣，却也是红色的。我的衣服！星儿这是害羞了，放心吧，你的衣服是小桃给你换的，玉哥哥可没偷看你啊。沈南星一听，这才稍稍松了一口气。他端起了2只酒杯，将其中一只递给沈南星。来，娘子，与为父喝了这杯交杯酒。沈南星假笑着，顺从地接过酒杯，与他的胳膊相互挽着，喝下了这一小杯酒，心里却在疯狂地想着法子。就算这一世傅九离不要他也绝不能将身子给了旁人。星儿，大婚那日是玉哥哥错了，今夜良辰美景，咱们便将洞房花烛夜补上如何？说完也不等沈南星回答，就搂着他起身往床榻边走过去。星儿，你真美。说着便双手温柔地捧起女子的脸，一点一点地靠近她，却被一只柔嫩小手将她的脸推向一边。星儿，玉哥哥，星儿还没沐浴呢。没事，为父也没洗，为父不嫌弃娘子。玉哥哥，星儿嫌弃自己，星儿想洗。见男人还有几分犹豫，玉哥哥，难道连这点小小的心愿都不愿满足星儿吗？星儿想干干净净的。星儿说的对，是玉哥哥猴急了。那星儿去吧，玉哥哥在床上等你。沈南星泡在浴桶中，脑子却在飞快地转动。上一世直到死，谢廷玉都没有碰过他，他便以为这男人对沈之意爱之深，爱到愿意为他守身如玉，所以他自重生回来就从未想过他竟会想与他圆房。他不过是在他面前装了一回温柔小意，撒了几回娇，他便一副对自己动了心的模样，竟火急火燎要跟他圆房。这一切显然超出了自己的预料，他似乎高估了谢廷玉对沈之意的爱。他确实是投其所好，看沈之意平日里在谢廷玉跟前的娇弱模样，便不难猜出谢廷玉喜欢的是小鸟依人的柔弱女子。他便刻意在他面前装柔弱，想在谢廷玉心里博取一些好感，然后他便可以凭借这一丝丝的好感，处处激怒沈之意，将靖王府闹得鸡飞狗跳，逼得谢池玉不得不在他与沈之意之间做选择。最后谢廷玉定会选择沈之意，给他休书，但他从未想过要委身给谢廷玉。就算傅九离那方面不行，他也会为他守身如玉，这是他对他最基本的尊重。如果他没猜错的话，应当是冷月送他回来的，否则若是谢廷玉发现自己晕倒在御花园，此刻不可能一句也不提，除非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事。而能做到这般神不知鬼不觉，且将一切隐患都解决掉的，那就只有傅九离了。哼，那男人就是会嘴硬，口是心非。星儿，你好了吗？还没呢。沈南星猛地一惊，迅速从水里站起，甚至来不及擦干身体，就将衣裳穿在了身上。才刚刚穿好衣裳，就见浴室的大门从外面被打开。那我进来了。男人大步走进来，目光径直落在屋内沐浴用的木桶上，却只见木桶中水纹涌动，里面却没了家人。再抬眼一看，就见女人不知何时已穿好了衣裳，站在一旁。星儿，可是不高兴了？谢廷玉走过去，便伸出手，做事要将女人搂进怀里，却在手快要碰到女人的肩膀时，被她后退一步躲了过去。星儿，你……沈南星心里急得要命，他在刚开始沐浴时，便已吩咐小桃将春杏叫了进来，让小桃在门口守着，不要让靖王进来，尽量拖延时间，又让春杏去府里四处散播靖王今晚要与他补上洞房花烛夜的事儿。沈之意现在虽不住在王府里，但谢廷玉在王府附近还有2处宅子，他必定住在其中一间，绝不可能与靖王府隔得太远。只要谢廷玉要与他圆房的消息被他知晓，他定会想法子来破坏。就是不知小桃今日怎么回事，谢廷玉要进来，他竟未出声阻拦，甚至连出声提醒他一下都没有。我……星儿可是害怕了。你为何不穿衣裳？你还不快把衣服穿上？星儿莫非以为
男子与女子圆房，还要穿着衣服不成？娘子如今便已不敢看了，等会为夫将这毛毯也取了，娘子又该如何自处啊？你流氓！星儿从未体会过才会害怕，若是经历一回食髓知味，便该知晓这件事是何等享受了。星儿别怕，为夫会很温柔很温柔，定叫星儿体会到那等世间顶级的快乐，如何？再等一等吧，再等一等。若是到最后关头实在是等不了了，他再动手不迟。于是他咬牙强忍着，只盼着男人快些将他放下。好不容易走出了洗浴室，谢廷玉却停住了脚步。为夫不察，娘子竟如此紧张。这女人浑身硬邦邦的，定是想到接下来要发生的事紧张坏了，定是万分在意他，才会紧张到这个地步。想到这些，他心里一片柔软，径直将女子抱到房间里，温柔地将她放到了床榻上。星儿怎么了？沈南星推开他，撑着身子坐起来，面色带着些许凝重。我是想问王爷，您今日不是去见陛下了吗？凉州水患的事，陛下可同意了您的策略？敏锐地察觉到男人方才还温和的脸色顿时变得难看。王爷您别生气，星儿是想问问此事的进展，好着手去给您准备那5万两银子。娘子知道关心为夫，为夫很高兴，只是这个时候说这些旁的事，是不是不太合适了？夫君先告诉星儿，你是喜欢星兰院那继子多些，还是喜欢星儿多些？玉哥哥是星儿的夫君，自然心里装的都是星儿了。然话音刚落，门就被一股大力从外面猛地破开，沈南星终于露出了笑意，一直悬着的心才落了下去。只见门口处，沈之意被2个丫鬟一左一右搀着，沈南星刻意对他挑了挑眉，露出一抹得意的笑。本以为沈之意会恼怒，会大闹一场，可没想到他只是站在那里，就那么直直地看着谢廷玉，什么也不说，眼泪却不时地冒出来，簌簌流下，那模样极是惹人怜爱。沈南星心底惊叹，他竟是如此沉得住气。女子只站了一会儿，忽然忍不住般捂着嘴掉头便走。因着2个丫鬟的反应慢了半拍，她便踉跄2步往前一扑，砰的一声摔在了地上，只发出一声极小声的隐忍的闷哼，便不再作声。沈南星在心底默默数着数，就看这男人能坚持到几时。1、2，果然还未数到3下，身上的男人便利落地翻身而下，大步急速走出，便将摔倒的女子大横抱起。玉哥哥，星儿，我回头再与你解释。抱着怀中的女子大步离去。沈南星收回了脸上伤心难过的表情，也从床上坐了起来，便唤了一句：春杏，小桃。小姐，对不起。好了，我没事。小桃，你可知错？小姐，小桃错了，都是小桃疏忽，就没早早发现二小姐来了，就让她到了门口才发现，都是小桃没用，坏了小姐与靖王的洞房花烛夜。我问你，我去沐浴时交代你的是什么？让奴婢守在门口，不要让靖王进去。那为何靖王进去了？靖王，小桃以为您不是真心想要拦着靖王，小桃你糊涂。我如何糊涂了？小姐自小就心悦靖王，谁人不知？眼下靖王终于愿意与小姐圆房，我难道还要阻拦吗？你怎么会如此啊？我们是小姐的奴婢，三小姐说什么便是什么，你怎么能擅作主张？我是为小姐好。小桃，本小姐身边不需要不听话的奴婢。明日你便回南阳侯府吧。小姐，您是靖王的王妃，您沐浴靖王都不能进吗？还要我说第2次？春杏见小姐怒了，赶紧强行扯着小桃离开。小姐，您早些休息，奴婢明日便将小桃送回侯府。春杏，你放开我又没做错什么。上一世，春杏不过说了几句谢廷玉不好，便被他赶回了南阳侯府，而小桃则是一直留在他身边，只因他一开口说的都是谢廷玉的好。东厂，黑衣黑发的男人坐在书案前，提着笔，
面前摆着一本折子，正认真批阅着。小太监在一旁候着，纳闷极了。爷面前的这本折子只有3行字啊，爷怎的看了半个时辰，连这一本都还没看完呢？平日里爷看折子的速度飞快，往往半个时辰便能把厚厚的一摞折子全部看完批完。半个时辰时间，他得研2回墨。可今日怎么？他想问却又不敢问。终于爷落了笔，可折子还有半人高嘞。傅九离实在看不进去折子，只觉时间过得又快又慢的，让人心烦，索性便放下了笔，走了出去。他在院中站了片刻，忍了又忍，终于换了一句：“冷风，属下在，主子有何吩咐？”冷月呢？回主子，冷月送沈小姐回府了。哪个府？靖王府。明明是主子自己吩咐冷月送沈南星回靖王府的，现在仿若失忆了似的，一会儿问冷月在哪儿，一会儿又问冷月送沈南星回哪儿了。冷月回来了，让他来见我。是。挥手让冷风退下后，傅九离便悄悄竖起了耳朵，关注着东厂周围的动静。他在院中来回踱步，走了约莫100来趟，终于是不耐了。他推开院门走了出去，张嘴就想吩咐轿子，但嘴巴张了张，却在说出第一个字之前又闭上了。深呼吸一口气，他又回到了院中，又来回踱步走了约莫100来趟，他又回到了屋内书案前，却觉这堆折子长这般高，极是碍眼，挥手间就将这些折子全部扫落在地。跪什么跪？起来！甩手又往外走去，把折子整理好。冷风在暗处简直惊呆了。今夜主子怎的如此不正常？他看到爷又去了旁边的练武场练了一会儿枪后，后知后觉的隐隐猜测到了问题可能出现在哪里。他毫不犹豫发射了一枚信号器，一盏茶的时间后，冷月匆匆赶了回来。出什么事了？主子呢？冷风用嘴朝练武场的方向努了下，冷月顺着看过去，就见主子正拿着一把半月形的砍刀，一下下的往木头做的假人身上砍。你急着唤我回来，就是让我看这个？是主子急着见你，去吧，主子已经急得不行了。瞬息间，冷月就明白了当下主子的异常是因何而来。他还未接近练武场，主子就走了出来，说：“主子，沈小姐和靖王他们圆房了。”他是自愿的。是。他本想着在靖王府多待一会儿再回，但收到冷风的紧急召集令，便只得赶了回来。只看到了靖王将沈小姐压在了床榻上。知道了，下去吧。威压尽散，冷月应声离开。黑衣墨发的男人站在月光下，长影寂落，孤寂无华，站了许久许久。谢廷玉一路抱着怀中女子从王府角门出去，又穿过一条短街，便来到了一处宅子门口。即刻请府医过来。自己则是抱着女子走进厢房，将她小心地抱着平放到了床榻上。谢廷玉仔细检查过女子的身体，发觉只有膝盖处2处擦伤，其余皮肤皆是细腻光滑，没有伤痕，便轻轻松了口气。见女子连看都不曾看他一眼，甚至从王府过来田宅的这一路上也一句话都未与他说，他便知晓女子定是伤心了。玉儿可是在生玉哥哥的气？女子未搭理他，但眼角的泪流得更凶了。玉儿，不是你教我与他虚与委蛇的吗？这才过了1晚，你就忘了？还这般折腾自己，真叫玉哥哥心疼死了。可我没叫你与他圆房啊！怡儿别哭啊，我没与他圆房，真的，我可以发誓。见女子仍旧哭得伤心，他果真举起一只手，郑重道：“我谢廷玉发誓，绝对没有欺骗沈之意。若是我说谎了，便罚我天打雷劈，不得。”玉哥哥，你别胡说，怡儿信你就是了。那怡儿，你还生玉哥哥的气吗？沈之意被他搂在怀里，顿时觉得委屈极了，连着先前一直憋着的情绪，一时之间全部涌了出来。怡儿乖，怡儿不哭了啊。玉哥哥的心中从来都只有怡儿一人。真的吗？当然是真的。玉哥哥何时骗过怡儿？
玉哥哥若是骗了一儿，一儿可不依。好，玉哥哥此生都不会骗一儿。若是骗了，当如何？若是骗了，当任凭一儿处置，如何？这还差不多。女子娇嗔了一句，便扬起小脸，主动送上了自己的红唇。唇齿交缠间，玉手也没闲着，悄然解开了男人的腰带。血气方刚的男人方才就没有得到疏解，这会儿自是一触即发，化被动为主动，两人很快便双双滚入了床榻里。酣畅淋漓时，沈之意嫩白的手轻轻捏了捏男子帅气的脸颊。玉哥哥，你说你是喜欢一儿些，还是喜欢那个女人些啊？自然是喜欢一儿些。又假意皱了皱眉，看来是玉哥哥表现不够好，一儿竟未体会到。说着便加大了动作，两人闹作一团。厢房外面，丫鬟带着府医匆匆赶来，却听到屋内男女的笑闹声，两人只得止步。哎呀，老夫看你家小姐这伤势不想好了，即使自己不爱惜身子，老夫再来医多少次都没用。哼！说完，愤然甩了下衣袖，哼了一声，便转身离去，徒留丫鬟一人站在门口，进退不得，只得在房门旁边候着。大战结束，谢廷玉将衣裳复又穿好，安抚女子两句后就要离开。玉哥哥，你别走。哎，过几日我便与王妃商议，娶你做侧妃，如何？玉哥哥，你竟然让一儿做妾！虽同是妾室，但亲王侧妃与寻常人家的妾室也是有很大区别的。吃穿用度，一应都是按照高标准来。待你入府，除了服饰颜色，其他一应待遇都可按照正妃规制来。你我也不必再偷摸见面，可光明正大。谢廷玉，你说过你只爱我一个，日后会想法子娶我为妃，我才不顾女子名节，早早便与你。可你是怎么待我的？如今为了沈南星那个贱人，你便违背当初诺言，要我做妾。你娶她之前明明说了不会真心待她，更不会碰她。等拿到了她手里的……够了，沈之意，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这一声怒喝让沈之意霎时间便清明了许多。一儿，你怎么就不明白本王的苦心呢？你一介孤女，连父母是谁都不甚清楚。若是本王只是个平民百姓，自是可以娶你做正妻，也无人会说什么。可本王是皇室子弟，即便没有他沈南星，也绝对不可能娶你做正妃。便是侧妃，也还要本王想法子多方张罗才有可能实现。这并不是件容易的事，你明白吗？本王知道这对你很残忍，但这世道就是如此，仅凭你我根本无法改变。一儿，你能理解本王吗？可你明明说过，这辈子只要我一个，便是与整个天下作对，也要娶我做正妃。这些你都忘了吗？那时本王年纪尚小，还不懂这天家规矩，天真了，是本王对不住你。沈之意一阵心动，情绪便又慢慢平稳下来，展开双手回抱着眼前的这个男人。即便知晓他是骗他的，又如何？他能将他从沈南星手里抢走一次，便能抢走第二次。玉哥哥是他的。玉哥哥，我知道沈南星与我有几分像，可天底下没有两个一儿，他纵使与一儿再像，那也不是一儿。你若想一儿了，就来找一儿，或是派人来叫我，我一炷香的时间就能出现在你面前，怎么都成，就是别碰他，好吗？玉哥哥，一儿受不了，一儿真的受不了。若是一儿不在意你，定不会如此伤心。可一儿就是因为太过在意你，太爱你，才会一想到你要与别的女人，就如同跟一儿在一块这般亲密，一儿就心痛的恨不得死去。玉哥哥，一儿能做得更好，一儿能让你开心。谢廷玉看到女子这副模样，心里很不是滋味，他下意识偏头躲开了她的亲吻，可这个动作却像是打开了某个开关的闸门，让女子彻底疯狂了起来。沈之意，你冷静一点。沈之意，你起来。玉哥哥，你能忍住不要一儿吗？玉哥哥，你还要一儿吗？
若是你不要我了，那我……一边说着，一边手一撑，就要从他身上起来，一只大手猛地将他拽了回去，重重地摔趴在了男人身上。旭哥哥，你……话才说了半句，便被男人用唇堵住了他未说完的话。下一刻，男人反客为主，开始了疯狂的肆虐。情到浓时，女子眼中泪一点点。旭哥哥，你爱我吗？爱。旭哥哥，一儿不做侧妃。好。这一觉踏踏实实睡到了大天亮，醒过来时只觉神清气爽。来人！唤了一声，就见春杏带着6个丫鬟鱼贯而入。小姐，今日回门就穿您素来最爱的红色如何？这套衣裙是夫人托素锦阁给您做的，足足做了1个半月时间呢，今儿早晨刚送来。好，就穿这套。再去把我那套红宝石头面找出来，我今日要带上。好的，小姐，奴婢这就去。见小姐脸色好，心情好，还主动提出要带那漂亮的红宝石头面，自是高兴得不得了。在春杏和6个丫鬟的伺候下，半个时辰后，沈南星从头到脚装扮好了，从屋内走了出来。马车已在靖王府大门口等候多时了。沈南星唤来管家，又指了几个丫鬟小厮，让春杏跟着他们一块去王府库房挑些好东西，作为今日回门带回娘家的礼物。管家带着10多个丫鬟小厮往库房走，额头冷汗直冒。真不怪他紧张，实在是王府库房里就没什么值钱的东西。在王爷还未与王妃成亲时，他便与王爷提了这事，担心王妃回门时没有拿得出手的礼物。可王爷说让他不用担心，新王妃嫁妆多，回门时从嫁妆里头挑些不值钱的带回侯府就好。可王爷不在，他一个管家，总不能跟王妃说库房没东西，让他从他自个儿的嫁妆里头拿吧。1刻钟后，一行人垂着头，哭丧着脸，灰头土脸的抬着几口破箱子来到了南院。小姐，他们欺人太甚。王妃，与小的无关呢，我府库里确实没银子了。此话一出，见一伙人目光齐刷刷落在他身上。啊，你们别看我呀，银子都是王爷花的。王妃，天地良心呐，小的连1文银子都没从库房多拿过。啊，王爷把银子都花哪儿去了？花在……王妃，小的不知道啊。哼，你不说，本王妃也知道，是花在新兰院那继子身上了。哎呀，王妃，小的真的不知道啊，银子都是王爷自个儿花的呀。行了，起来吧，本王妃知道银子不是你花的。啊，王妃明察秋毫，举世无双，小的多谢王妃体谅。既然银子都花在新兰院了，想来新兰院有不少好东西。春杏，带人去新兰院挑，看得上的都带走。是，小姐。啊，王妃，使不得呀。新兰院那可都是王爷这半年来在各国各地搜罗的珍贵好物，为了买下这些东西，几乎把府库都搬空了。若是都被王妃拿走带回娘家了，王爷非打死他不可。可没人理他，春杏带上人转身就走。管家急吼吼的正要跟上，我要是你，我就假装不知道。谢廷玉又不是个讲道理的，指不定还以为是你带本王妃去的。小的多谢王妃指点。回门里满满当当装了3辆马车，沈南星带着春杏风风光光的往南阳侯府而去。快看，那是靖王府的马车吧？今日当是新王妃回门的日子。哇，靖王带新王妃可真好啊！回门里装了满满3大马车呢。刚才风把帘子吹开，我都看到了，好多奇珍异宝啊，差点把我的眼睛都闪瞎了。哎呀，是谁说靖王不喜王妃，喜欢外面的女子的？纯胡说八道嘛！男人的银子在哪里，心就在哪里。是啊，听说新王妃刚进门，靖王就把之前养的祭司赶出府了呢。看来玩物就算再得宠，也不过是玩物，怎可能比得过正经的侯府嫡小姐？小姐，您听听他们怎么说那个不要脸的淑女的。放着堂堂正正的侯府淑女不做，上赶着给人当外室，旁人可不就以为她是继子吗？不过也不稀奇，给人做外室，他家可是专业的。呸！小姐，今日您回门，王爷连面都不露，您怕是要被人说闲话了。他会因你担忧，
就陪我一块回门吗？不会。鸡蛋又无用，索性随他去。然而在再拐个弯就能到南阳侯府时，马车突然被勒停。为父来晚了，还请娘子责罚。沈之意这么没用，他跟他那外室娘学的那些狐媚手段不管用了，连个男人都留不住了。男人刚一坐定，目光触及眼前红衣烈焰的女子，眼中闪过了一抹毫不掩饰的惊艳。娘子今日极美。可见他上来，女子却不仅不理他，反而将小脸偏向一侧不看他。星儿可是还在生玉哥哥的气。哼，星儿可是吃醋了。你来做什么？啊，今日是娘子回门的日子，为父自是理应陪同。昨日那等光景你都走的，今日自然也可以不来，你陪着那继子就好。唉，此时确实玉哥哥对不住星儿，然则其中另有内情。那继子他曾救我一命，当初玉哥哥以为星儿不在了，那些日子难熬得紧，只觉得活着没有了意义，整日醉生梦死。有一日昏死过去，是他救了我，若不是他，玉哥哥这辈子恐怕再也无法见到星儿，更别提与星儿相守。我感激他，故昨夜见他那般模样，一时不忍才……星儿，你能理解我吗？我能理解。如此救命大恩，玉哥哥理应以身相许。我就知道星儿能理解，救命之恩你说什么？星儿，你怎能这般说？我说错了？难道你昨夜报恩报了一整晚，没有报到他榻上？星儿，我那是……这时，随着马儿一声长长的嘶鸣，马车骤然停下。夫君别说了，咱们到了。娘子，夫君扶你下马车。啊，玉哥哥，你干嘛？男人爽朗大笑，抱着女子就往南阳侯府大门而去，一直到了大门口，才将人放下来。老奴参见靖王、靖王妃。奴才参见靖王、靖王妃。张伯，不必多礼。今日我回门是喜事，你怎么还哭了？看到王妃与王爷感情好，老奴高兴啊！王爷上回来侯府，老奴多有怠慢，还请王爷恕罪。张伯，上回是本王的错，你不怪本王就不错了，本王哪能反过来怪您？老奴谢过王爷体谅。张伯，咱们快进去吧，一会儿祖父该等急了。对，快进去！老侯爷一大早就起了，已等候多时了。说着，便与一众丫鬟小厮带着二人往府内走去。待人都走完了，南阳侯府大门前空了，一袭黑衣黑冠的冷面男子才从街角的阴影处走出来。李王，我发誓我真的没骗你啊！谢廷玉昨日明明就丢下了沈南星，去了那继子那里，还与那继子大战了一整夜，他怎么可能陪沈南星回门啊？明明不久前他……六皇子有功夫成日关注这些无聊的事情，倒不如回去多看几页书。我每日的功课都做了，就连你让许太傅给我加倍的课业，我也都完成了。你今日的课业可完成了？今日他醒过来，一听到消息就火急火燎去离王府找他了，哪里就来得及做今日的功课了？眼看着黑衣男人转身上了他那顶黑色的轿子，接着就起轿离开，走的那是一个干净利落，毫不拖泥带水。傅九龄，本皇子以后再管你的事，本皇子就是猪。小柱子，给本皇子记着，以后他傅九龄就是到本皇子面前哭，本皇子也绝不管他。是。走，回宫去完成今日的课业去。我的课业哪天不是按时完成的？哼，还说我成日关心这些无聊的事情，那他就不关心吗？他要是不关心的话，能我一去喊他，他就丢下一干事务，屁颠屁颠的跟我一同来这儿守着。不是，小主子，您管他全程板着脸，还得您一路哄着才过来的9000岁大人，叫屁颠屁颠。还有啊，我为了给他打探消息，我把父皇赐给我用来保护我安危的暗卫都派出去了，日夜盯着沈南星那个女人，就怕那个女人做出什么对不起他的事。哼，幸好那继子来得及时，不然我那暗卫就得把谢廷玉给拎出来了。我连自己的安危、自己的名声都不顾了，把我武功高强的暗卫给他用，他竟还不领情。有没有可能，比起武功，我比你的暗卫还要更厉害来着？离王府，冷月因传递消息不实，被主子罚了20鞭，此刻被抬到偏院里。
鲜血早已浸透了背后的黑色劲装。冷风一回来就直奔偏院，一看到他这副模样，他没好气瞪他一眼。都被打成这样了，还笑得出来？是我做错了，没有眼见为实，就妄把推论当事实，还回来汇报给了主子，犯了暗卫的大忌，该罚。冷风从怀里掏出一个药瓶，拿出一颗药放在手里。来，先把药喝了。就算是该罚，这事有什么值得高兴的吗？你可别跟我说是因为吃一堑长一智，这事给你长了记性。当然不是，我没看错沈小姐，她心里是真的有主子的。主子这些年一个人熬着，太苦了。他来到主子身边4年了，还从未看到过主子有过面无表情之外的别的表情。但在沈小姐面前，主子是不一样的。虽然表现得不明显，但他有喜怒哀乐，会因为他高兴，因为他难过，还会去练武场砍假人发泄情绪了，就像是从一个行尸走肉般没有活气的人变得有人气儿了。你倒是惯会为主子着想。我们是主子的暗卫，不为主子着想，为主子的敌人着想吗？冷风暗道，他是那个意思吗？唉，但事实证明，你看作沈南星那个女人了。发生何事了？你不是跟主子去找沈小姐了吗？切，主子眼巴巴地赶过去，本以为那女人会一个人回南阳侯府，可能会受欺负，可结果呢？靖王连路都舍不得让那个女人走，从马车到侯府门口就走几步路，都是抱着她过去的，两人恩爱着呢。他但凡心里有主子，他能跟靖王卿卿我我？他会不会是有什么苦衷啊？哼，肯定没有。靖王抱他时，他脸上的娇羞模样，去的人可都看到了。我看他之前说要嫁给主子，根本就是逗咱们主子玩，解闷呢。一时没看到，主子那面色冷得都快结冰了。这回定能识破他的真面目，以后肯定不会再被他骗了。你前几日不是还闹着要让玉小子把你休了，你好改嫁给那太监吗？你看玉小子对你多好，这回门礼祖父看着可不简单呀，有几件都是珍稀宝贝，价值连城啊。那你现在还要嫁那太监不？嫁。你个好端端的说什么胡话呢？祖父，我都多大了你还打我？多大了？你就是七老八十了，也是老头子的孙女儿，老头子也打得。祖父，我的回门礼可以放在您的私库吗？我好不容易得来的，可不想便宜了外人去。他朝着邱姨娘那边抬了抬下巴，示意让老爷子看过去。沈老侯爷一眼看过去，就见那女人与自己儿子大庭广众之下行为放浪，且眼睛盯着那一箱箱的回门礼，眼睛都快放绿光了。快将这些东西全部搬到府库里去，好生保管着。慢着！爹，南星的回门礼都抬到我的私库去，这些都是南星的东西，我看谁敢打这些东西的主意。爹，您这是干嘛呀？南星的回门礼哪有放到您私库的道理？当然应该放在府库里，收到您私库里算是怎么回事啊？再说了，府库由许市长管着，许氏又是南星的娘，自会好好保管这些东西。您还担心这些东西落在外人手里不成？哼，家贼难防。爹，您说家贼难防，您看着我做什么呀？我可曾偷拿过侯府任何东西？您仗着年龄大就可以随意侮辱人吗？爹，您身为祖父的儿子，就任由一个妾室这样说祖父？爹，您就是对秋儿有偏见，他从未私自拿过府里任何东西，且他为侯府开枝散叶，诞下一儿一女，您不感激他也就算了，怎么还处处诋毁他呢？祖父，别生气，别生气啊！为我爹这种人生气，不值当。您虽然有个不孝子，但您有孝顺孙女啊。您若是气坏了身体，这侯府可就没人给我撑腰了。我若是受了欺负，哭都没地方哭了。你胡说什么？谁敢欺负你？谢廷玉。你说什么？你再说一遍，祖父没听清。我说要吵架我来，年纪大了又吵不赢，将这些都搬到老侯爷私库里去。邱姨娘眼看小厮们抬着箱子就换了个方向，急得干脆跑过去。南星，你既已嫁出去了，便已不再是侯府的人，凭什么做我侯府的主？除了嫁的女子还管娘家的事，我可是头一遭见。奴婢管主人家事情的，本王妃也是头一遭见。一个奴婢对王妃直呼其名的，本王妃更是闻所未闻。来人，掌嘴！是。
从沈南星身后闪出2个丫鬟，一个不费吹灰之力将邱姨娘反手压着跪在了地上，另一个丫鬟甩手就是啪啪几个巴掌上去。沈渊快步跑过去，飞起一脚就将按着邱姨娘的丫鬟踢飞出去。秋儿你没事吧？秋儿你怎么样？爹，儿媳身体不适，先行回去了。靖王，臣妇身体不适，先行告退了。爹，我先带秋儿回去休息。许氏怔怔地看着男人抱着邱姨娘远去的身影，心里属实难过的紧，再也待不下去，便向沈老侯爷和靖王各自行了一礼，由婢女扶着离开了。玉小子，侯府家门不幸，让你见笑了。无碍。张伯，您带祖父回去休息吧，我带靖王四处逛逛。人都走光了，只余沈南星带回来的几个丫鬟候在一旁。南星，你这些回门礼哪里来的？王爷这是说的哪里话？妾身的回门礼自然是从王府里来的。你是从新兰院拿的？是啊，怎么不能拿吗？你怎么能拿新兰院的东西？那都是什么？是本王买来送给奶娘的。明明是送给沈之意的，却偏偏又不好意思说出来。这般虚伪的男人，他上一世真是瞎了眼，怎会看上这种人？玉哥哥，星儿作为靖王妃，回门礼本该由你为星儿准备的，可你那时又不在，星儿只能自己准备。可王府的府库里竟只有区区几箱子的白银，金子竟是1块都没有。首饰倒是有几箱，但也都是许多年前过时的款式，连颜色都不亮了，灰扑扑的。妾身想着，若是拿这些东西做回门礼，实在是拿不出手，且让人瞧见了必会说闲话。他们说妾身倒没有关系，就怕他们说靖王府太寒碜，对心腹太苛待，于玉哥哥你名声有害。妾身实在没有法子了，想起新兰院有不少好东西，那继子既被赶走，新兰院无人居住，妾身身为靖王妃，理应掌管府中中馈，府中财物自是有权调动的。所以玉哥哥，你该不是怪星儿吧？你可以用你的嫁妆呀，你那么多嫁妆。可以什么？南星，本王还有要紧事要找同僚商议，便不陪你用膳了。好的，玉哥哥，正事要紧，你去吧。待看到男人生气的大步走远了，沈南星才大笑出声。看他憋屈，他别提有多痛快了。不过嘛，这才只是一道开胃小菜罢了，等着瞧吧。沈南星离开梅院后，便回到了他在侯府的小院子，寻了一把小铲子，他便来到了那棵树旁，蹲下身子一铲一铲的挖土，挖了约莫半尺深，小铲子终于碰到了硬物。他将小铲子放在一旁，改用手挖，小心地将硬物旁边的泥土都扒到一边后，坑里那块白色绢布包着的东西便露了出来。沈南星眸子亮了亮，两只手郑重地将东西捧了出来。他小心翼翼地将白绢布一层一层揭开，里面赫然出现了一块黑色的方形铁块，名为铁旗。沈南星垂下了眸，将兵符藏在了袖中。这一世他定会重振名为铁旗，护好北越百姓，也护好镇国公府上上下下100余人的性命。等出了他的小院子，回到侯府前厅，他才带着春杏和4名丫鬟准备离开侯府。还未走出前厅，斜刺里陡然冲出一个人来。沈南星身后2个丫鬟反应极快，迅速护在了他身前。小姐，小桃知错了，小桃知错了，你别丢下小桃，小桃以后一定听话，小姐说什么，小桃就做什么，绝不会再擅作主张。小姐，你别不要小桃，求你了，小姐，小桃这条命都是小姐救的，若是小姐不要小桃了，小桃还不如一头撞死。他悄悄抬头，见小姐面色没有任何变化，一咬牙，含着泪猛地起身，就往厅中的柱子上撞了过去。小桃不要！沈南星右手伸到头上，拔下一根金钗，素手一弹，金钗飞出，横着飞向小桃前胸，将她正要撞上柱子的身体弹得偏了个方向，摔倒在地。小姐，小桃自小被父母抛弃，
险饿死在路边，是您让小桃带回府里，救了小桃的病。自那以后，您就是小桃唯一的亲人。小桃那时候就发过誓，这辈子唯一的心愿就是好好照顾小姐。这回小桃做错了事，您怎么打发小桃都认。可您若是不要小桃了，小桃活在这世上也没了指望。春杏看着昔日朝夕相处的姐妹如此，心里也难受得紧，犹豫了一下，还是走到小桃身边，也扑通一声跪在了她旁边。小姐，小桃这回确实做错了事，但看在她的本心是想为您好的份上，您能不能再给她一次机会？沈南星顿了片刻，眸中神色晃了晃，终是淡淡道：起来吧，若是再有下次，直接发卖出去。上一世小桃因他而死，他多少欠了他一条命，而春杏因救他而死，他的面子他不想驳。既如此，多给一次机会也不是不行，端看他能否好好把握了。若是自此就改了，皆大欢喜；若是再犯嘛，那便没什么好谈的了。谢谢小姐，谢谢小姐。小桃今日在此立誓，若是日后再发生违背小姐命令的事，就让小桃不得好死。沈南星未作回应，抬步往外走去，几个丫鬟连忙跟上。坐在马车上，沈南星将藏在衣袖中的名为铁骑的兵符取出。外祖父临终给自己兵符给得太急，并未告诉他拿着这兵符该去找谁，是以他只知这兵符有着调动全部名为铁骑兵力的权利，却并不知该去哪里找到名为铁骑。按照外祖父的说法，名为铁骑已因陛下的忌惮解散，骑兵们都投入了各行各业，如今就算手握兵符，又该怎样才能联系得上他们呢？陡然间，他的脑中出现了一个黑衣黑发的冷然身影，或许他会知晓。跪下！两个丫鬟反应极快，几乎在他话音落下的那一瞬间，便已经整整齐齐跪好了。名字？请王妃为我二人赐名。从何处来？靖王府管家从人牙子那里买来。抬起头来。两个丫鬟大大方方将脸抬了起来。你们看我。两人老实地看向沈南星的脸，但一对上他的黑眸，又很快移开。王妃花容月貌。王妃闭月羞花。你们看我像傻子吗？老实交代，你们到底是谁派来的？两个丫鬟双眸瞪大，正要否认，就听到他又问了下一句：可是傅九离派你们来的？不，我身边从不留撒谎的人，你们只有一次机会，我劝你们想好了再说。两个丫鬟的额头上均冒出了冷汗，他们在沈南星的目光下顶了半刻钟，两人目光无声地交流了3次后，终于两人齐齐叩了个头。参见王妃，我二人却是9000岁派来保护王妃的。哎呀，都是自己人，跪什么跪？快起来！两个丫鬟受宠若惊，起身后连声道谢。沈南星高兴得快找不着北了，叫你嘴硬，若是真的不在乎，还悄悄派人来保护他做甚？王妃，9000岁派我二人来保护您，绝没有监视之意。我们既来了，您就是我们唯一的主子，您可以放心任用我们。您的事情我们也完全不会告知9000岁，您可以放心。放心？我有什么不放心的？他要监视我也行，我的事情你们都可以告诉他，事无巨细，什么都行。哎，你们帮我约一下他，我有重要的事情要找他。王妃，我们并没有联系9000岁的方法。你们不是说你们是他派来保护我的吗？是的。那如果我遇上危险，你们保护不了我呢？王妃您放心，我二人的功夫在整个京城都属上乘，寻常人奈何不了我们的。那若是偏偏遇上了不寻常的对手呢？我遇上生命危险了呢？若是真到了生死攸关之际，您有生命危险的时候，我们是可以联系上9000岁的，但只有一次机会，用过就没有了。您用这两个丫鬟你看看我，我看看你，一时之间为难极了。现在谁是你们的主子？王妃。那你们现在该听谁的话？两个丫鬟眸中闪过复杂神色。在安排他俩来靖王府前，9000岁说了要对靖王妃100%的忠心，要保护好靖王妃，一根头发丝都不能少了。唯有一点，他给了他们一枚信号弹，让他们随身携带，务必保管好。说是若靖王妃有生命危险了，
他二人无法保靖王妃周全的时候，就发射这枚信号弹，它会在最短时间内出现。王妃，这信号弹一旦用了，事后真的需要时，可却没有了。您若是有事要找9000岁，奴婢去离王府替您约见他，您看如何？不如何，拿出来。他朝2个丫鬟伸出了手，2个丫鬟都没有动作。他冷着声音道：若是不能服从命令，你们现在就离开吧。2个丫鬟扑通一声又跪了下来。王妃，就是这个，只要拔下铜帽，铜管里面便会发射出信号，9000岁就会看到了。快起来，你们如果今是我的人，他不敢罚你们的，放心吧。沈南星抿了抿唇，一点没犹豫，伸手就将铜帽拔了出来，将铜管对准天际。一声小小的嗡鸣声后，一股热浪从铜管中喷薄而出，直冲云霄。离王府，黑衣黑发的男人正独自坐于石桌旁，黑子和白子在棋盘中针锋相对。他左手刚放下一枚白子，陡然间心口一阵嗡鸣，他面色一变，猛地站起身来。南星，有危险！男人的身形转瞬间就消失在了原地。男人身形极快，在火红的星形火焰炸开后不过半刻钟，那黑衣黑发的修长身影就已落在了靖王府南院的小院里。落地后，他目光迅速扫过全场，一眼就看见一身红衣烈焰、眉眼弯弯的女子正站在院子里看着他笑。他几大步跨到了女子面前。你没事吧？我没事啊。看着女子好端端地站在他面前，男人既庆幸又生气。沈南星，你骗我！我骗你什么了？你既未遇险，为何发动阴阳铜管？原来这叫阴阳铜管啊！阴阳阴阳，一阴一阳。哎，你那里是不是有个一样的铜管？与我这个是一对的？你肯定也有一个，是也不是？靖王妃若无事，臣便告退了。男人说完这句话，转身就往外走。傅九离，你别走！靖王妃当熟读女诫，既已为人妇，当与外男保持距离才是。那9000岁呢？你一个外男，无端闯入人妇住宅，做什么？若不是靖王妃无端发动阴阳铜管，臣岂会来这靖王府后宅？我发动阴阳铜管，干你何事？就凭阴阳铜管是我的，那为何如今在我手里？臣不知。你就说，这2个人是不是你派来保护我的？靖王妃弄错了，臣不认识这2人。你敢说你不是来救我的？臣是循着阴阳铜管的信号而来，误入靖王府，请靖王妃不要多想。沈南星一口气哽在胸口，简直要被这狗男人气死。知晓再与这男人争执也争不出个所以然，他深深吐了口气，决定与他说正事。傅九离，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东西，想要你帮我保管。靖王妃已嫁为人妇，直呼臣的名字不妥，您还是称臣一声9000岁，或者离王。9000岁，这个东西你能替我保管吗？这是名为铁骑的兵符。想必9000岁知晓这东西的重要性，但如今有人对他虎视眈眈，我担心放在我身边不安全，所以想请9000岁帮我保管一阵子，可以吗？靖王是你的夫君，若是得了名为铁骑，岂不是前途无量？你为何不给他？名为铁骑是我的，至于靖王，我会让他休妻。良久，空气中才传来他低沉又泛着冷意的声音。臣听闻靖王妃自小就扬言长大了要嫁给靖王，中间多有波折，历经磨难才终于得偿所愿，没想到如今才与靖王大婚3日，就闹着要让靖王休了你。臣竟不知靖王妃是如此善变之人。不管你信或不信，我确实不喜欢谢廷玉了，我也绝不会把名为铁骑给他，如果可以，我甚至想杀了他。靖王妃慎言，你这般说皇室亲王，可是灭9族的大罪，你就不怕臣告你一桩？你不会。靖王妃倒是自信，你就说你帮不帮我？你就不怕我将名为铁骑据为己有？若是你想，给你便是。你为何？傅九离，我心悦你，但我想法子拿到休书，你便娶了我，可好？
靖王妃何以认为靖王休了你，本王就会愿意娶你？你愿意？你错了，本王不愿意。你撒谎，你脸都红了。哼，靖王妃若是想让本王帮你这个忙，也不是不行，只是大可不必用如此借口。本王与靖王妃素不相识，谈及这些，未免可笑。傅九离将名为铁骑的兵符往怀里一放，留了一句：靖王妃这个忙，本王帮了。说罢转身欲走。别走，求你！男人霎时间浑身都僵硬起来，女子柔软温热的娇躯紧紧贴在他的后背，他死死捏紧双拳，才能堪堪忍住回身将女人狠狠按入怀中的冲动。他不配呀！早在多年前他进宫的那个夜晚，他就再也不配了。他稍稍使力，想将女人的手从自己腰间拿开，却眼看着她的白皙手腕都快要生出淤青，他都不肯放手，仍旧死死地抱着她的腰。可他却无法做到再多使一分力来。傅九离，放手！不放！他没了法子，一时间只觉一股恼怒直冲头顶。靖王妃是要让本王给你当情夫？啊，不是，我不是这个意思。可黑衣黑发的高大男人并未听他说，也未停留，一跃而起，几个起落便已消失在了视线中。沈南星在原地站了许久，目光一直停留在那人消失的方向。小姐，您当真心悦9000岁吗？良久，才听得小姐一声轻轻的嗯字。可9000岁他……我不介意。那您今日回门时为何与靖王？他说了一半，忽然想到什么，瞪大了眼睛。哦，我知道了，小姐您是故意做给老侯爷他们看的吧？好像老侯爷他们放心，对吗？猜对了一半。根据上一世谢廷玉的种种表现，他最在意的东西当然是有2个，一个是皇位，另一个便是沈之意。这也是这几日他刻意讨好他的缘由。只要让他对他好一点，再让沈之意知道，以沈之意的尿性绝对忍不了，必然会大闹，逼着他休了他。叶儿，你怎么了？邱姨娘从外面进来时，就看到房里一片狼藉，乱七八糟，唯有床榻上被子里鼓得高高的。哎呦，叶儿，你可是听说了今日靖王陪沈南星那贱丫头回门之事？娘，我真的不如沈南星吗？无论我如何努力，只要沈南星一回来，便可轻易将我取而代之吗？他丢下玉哥哥8年，是我陪了他8年，是我陪了他8年呢。他沈南星到底哪里比我好？这几日我忍着伤都竭尽全力伺候他，让他舒服，还要让我怎么做？我还能怎么做？叶儿，让娘看看你的伤。前几日娘便听说你挨了板子，可平日里娘不敢过来看你，就怕坏了你的事。今日时值靖王不在，娘才敢偷偷过来。他一边说着，将沈之意从床上小心地扶着坐起来，慢慢解开他的衣裳，就看到了他背上狰狞交错的伤痕。那伤痕极深，有些地方皮肉甚至还往外翻着，有些地方化了脓。叶儿，你竟伤得这般重，这般贪舍得碰你。娘，这不怪玉哥哥，是我引诱他的。我总不能让他与沈南星圆房，光是想想，我心里就好难过，我绝不能接受。他就不能忍个3、5日吗？好歹等你好些。娘，我愿意的。娘，别说这些了，您上回不是说爹要将您抬平妻了吗？此事可成了？娘，抬平妻之事可是出了岔子？娘，究竟发生了何事？您不是说祖父都已经同意这件事了吗？那到底还有谁能从中作梗？难道是沈南星？是陛下。就在你爹准备抬娘做平妻的当天，陛下下旨封了许氏为一品高明夫人。凭什么？沈南星的娘是为北越国做了什么了不得的贡献吗？凭什么她能封一品高明夫人？这是何等的荣耀，她怎么配呀？她一个连自己丈夫都守不住，与娘家决裂的后宅夫人而已，她凭什么？
凭他有个好女儿。因为沈南星女扮男装保卫北越国安宁多年，如今被发现是女儿身，既剥夺了他将军身份，便将这份功劳赐给了他娘。可他女扮男装的欺君之罪呢？陛下为何不治？若要算功劳，那也该算他欺君之罪。只记功不记罪，为何对他如此偏心？听闻陛下曾经是要治他罪的，是你祖父亲自进宫求了陛下。你祖父与陛下在御书房待了一下午，自那之后，陛下就再未提过此事。那不是我的祖父，他是沈南星的祖父。那个死老头眼里只有沈南星一个孙女儿，眼里何曾看到过我？他既做得了初一，就别怪我日后做得出15。怡儿，对不起，都是娘对不起你。怡儿，你再等一等，娘一定会让你成为侯府堂堂正正的嫡女，一定会。靖王府南苑，日后你们便叫暖安、暖宁吧。多谢主子赐名。你二人的功夫比之他身边的冷风冷月如何？主子，单论功夫，我二人与他二人当是不相上下。那便好，走，砸场子去。半刻钟后，沈南星带着暖安、暖宁，还有一众靖王府的丫鬟小厮，一脚踹开了田宅的大门。霎时间，里面就鸡飞狗跳起来。你们干什么？瞎了你们的狗眼吗？这些都是王爷买给我家小姐的东西，不能拿，小心把这个屏风搬坏了。哎，别打人呐！要是王爷知道了，定会扒了你们的皮。放下，不能拿走，那是我家小姐的首饰。一阵噼里啪啦摔东西声和一片哭喊声中，一个只穿着礼衣的女子顶着一头乱发，一步步走了出来。沈南星，你在干什么？沈南星，你还想怎么样？你已经把玉哥哥抢走了，你还想怎么样？我也没想怎么样啊。这座宅子是靖王府的资产，我作为靖王妃，掌管靖王府中馈，拿回我的宅子，不过分吧？这是玉哥哥为我置办的，玉哥哥绝不会同意你如此做。啊！你一个勾栏院出来的继子，竟胆敢跟皇室王妃叫板，倒是叫人觉得好笑。真是不知道自己是什么身份了，一个勾栏院的继子而已，也就只会凭着一身妩媚本事勾引男人，还敢顶撞王妃，真是叫人笑掉大牙了。就是，勾栏院的祭祀给银子就能起，脏死了。你胡说，我才不是从勾栏院那种肮脏地方出来的，我是什么？我看了一眼屋里众多的丫鬟小厮，他终是不敢说出自己是南阳侯府庶女的话。若是被玉哥哥知道了，沈南星，你得意什么？你就算是靖王妃又怎样？玉哥哥喜欢的是我。啊？是吗？可他怎能跟我说他最爱的是我呢？说你呀，连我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呢。想必那日你躲在我们房门口，也看到听到了吧？今日夫君陪我回门，可是温柔小意的很，连路都舍不得我多走一步呢。你胡说，你胡说！玉哥哥喜欢的是我，他昨夜都还宿在我这里，与我一个玩意儿而已，还不值得我放在心上。我夫君可是王爷，自古以来不说王爷了，就是世家子弟，3妻4妾也属正常。但只有正室才配和夫君站在一起，才受人尊重。你说呢？更何况连妾室都不是，从勾栏院出来的继子，玩玩而已，我不介意。再说了，你说他昨夜宿在你这里，那你怎么没把他留下，还让他陪我回门了呢？这是不是说明在他心里最重要的是我呢？不是，我不是玩意儿，我不是玩意儿，我是玉哥哥最爱的人。对，我是玉哥哥最爱的人。玉哥哥是我的，你得不到他，你永远得不到他。我已经嫁给他了，反倒是你被藏在外面见不得光。除非他休了我，否则你永远都是见不得光的外室，就和你娘一样。原来这女人的娘也是外室啊！难怪她不知羞耻，上赶着给人做外室呢。感情是她娘教的。何止啊，她还比她娘更胜一筹呢。她娘好歹还只是个外室，只服侍一人，她就厉害了。她是勾栏院里出来的继子，可是被许多人上过了。唉，这也不稀奇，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嘛。沈南星，我要杀了你！
他双目血红，拔下头上一只金钗，将尖的那头对准沈南星就猛冲了过去。沈之意还未靠近沈南星，便被候在一旁的暖安飞起一脚踹中了心窝，吐了一口血，重重砸在了远处地上。丢出去吧，看着晦气。希望你不要让我失望才是。当沈之意丢出去后，宅子里一下子便安静下来。沈南星又抿了一口茶水，戏谑地看了一眼正准备趁着众人不注意开溜的某人。管家这是要去哪儿啊？王妃有何吩咐？管家，把这宅子里值钱的物事都拿去卖了，把这宅子也卖了，都换成银票拿来给本王妃。王妃，这不妥吧？管家的意思是，本王妃作为靖王正妃，王府的家产，本王妃处置不得。当然不是，只是小的觉得这宅子是王爷做主买的，若是要卖，好歹同王爷知会一声。卖不得。买得，王府里的资产，王妃想如何处置便如何处置。王妃一个女人，怎么比王爷还吓人？既如此，那便卖了。还有王府新兰院里剩下的值钱的物事，能卖的也都卖了。还有王府名下的铺子、庄子、良田，都卖了吧。管家越听面色越白，王妃这是要把王府的家底卖干净啊，这还得了？管家，王爷私库的钥匙在你这里吧？是在小的手中，可那都是王爷自个儿的东西，没有王爷吩咐，是万万动不得的。你放心吧，王爷要立功需要大笔银钱，正想办法筹银子呢。为这事他夜不能寐，本王妃总不好坐以待毙，总得为他谋划一番。这样，你把王爷私库的东西都换成银票，送到本王妃这里，今日便送来。他还未说完，就见管家已经两眼一翻，眼看着就要晕过去。暖安，看来管家身子不太爽利了，那这些事便由你去做吧。王爷私库钥匙这般重要的东西，管家定是带在身上，你去找找。王妃，小的可以，小的身体尚好，就不麻烦暖安姑娘了，小的现在立刻去办。说罢站起身就要走，必须得立刻马上去通知王爷，出大事了，王妃要翻天了。这般大事，管家一人怕是忙不过来。暖安，你跟着去，看看有哪里需要帮忙的就帮一把。是，王妃。暖安转瞬间就出现在了管家身旁，管家又摔了。这暖安不是他亲自带人去牙行给王妃买的粗使丫鬟吗？怎么功夫这般好了？靖王府里热火朝天的忙了起来，只是这一切，身为靖王的谢廷玉却还什么也不知道。目下正在御书房滔滔不绝，陈述他对治理凉州水患的谋略。不错，有长进。父皇，儿臣计划2日后便出发前去凉州处理水患，费用方面，儿臣预估在8万两白银左右，您看是否妥当？8万两白银够吗？回父皇，8万两足矣，给臣半年时间，臣定将凉州水患处理妥当，给父皇和凉州百姓一个交代。那怎么朕听说你的王妃在变卖家产给你筹银子呢？父皇，儿臣的王妃不懂事，想必以为儿臣这趟去凉州要花不少银子，所以才变卖家产，以备儿臣不时之需。可朕听说的是你吩咐王妃变卖家产的，说要凑5万两白银，要用于凉州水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朕倒是不知，我北越堂堂4大国之一，竟落魄到处理区水患都需要皇室亲王变卖家产了。这传出去成何体统？让其他3国如何看我北越？父皇，绝对没有这种事，这中间定有误会。按照儿臣方才跟您说的法子，8万两白银绰绰有余，哪里需要儿臣的王妃去变卖家产了？请父皇明察。哦，当真？千真万确。谢廷玉一边大声回答，一边心底恨死了沈南星。蠢货，真是蠢货！他是让他去变卖嫁妆不假，可这是能公然拿出来说的事儿吗？竟还传到了父皇耳朵里。父皇，儿臣已向上人头保证，绝无此事。儿臣2日后去凉州治理水患，您可以派当地官员监督儿臣，儿臣全部花费定能控制在8万两白银以内。空穴不来风，
你回去闭门思过吧，什么时候想清楚了，什么时候再来找朕。父皇，2日后儿臣便要出发去凉州了，这2日还有许多事务需要提前准备。行了，此事朕自有安排。父皇，儿臣还不走？谢廷玉气得手背青筋暴起，却不敢发作，在原地跪了半晌后，再生气也只能忍着谢恩离开。蠢货，已经到手的鸭子飞了。陛下息怒，您当多注意身体。无碍，这事总归是朕理亏，朕正愁该如何与他说呢，就收到了折子状告沈南星变卖靖王府家产筹银两，倒是给了朕一个借口了。只是玉儿这孩子太蠢了，与恒儿相比，他除了年龄长恒儿几岁，竟半点比不上恒儿聪慧机敏。也是，他母妃便比不得恒儿的母妃。说到这儿，他的眸中闪过一抹神伤，折子也没心思看了，他站起身来，走，去看看恒儿。六皇子自小便聪慧异常，连许太傅都时常夸他呢。这会儿啊，他当是在练字。恒儿这孩子向来不叫人操心。谢廷玉出了宫门，就坐上马车往靖王府去。一路上他越想越气，世上怎么会有这般蠢的女人，竟将如此隐秘之事宣扬得人尽皆知，还坏了他的大计。一路上便忍不住骂骂咧咧，骂了一路。跟在马车旁边走的幕僚却给他出了个主意，让他听完之后顿时怒气顿消，嘴角又扬了起来。处理凉州水患也不是什么好差事，那地方偏僻，又逢大水，定是吃的住的都很差。若真要在那里待上半年，还不知道要吃多少苦呢。说是他拿到了明威铁骑，谁还敢不将他放在眼里？女人嘛，哄一哄也不算什么，就动动嘴的事儿。他想通了各中关节，便对外头吩咐道：去净月湖订一艘画舫，喝一桌好酒好菜，再多订些烟花。天色已慢慢黑了下来，南院里已经亮起了灯笼。沈南星此刻正悠哉悠哉地坐在院中的贵妃椅上，一边吃着春杏味的水果，一边想着今日忘了跟傅九离说，让他帮他查如何能找到明威铁骑的联络人了。便是在这时，他接到了谢廷玉派人传来的消息，说今夜月色正好，适宜游湖。他已经订好了最大的画舫，在净月湖等他，不见不散。不去，谁要跟他去游湖啊？他当自己是傅九离呀。春杏却想了想，凑到他耳边小声说了几句话。沈南星就来了精神，立刻从贵妃榻上坐了起来。走，赏月去。星儿，你来了。玉哥哥，你今日怎么有空带星儿来游湖？就最后陪你演一次好了，毕竟你的义儿当时已经在赶过来的路上了。星儿是本王的王妃，本王便是再忙，也该花时间多多陪你才是。星儿，时辰不早了，咱们去画舫上吧。玉哥哥给你准备了惊喜，星儿若是喜欢，以后玉哥哥每月带你来玩。娘，您的脸怎么回事？是谁？谁竟敢打你？秋姨娘一怔，就看到女儿一身中衣，黑发凌乱地披散在肩上，连一向白皙漂亮的脸蛋也是脏兮兮的。叶儿，你怎么了？怎么忽然这般模样就跑回来了？你不怕被王爷发现了？娘，我被沈南星赶出来了。他凭什么赶你出来呀？你又没住在翼王府，他凭什么赶你？此事靖王知道吗？玉哥哥他应当不知道，他若是知晓，怎可能眼睁睁看着沈南星这般折辱于我？他定是瞒着玉哥哥的。您呢？您的脸是怎么回事？您先前去找女儿时都还好好的。沈南星，你欺负我便罢了，但你千不该万不该欺负我女儿，真当我王夏秋是好欺负的不成？娘，您的脸是沈南星打的？不是，是他身边的2个丫鬟，好像功夫很高。话说他哪来的2个那般厉害的丫鬟？是玉哥哥让管家去给他买的。靖王为何要给他买2个功夫那般好的丫鬟？这些年伺候你的丫鬟也没见过这般厉害的。我也不知道。娘，您说他是不是打心底里喜欢的还是沈南星？
他根本就从来没有忘记过沈南星，是不是？哎呀，不会的，不会的，叶儿。靖王这些年怎么对你的，娘看在眼里，他对你呀是真心爱着的。可若是他爱的是我，那这般厉害的丫鬟，他为何不给我，给了沈南星呢？娘还是觉得这里头定有误会，说不好便是沈南星的阴谋。这些年他跟着你祖父混迹在边关，见多了尔虞我诈，定是心机深沉。或者你干脆找个机会问问靖王呢，省得因为一个误会影响了你与靖王的感情。沈之意咬牙点头，是啊，他得亲自去问过玉哥哥，绝不能被沈南星那女人牵着鼻子走。于是他乖乖去洗了澡，在秋堂院好好打扮了下，化了个清纯的妆容，挽了发髻，着一身浅粉色衣裙。看我们叶儿多漂亮呀，这世上怎会有男人不喜欢叶儿呢？这时秋姨娘俯下身子，凑到他耳旁轻声耳语几句。娘，您做的稳妥吗？可会被发现？娘做事你还不放心吗？自是没有后顾之忧，你就只等着做这侯府最最高贵的嫡女吧。日后啊，待娘为你扫清障碍，你便可以风风光光的嫁给靖王了。我的叶儿天生就该室内翱翔9天的凤凰，岂能被一些渣子毁了前程？夫人，靖王府派人来邀请小姐去净月湖游湖。叶儿，你看娘说什么来着？靖王这不就来哄你来了？你的玉哥哥约你去游湖呢。娘，那我便去见玉哥哥了。急什么呀？让他等一等又有何妨？他惹你生气了，便该罚他，让他多等等才是。我怕玉哥哥等急了。怕什么呀？男人生来就是贱的，越是容易得到，越是不知道珍惜。只有若即若离才是最好的，才最是让他心心念念的细寡。你听娘的，准没错。沈之意在秋姨娘的劝说下，终于又坐了下来，高冷地对外面回道：“你去跟靖王府的人说，就说我稍后就来。”天哪，好盛大的烟火呀！好久都没有看过这般漂亮的烟火了，这定是哪家富家公子为心悦的女子所放。简直不敢想，我若是这个女子该有多幸福，太羡慕了。还管他谁放的呢？不用花银子就能看，赶紧欣赏吧。哇，像流星一般，我得许个愿，若是哪位公子为我放这样一场烟花，我一定嫁给他。就在这漫天盛大又美好的烟火中，沈之意坐着马车徐徐到来。他在马车上就已听到了众人的议论，早已羞红了脸。本来还有些埋怨，为何他还没来，玉哥哥就把烟花给提前放了。但此刻听到众人的艳目声，便觉得如此安排也很好。小姐到了。沈之意高昂着脑袋，扬起完美的微笑，缓缓来到了专门乘坐画舫的码头。靖王府的一个小厮早已等候多时。沈小姐，咱们的画舫马上就会靠岸，还请您稍事等待。为何画舫不在岸边等我？玉哥哥呢？沈小姐，王爷已在画舫上，想必为您准备了惊喜，让你流泪的惊喜哦。沈之意一听，唇角便又抿出了笑意。他看了一眼跟在自己身后的丫鬟，喏，赏你的。小厮顿时眉开眼笑起来，他连声道谢，将碎银接过，揣进了兜里。王妃说了，这女人若是给赏银，给多少收多少，不用客气。随着画舫的缓慢靠近，沈之意看到甲板上有2道并肩站在一起的模糊影子，好像一男一女。他抬手揉了揉眼睛，再看过去，就看到甲板上确实站着一男一女。虽是夜晚，他仍是轻易认出了那2道熟悉的身影。为什么？今日不是玉哥哥邀他一起游湖吗？为什么沈南星也在？这是怎么回事啊？为什么靖王妃也在画舫上？我们王爷与王妃在一起，有什么奇怪吗？还有啊，若是再让我听到你对我家王妃不敬，休怪我不客气。王妃今日变卖宅子、商铺、田地等，进了不少银子，给府里所有的下人每人都赏了10两银子，他可不得护着王妃一点儿。画舫上，星儿，此生能娶你做我的王妃，是我最大的福分。你可还记得8年前，你跟你娘要去华山寺祈福之前，你问我的话？记得。我记得，我当时问你，想不想每天都能见到我？你说等我从华山寺祈福回来，便会告诉我答案。后来，星儿，我那时候之所以那样说，是因为想给你准备惊喜。我还当你是不愿意。
那时候你快要过生辰了，我突然买了很多烟花，想要在你生辰那日给你一个惊喜，然后在那日讲明我对你的心意。可我万万没想到，等回来的却是你的灵柩。我曾无数次后悔，为什么不在你去华山寺之前便向你表明我的心意？你知不知道，在得知你还活着时，我心里有多高兴啊！沈南星抽了抽嘴角，偷偷翻了个白眼。谢廷玉一边说着这些话，一只手藏在背后，悄悄打了个手势。漫天烟火齐齐在头顶绽放。星儿，8年前未来得及给你的惊喜，我终于补给你了。今夜月色正好，星儿可愿与玉哥哥对饮一杯？沈南星方才虽低着头，可眼角余光却是透过船舱的小门，看到侍女在倒酒时，分明在酒壶里加了东西。此事定是谢廷玉指使，而他自己既不回避这杯酒，愿与他同饮，足可说明这杯中的酒里面加的是混蛋。他脑袋快速转着，正想着法子，余光忽然注意到了一道熟悉的黑色身影。就见他所在的这艘画舫的临近不远处，有一艘小小的画舫。透过小窗，从他的角度正巧可以看到那人的侧颜。星儿，你真美。说着便将手中一杯酒递到嘴边，一饮而尽。谢廷玉见他将酒喝完，面上尽是收也收不住的笑意。隔壁的小画舫里，小桌对面，工部尚书正一边两手比划着，一边嘴里滔滔不绝地说着什么。说的差不多时，便注意到黑衣男人在一杯接着一杯饮酒，顿觉有些不好意思。九千岁，若不是臣一饮酒就浑身起红疹子，臣定当与您一同畅饮，不醉不归。现因臣身体之故，不能陪您一同饮酒，让您不能尽兴，臣深感愧疚。臣以茶代酒，替凉州百姓敬您一杯。工部尚书的老家便在凉州，对9千岁此次亲赴凉州治理水患，心中感激无比。9千岁。工部尚书轻咳一声，出言提醒。就听见砰的一声响，吓了他一跳。9千岁手中的酒杯竟被他捏碎了。这9千岁，若是您非要让臣饮酒，也不是不可以。那杯酒顺着喉咙滑进胃里，整个身子便开始由内而外的燥热起来。沈南星死死掐着自己的手指，才能保持头脑的片刻清醒，却控制不住的眼神迷离起来。谢廷玉见此便知，恐怕是药效发作了。星儿，我记得你曾与我说过，你外祖父将名为铁骑的兵符给了你，对吗？对，外祖父给我了。那个丑丑的黑黑的东西还重。这兵符对我很重要，星儿可愿将它给我？我不是给你了吗？你何时给我了？我亲手给你的呀，你忘了？给我了？何时给我了？在哪儿？傅九离。然随着距离的靠近，沈之意却看得愈发清晰。他的玉哥哥此时一脸深情的要亲吻另一个女人。玉哥哥，谢廷玉！哎呦，小妹妹啊，你是在对着湖中央的画舫喊话吗？哎呦，别喊啦，咱们这是在逆风口，他们听不见的。就在这时，却见一道黑影迅即闪过，趁着所有人都未防备，一把掳走了红衣女子。暖安和暖宁守在暗处，两人面色巨变，脚尖一点就飞身追了上去。可那黑衣人的速度比他俩都快了许多，他们纵使使尽浑身力气，用上了最快的速度，竟也追不上。眼看着那黑衣人就要消失在视线中，这时只听轰的一声，又是一道黑影从一艘小画舫中破窗而出，迅即掠过二人，闪电般朝着黑衣人追去。岸边的沈之意当看到关键时刻黑衣人掳走了沈南星时，他第一时间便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兴奋，侍卫去追了，但他们的速度显然比黑衣人慢了不是一点半点。只要沈南星一夜找不回来，便会名声尽毁，看他日后还如何得意。他甚至放肆地大笑起来，可笑了一会儿就笑不出来了。他看到玉哥哥摔倒了，他被画舫上侍女装扮的女子扶了起来，他竟对那女子上下其手，然后两人就进了船舱，再也看不到了。他的视线到处乱转，忽然落在了旁边小码头旁泊着的小船上。大姐，可以将你的小船借给小妹一用吗？小妹可以付银子。哎，
举手示劳而已，要什么银子呀？快去吧。一上了画舫，他便听到了隐隐的呻吟喘息声，他面色顿时白了几分，直往船舱里冲了过去。船舱厢房内一室凌乱，朦朦胧胧晃荡着的纱帐后，隐约可看到两具交叠的身体。男人的闷哼声和女子的呻吟声夹杂在一起，让沈之意彻底失了理智，轰的便冲了上去，一把拽住女子的头发，就将她从男人身上拉下。女子一阵惊呼声，顾不得摔疼的身体，匆忙逃离。一儿，你怎么来了？沈之意并不说话，眼泪如断线的珠子般一颗颗从眼眶里砸出来。谢廷玉心一痛，张开双臂就将她牢牢禁锢在了怀里。一儿，对不起。沈之意依然不说话，任由他抱着。一儿，我中了药。沈之意心里很痛很痛，毕竟谢廷玉至今为止除了他从未碰过其他女子。玉哥哥，一儿知道。他说着，终是两手回抱住了高大挺拔的男人。这一切都是沈南星的错，是那低阶侍女的错。谢廷玉经过刚刚与画舫侍女的发泄，那股子燥热与冲动本来已降下去几分，可这会儿闻香软玉在怀，他体内本来已经降下去的燥热一股脑的又铺天盖地袭来。一儿帮我。然后就再也忍不住亲上了他的白皙修长的脖颈，整整一夜未曾停歇。黑衣人身形极快，怀中抱着红衣女子依然快如闪电，可才掠出不足100米，听到了身后方向传来的破空声。放下他！你是他什么人？傅九离。随着女子的声音，两个男人都怔了一瞬。傅九离。黑衣黑发的男人眸中氤氲的怒火更甚，抬手就一掌向黑衣人打去，眼看就要打到他，却见黑衣人将女子往前一抛。傅九离面色陡然一变，急忙收力，双手接住了女子，将她抱了个满怀。再一看去，哪里还有黑衣人的影子？你看清楚是谁了吗？你就气。却在低头间，唇角被女子的红唇快速啄了一下，让他的心跳停了一瞬。傅九离，不是。他撅着嘴还想亲她，被他用手掌堵住了嘴。傅九离，帮我。你被下药了，你忍着点，我带你去找大夫。说罢，他抱着女子飞身而起，就急速朝城内掠去。一路上，女子一点都不安分，稍稍不注意就被他亲了脸，亲了脖子，啃咬着，任他如何训斥，硬是不肯松口。男人身体一阵陌生的颤栗，随着小腹处陡然升起的灼热，某处竟竖了起来。男人的脸青一阵白一阵，眼神有一瞬间的迷惘。再看怀中的女人，只见她眼神迷蒙，满脸通红，俨然已是完全失去了理智。他脚步一顿，他中的怕不是一般的药物，城里的大夫怕是也没法子。谢廷玉竟敢给他用如此歹毒的药！可便是再气，当下也没了法子。略一思忖，他抱着女子转身朝幽冥谷的方向掠去。好不容易到了幽冥谷，两人的状态都不太好。哎，看你这模样，老夫还以为你也中了药。少废话，快看看他被人下了那种药。说着，他就越过老人，将女子抱进了屋里小榻上。你小子懂不懂礼貌？现在是你有事求老夫，去给老夫倒杯水来，老夫渴了可诊不了病。傅九离无奈，将女子平稳放在小榻上后，就准备出门去打水。你别走，傅九离。啊，你让开，老夫看看。傅九离不让，他将女子抱在怀中，按住她一只手，又握着她另一只手递给老神医。把脉。老神医没好气地瞪了男人一眼，还是将两指附上了女子的脉搏。片刻后，眉头就紧紧皱起了。如何？他中的是回春香，只是这药早已在100年前就被全面销毁禁用了。这在哪个国家都是禁药，没想到北越竟还能找到这药。能解吗？能，只要与男子阴阳相合，连续数十次之后，便可不药而愈。傅九离的脸又黑了。若是老夫没认错，踏上这女子如今当是靖王妃吧，带她去找靖王不就行了？不用此法，可有别的法子？
他与靖王是夫妻，为何不能用这个法子？若是不能与男子行阴阳之事，他便只能爆体而亡了。你瞧他已经快撑不住了。除此之外，还有别的法子吗？没有。回春香的药性太猛了，一般的法子收效甚微。除非什么？幽冥谷后山石洞里有一潭寒池，若在里面泡上12个时辰，应当是可以解毒的。寒池在哪儿？现在就去。等等，你是不是心悦于他？男人浑身一震，沉默了良久。这与解毒有何关系？既然你不愿靖王帮他解毒，老夫看着这女娃娃，恐怕心里是喜欢你的。若你也心悦她，你何不亲自帮她解毒？看你这身强体壮的，数十次，应当问题不大。傅九离，我难受，你帮帮我。女娃娃，你心中所爱到底是谢廷玉还是傅九离？傅九离。傅九离呼吸狠狠制住，他只觉自己的心被什么东西在里面狠狠搅动一般。南星怪，我们去泡寒池。我说小子，明明你就能帮着女娃娃解毒，她也愿意让你帮她，且老夫看你也不像不在意她的样子，为何就非得去泡着寒池呢？哎呦，你可别小瞧了我这寒池，那可是有着天然的地形，日积月累，怕是历经1000年才形成的天然寒池，比一般冬日里的池塘可是要冷上许多。若是泡上12个时辰，虽能解毒，对身子可损害不小，尤其是女子。你当真考虑好了？什么损害？你不能治？若是普通的身体虚弱之症，老夫自然是能治的。但女子若在寒池泡上12个时辰，有极大可能伤了身体本源，导致此生再也无法生育。对此种症结，老夫却不善于此。见男人脸色显然白了几分。哎呀，女娃娃就算是在寒池泡上12个时辰解了毒，一夜未归，名声也保不住了。倒不如你给她解毒，还不至于让她损伤了本源。这女娃娃还未经过人事，你记着动作要放温柔一些。就是今夜过后，她在靖王府怕是无法立足了。不过这就是你与这女娃娃的事了，老夫就管不着了。若是你不喜欢她呢，现在就将她送去找靖王，也当是来得及。总之呢，为这女娃娃着想，尽可能还是别泡寒池了。男人眸中暗云翻滚，铺天盖地。他怔愣了好一会儿。你中了那种药，需要与男子圆房才能解。我送你去找靖王可好？不要靖王，我要傅九离。好，不去。那便快回去吧，老夫那后院里有3间厢房都空着呢，你们便去那儿。老夫保证在你们解完毒出来之前，不让任何一人打扰到你们。走了2步，身后未听到脚步声，老神医回过头，就见男人抱着女子仍然站在原地。走啊，怎么磨磨蹭蹭的？哎呦，你不急，女娃娃都等不及了，快点的呀！带路，去寒池。为何？我不行。你们去吧，不会有人来打扰。傅九离抱着女子进入洞中，入目是幽暗狭长的小道，沿着小道又走了约莫1刻钟。女子双手环着男人的脖子，许是感受到了冷意，稍稍缓解了体内燥热。穿过一道石拱门，眼前豁然开朗，出现了一个明亮的小空间。这应当就是老神医口中的寒池了。考虑好了吗？女子此时在冷意的浇灌下，体内燥热缓解了一瞬，意识也清醒了几分。什么？你中了那种药，若要解毒，需与男子圆房，或在这寒池泡12个时辰，你选哪个？我选寒池。若是泡了寒池，有很大可能会导致此生无法生育，你可知晓？你可以重新选。若我选了与男子圆房，你会如何做？傅九离沉默了。沈南星等了半晌，未等到他说话，他垂下眸子，掩饰住里头控制不住的浓重欲色，挣扎着从男人怀中下来，便毫不犹豫跳进了寒池。南星，
傅九离心里一沉，眼睛看过去，果然见女子紧紧地皱起了眉头，发出了痛苦的呻吟声，整张脸泛白，皱成了一团。他毫不犹豫，迈步踏入了寒池里，顾不得浑身上下席卷而来的刺骨的冷，快速来到女子身边，将她紧紧抱在了怀里。他运行起周身内力，用温热的体温环抱着她。慢慢的，许是不再冷了，女子颤抖的身体终于慢慢平静了下来。可随之而来的是她由内而外散发的火热欲望再次来袭。她面色潮红，再次失了理智。南星，你清醒点儿，你的手别乱动，别拖。可无济于事，紧接着女子白皙的脸蛋便紧紧贴了上去，红唇在那片墙一样厚重的胸膛上亲着啃着，她竟也热起来，与女子肌肤相触之处只觉清凉舒爽，心底并不愿与她分开。就在这犹豫之际，女子不知何时腾出了一只手，在自己面前一扯，浅黄色肚兜便被她解开，随着水飘向了远处。如此，两人便以坦诚相待。沈南星，你……话却没有机会说完，因为女子的红唇摸索着，终于找到了他的唇，便急切地贴了上去。男人再也忍不住，大手扶住她的后脑勺，反客为主，攻城略池，吻，一路向下，不够，还不够。沈南星像缺水的鱼儿般，高高的扬起脖子，拼命与男人挨得更紧更紧。两人都在急切地不断地靠近对方，直到女子的手摸上了男人的腰间，亵裤的边缘，可才往里不足半寸，男人浑身僵住了，脸色煞白，猛地抬手就将怀中女子推远了。女子乍然受力，整个人不受控制往后倒退，最后砰的一声撞在了池子的石壁上，发出痛苦的呻吟。对不起。沈南星被背上突如其来的疼痛和骤然失去热源包裹后寒池水的冰冷刺激，这会儿是彻底清醒了过来。你别用内力了，说是不冷便没效果的。你上去吧，不用陪着我。男人未说话，并未离开池子，却不敢再靠近女子，而是到女子对面的位置，靠着石壁闭上了眼睛。两人遥遥相对，不多时面上都附上了寒霜。不知过了多久，女子哆嗦的颤音响起在这方小空间。傅九离，这一次你会对我负责吗？良久的沉默，久到沈南星都怀疑男人是不是睡着了，根本没听见他的声音时。你当真不喜靖王了？不喜。男人又沉默了。分明几日前他还满心欢喜的要嫁给靖王，可他在重要之际神志不清时，嘴里念着的却又切实是他的名字。若你果真这般想，我会帮你与他和离。今日之事，仅你我知晓，不会传出去。若是你日后遇上心悦的男子，我也会帮你促成姻缘。无论我看上谁，9000岁都有本事将那人娶了我吗？是。我看上了傅九离，凡景9000岁，帮忙从中周旋，将他娶了我，可好？莫要胡说。 9000岁方才不是说，任我看上谁，都能叫他娶了我吗？如今才过了片刻，9000岁就已反悔了吗？这你竟不知，9000岁的话，原只能维持片刻。我是无根之人，此生注定不会娶妻，还请沈小姐另择良婿。我不介意，你不是也说了，今夜过后泡完寒池，我便会身体亏损，不能再生育。且与靖王合离之后，我变成了下堂妇。试问有哪家青年才俊愿意娶个不能生育的下堂妇？我明白了，我原也配不上9000岁，是我痴心妄想了。不是妄想，沈小姐很好，是我配不上你。沈小姐请勿妄自菲薄，京中有许多优秀男子都仰慕沈小姐，沈小姐定能遇到属于你的良人。他们真看得上我？看得上。那你呢？你看得上我吗？看得上。那你3年。什么？若是3年后，沈小姐仍未看上任何男子，仍然不愿嫁给我，那我便亲自上侯府求娶。若是在这之前，沈小姐有了心悦之人，
咱们这个约定便作废。沈小姐以为如何？沈南星心底顿时雀跃起来，忽地起身，灵活的像鱼儿一般，转瞬间就游到了他面前。看着男人诧异的眸，他扬起脑袋，伸出双手捧住男人的脸，就快速的在他唇上印下一吻。沈小姐这是做什么？3年也太久了，到时我都成老姑娘了，要不3个月好不好？女子声音娇软，试探着问，却只听到男人粗浅的呼吸，并未听到他回答。就3个月嘛，好不好？听着女子撒娇，男人心中陡然生出一阵麻痒，心一软，险些就忍不住要答应了她。不好，就3年，若是沈小姐不同意，那此事便作罢。我同意，我同意还不行吗？还有，这3年之间，你要与我保持距离，不可再如此动手动脚的。为什么？我自己的未婚夫，我自己还不能碰了，这是何道理？你见过谁家定亲了，还未成亲之前就拉拉扯扯了？何况你我并未定亲，只是口头约定，我们……那等我与靖王一和离，我便叫祖父突然去向你提亲，你动作可要快一些。靖王总是想占我便宜，他还给我下药。若是和离太难的话，让他休了我也是可以的，我不在意。我在意，休了你，他也配。我未婚夫说的对，他不配。我的意思是，这3年我与你并无关系，若3年后你未嫁，且仍对我有意，我们才……明白吗？你方才那般对我，你都看了摸了也亲了，现在你说与我并无关系，你见过谁没关系就这般的？傅九离张了张嘴，一时间竟不知道说什么好，便避开了这个话题。你去那边待着，你与我太近了，会影响解毒效果。沈南星面色一僵，他低着头转身便游走了。等到他老老实实去了池子另一边安静地泡着了，傅九离才缓缓吐出了一口气。他亲了他一口，抱了他一下，他的身体竟产生了异样的陌生的反应，让他口干舌燥，小腹灼热发紧，满脑子只想将他狠狠按进怀里欺负他。男人一时间只觉得自己非常的可耻，心底满是对自己的唾弃。8年前挨了那一刀，他如今竟还敢肖想这种事情。傅九离垂下了眸子，眼底再次被无边的黑暗淹没。谢廷玉离开画坊后，第一时间就去了田宅，同时派人去离王府打听9000岁的下落。未曾想到了田宅之后，来开门的竟是一个陌生男人。你是谁？为何会在此处？哼，这位公子说话倒是好笑啊！这是我家，我不在这里该在哪里啊？你胡说八道什么？这里怎么可能是你的家？沈之玉在哪里？叫他出来！这位公子，这里就是我家，你若是敢擅闯，我就去报官。哼，你个姘头还敢报官？他不过就是睡了个侍女，他竟敢给他戴绿帽子！他气得发抖，一个用力就将陌生男人推得摔在了地上，就带着侍卫往里面闯。沈之一，沈之一，你给我出来！啊！杀人啦！有人擅闯民宅，杀人啦！救命啊！杀人啦！京城本就四处都有侍卫巡逻，此时正巧有一队巡逻队就在附近。此刻听到呼喊声，便急急朝着这边跑过来。什么人生事？官爷，有一队不知道哪儿来的人马闯进了草民的家里，他们还将草民打成这样。他们又去卧房了，草民的妻子正在沐浴啊！此时带队巡逻的正是兵部侍郎石磊，一看此等情景，二话不说，手一挥就带着巡逻队冲了进去。谢廷玉暴怒地带人闯进去之后，从侍卫手里拔了一张长剑，就往厢房而去。见厢房门关着，他一脚将门踹开，就听见一阵女子惊呼声。女子坐在浴桶里，双手环胸，惊慌失措地看向门口，见一个陌生男子手持长剑站在那儿，顿时吓得失声尖叫起来。谢廷玉懵了：“你不是伊儿？伊儿呢？你们把伊儿弄到哪儿去了？”女子可听不进他说什么，只是不停地尖叫着：“阿妹，你没事吧？阿妹！”这时，先前开门的男人狠狠推了谢廷玉一把，冲了进来。见此情景，顿时气血上涌，张开双臂拦在浴桶前。还不出去！你们还想怎么样？放肆！
退下。说完，带头转身出了厢房，一抬眼就看到了黑面的兵部侍郎石磊。谢廷玉一时只觉得尴尬。哼，臣倒是不知，靖王还有私闯民宅、偷看良家妇女沐浴的嗜好。石大人，此事有误会，咱们先离开这里，回头本王再单独解释给你听。以我北越国律法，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靖王莫不是想贿赂臣，想让臣徇私枉法？谢廷玉的脸青一阵白一阵，以他对石磊这块臭石头的了解，此时若不将事情当场说清楚了，他说不好还会当场逮捕他。石大人，这其中确有误会，此宅是本王几年前购置，实属靖王府产业。本王的宠妾喜欢这宅子，这段时日便一直住在这里。今日本王如往常一般过来，开门的却是陌生人，本王担心宠妾出了什么事，一时情急，这才闯了进来。还请石大人明察，为何本王的宅子里会住进旁人？此时外面围观的人群中冒出一个声音：啊，这宅子昨日就卖了呀，售价比日常价格低了一半，若不是银子不够，我都想买呢。哼，我倒是银子够，可就回家取了个银子的功夫，这宅子便已经卖掉了，真是便宜了郑家两口子了。本来还挺羡慕他们，可如今靖王府前脚卖了宅子，后脚靖王又带人闯进来，口口声声说宅子是靖王府的，还闯到人家厢房里去。嘿嘿，哎呀，真是不守信用，郑家两口子算是倒了血霉了。卖了？可有凭证？就在这时，郑家男人安慰好妻子，驼着背从厢房走了出来。石大人，草民郑二昨日用了全部身家，还找朋友借了些银两，才堪堪买下了这栋宅子。这是房契，请您过目。今日靖王未经草民与家人允许，擅自闯入草民家中，不仅打伤草民，还侮辱草民的妻子，请石大人为草民做主啊！这不可能！谢廷玉快走两步，趁着石磊去扶那男人，一把从他手中抢走了房契。不可能，不可能！叶儿绝不可能卖了这宅子。他走过去抓住郑二的双肩，神色颇有些癫狂。老实交代，这房契你从哪儿来的？是不是偷来的？靖王休得无礼！靖王，先皇遗言，北越国无论君臣都应爱民如子，你竟敢公然对北越百姓动手，是不敬先皇吗？是借民欺骗本王在先。说，你把叶儿弄到哪里去了？还不把他救出来？靖王，这宅子是如何来的，自有官府定论，不得欺辱百姓。请靖王跟本官走一趟。是。两个侍卫来到了谢廷玉两侧，朝外伸手。石磊，你个昏官，分明是这贱民偷了本王的房契，又掳走了本王的女人，你还包庇他？你若是敢动本王的女人一根头发，本王定叫你生不如死。这时人群中突然冒出一道突兀的声音：我昨日看到一个女人被从这宅子里扔出来了，不知道是不是靖王宠妾呢？婶子，你也看到了？我也看到了，是被靖王府的小厮丢出来的。那女人只穿着里衣呢，可惨可惨了。是呀，衣衫不整就这么被丢出来了，灰头土脸的，也不知道有没有地方去。哎，不过你怎么知道丢她出来的是靖王府的小厮？会不会是认错了？嗨，绝对不会认错，我不认识小厮，但是我认识靖王府的管家，他时常到我三舅家的米粮铺子里采购粮食，我见过几回便认得了，我亲眼所见，就是他指使那两个小厮将那女人丢出来的。叶儿被丢出来了，还只穿着礼仪，还是管家指使靖王府的小厮干的。谢廷玉最后是在一座小院子里找到的沈之意。玉哥哥，你怎么来了？谢廷玉心疼的几乎无法呼吸，上前一步，一把拉过女子，就将她按在了怀里，紧紧抱着她。对不起，叶儿，玉哥哥让你受委屈了。沈之意并未说话，只是任由她抱着。谢廷玉一低头，就看到了女人修长脖颈上的点点红痕，让他很容易就联想到了昨夜二人抵死缠绵的疯狂。心念一动，他将她打横抱起，急不可耐地踢开厢房的门，将她轻轻放在了床榻。男人急不可耐地啃咬着她的红唇，得到了女子的热烈回应，而后便是顺理成章地一路向下。2个时辰后，太阳渐渐西斜，床榻上的动作才慢慢地归于平静。男人许是过于劳累，此时已经是呼吸均匀，显然是睡着了。女子慢慢地将自己从他身上抽离，又从地上捡起衣衫穿上，忍着浑身的酸软去了小厨房。
谢廷玉醒过来时，下意识往旁边一看，发觉床榻上只有自己一人时，他忙掀开被子起身，就听到了外面窸窸窣窣的声音，同时闻到了饭菜的香味，慌乱的心便平静了下来。待穿好衣裳来到院中，就见院中的小木桌上已经摆上了精致的4菜1汤，还有1壶酒。玉儿，玉哥哥，吃饭了。来了。两人互相给对方夹菜倒酒，说说笑笑，仿佛回到了若干年前。直到木桌上杯盘已空，天色也渐渐暗了下来。玉哥哥，你回王府吧，莫让你的王妃等急了。你跟我一起走。不了，我还是喜欢住在这个小院子里。虽说小是小了些，但我想住多久都可以，不用担心被人赶。玉哥哥今后若是想一儿了，可以随时来这里，一儿永远都在这里等着玉哥哥。你把自己当成什么了？若是我一直不来呢，你打算如何做？我不会的，玉哥哥你肯定不会忘了一儿。那我若就是忘了呢？若是玉哥哥真的忘了一儿，那便如何？那一儿便只有青灯古佛，了此一生。一句话说完，女子便捂着嘴，不住地啜泣起来。我的傻一儿。女子在他怀里泣不成声。人生得一儿如此女子，夫复何求？你跟我回王府吧，给我些时间，我会娶你为晋王正妃。可你已经娶了南阳侯府嫡女啊，她身份高贵。她不配。沈之意最终还是跟着谢廷玉回了晋王府，只是在进门时，他怯生生地拉着谢廷玉的衣袖，顿住了脚，并不往里走，身体微微颤抖着。一儿，怎么了？不知姐姐可回来了？姐姐？就是王妃姐姐。我以后都会听姐姐的话，不惹她生气。只要她允许我待在玉哥哥身边，不赶我走，我会好好伺候玉哥哥和姐姐的。谁用你伺候他了？没谁。可若是我不讨好他，他又把我赶走怎么办？我只想跟玉哥哥在一起，只要他愿意让我待在玉哥哥身边，便是为奴为婢都是可以的。玉哥哥你放心，我会跟嬷嬷学习怎么伺候姐姐，只要让姐姐高兴了，她兴许就不会赶我走了。女子说着便抬起头来，抬手拭干眼泪。玉哥哥，我们进去吧。你不用去讨好他，你也用不着伺候他。这个王府是本王的，他还没资格赶走本王的女人。说完便将女子打横抱起，两人径直朝着新兰院而去。可让二人都没有想到的是，从前金碧辉煌的新兰院如今竟黯然失色，变得灰扑扑的，里面竟像是遭了贼般，一应字画瓷器玉器全都消失不见了，竟连院子里的树也被挖了，还有屋里屋外的花草，屋里的屏风甚至桌椅床榻通通都不见了，就连厢房里那地上铺的玉砖也被撬了。再一抬头，屋顶的琉璃瓦也被掀干净了。这他回头看了一眼谢廷玉。玉哥哥，我们的家没了。沈之意这次是真伤心了，他气血攻心，竟吐出一口血来。一儿，滚叫何在？叫他滚来见本王。没多久，须发皆白的中年管家就战战兢兢地跪在了灰扑扑的新兰院里，瑟瑟发抖。此时见王爷发怒，他颤颤巍巍从怀里摸出了一个盖着四方钱庄大印的银票，递给了他。王爷，这是王妃吩咐小的，要亲自交给您的。谢廷玉沉着脸接过，看了一眼，却是5万两白银的大额银票，心里稍稍舒坦了些。新兰院这是怎么回事？啊，这张银票还不能说明问题吗？回王爷，新兰院的东西也都是王妃吩咐拿去卖银子了。那银子呢？管家又是一愣，难道王爷没仔细看他给他的银票？王爷您看看，您手上拿着的是什么？你的意思是说，这5万两的银票是变卖新兰院的东西得来的？不是，光变卖新兰院的东西哪里够啊？
不止新兰院，还有王府名下的庄子、铺子、良田，还有田宅啊，对，还有王爷您的私库也卖干净了。你说什么？谢廷玉又是恼怒又是不敢相信，他强压着滔天的怒火，与管家确认。这还不够呢，王妃把他住的南院里好些物事也拿去卖了，这才凑够了这5万两呢。谢廷玉仿佛听到了脑中什么东西断裂的声音，一时间只觉得天旋地转，头几乎要炸了。合着你们是把王府卖空了，才凑的这5万两白银？王爷，这都是王妃吩咐的，说是您急需这5万两白银，小的不敢不从啊。莫非这都是王妃杜撰的？您其实并不需要这5万两白银。哎呀，王妃说了，您要是有意见，只管找她去，莫要牵连了旁人。王妃何在？啊，昨晚不是您自己要王妃去游湖了吗？您自己都不知道，小的如何知道？王妃昨夜跟您去净月湖游湖了，至今未归。至今未归，至今未归。一想到那女人昨夜中了药，在他怀里意乱情迷时，嘴里竟喊着那阉人的名字，接着又被黑衣人掳走。来人，把管家拖出去杖毙！王爷，小的都是听命行事啊，这一切都是王妃指使小的做的，就因为她是您的王妃，小的才不敢不听她的话呀。而且王妃说，您急着要用这5万两银子，甚至为此夜不能寐，小的也是想着为您分忧啊，王爷啊，您大人有大量啊，就算小的哪里做错了，您就看在小的这么多年为王府尽心尽力的份上，饶了小的这条贱命行吗？王爷，饶了小的这条贱命吧。2个侍卫本已上前，可见王爷未在发话，他们也不敢妄动，便只能等着。老管家见王爷虽不理他，却也未再继续下令，心里知晓自己这条命算是暂时保住了。王爷，是王妃说，她是王府的当家主母，王府的产业，她有权处置。若是您为此事生气，何不等王妃回来，您与她当面说。她不会回来了。管家一脸懵，听不懂王爷说的不会回来是什么意思，一时也不知该作何反应，只愣愣地跪在那儿，双手还抱着王爷的腿。行了，新兰院的东西都卖到哪里去了？能赎回来的通通赎回来，赎不回来的就买更好的。啊！管家又是一愣，昨日才忙前忙后的卖了，今日又要赎回来，这样折腾一趟，恐怕要折进去不少银子，还不快去！管家身体猛地抖了抖，急忙爬起来出门去了。玉哥哥，这些东西卖了也就卖了，叶儿不要这些也没关系的，你筹这些银子定有用处，可别浪费在叶儿身上了。那些都是叶儿喜欢的东西，玉哥哥自然要给叶儿保住。可是银子，沈南星回不来了，他的嫁妆丰厚，日后也算是王府资产。男人眸中闪过一抹阴狠，那女人身中回春香，如今一夜未归，要么便已暴体而亡，要么便是与野男人苟合。无论是哪种情况，她的嫁妆还有明媒铁骑都将名正言顺归她所有。启禀王爷，王妃回来了。幽冥谷随着在寒池中待的时间越来越长，女子白皙的小脸上附上了一层寒霜。她先前还与他说几句话，后来便不说了，好歹呼吸还是平稳的，可如今怎么呼吸声听着如此微弱了？只犹豫了片刻，他就动身朝他游了过去。就在快要到他身边，却正好看到他面无血色，毫无生机般朝着寒池中滑了下去。傅九离瞳孔剧烈收缩，箭一般掠了过去，一碰到女子身体，男人便不自觉哆嗦了一下。他怎么冷成这样？怎么比我冷这般多？他一时间什么也无法考虑了，他立刻运行起周身内力，将她紧紧抱在怀里，用暖意包裹着她。冷。听到女子喊冷，男人便将她抱得更紧了些，可她仍在他怀中瑟瑟发抖。好冷。他呢喃着，拼命朝她身上靠，要近一点，再近一点。两人的衣衫实在太过碍事，总是挡着他与她靠近。沈南星有些生气，便没头没脑的在他身上乱蹭乱拉，费了好大力气，总是将他胸前的衣衫蹭开了。傅九离浑身都僵硬了，他的手抬了抬，想将他的脸推开，可看着他那迷离眷恋的模样，
最终他只是轻叹了口气，手又放下了。可谁曾想，他安分了没一会儿，便又不知足了。趁着他未注意，猛地2只手一用力，竟再次将他的衣衫剥掉了。他的中衣早已被他撕碎，本就只剩下一件外衫披在身上，这下被他一脱，上半身便又不着寸缕了。沈南星，你放开！沈南星，傅九离，我好冷啊！傅九离深深叹了口气，拿他毫无办法，只能将头扭向一边不看他。沈南星，你做什么？男人的心跳几乎要停止了，他的触感从未如此清晰，肌肤相触之地处处着火，他的大脑一片空白。沈南星，你放开！可女子紧紧抱着那热源，小脸贴在他精壮的胸膛上，只觉得又舒服又安心。不放！你不知羞！就不知羞！女子嘟囔着，毛茸茸的脑袋还在他胸前蹭了蹭。别动！男人呼吸粗重，身体轻颤，眸底已是一片燎原墨色，他已经快要控制不住了。他用尽自己最后一丝清明，一掌将他劈晕了。主子，你醒了。沈南星皱眉，入目便见自己是在一个陌生的小房间里。神医，我们家主子醒了，您快来看看。哎呀，来了，急什么？丫头，可有哪里不舒服？他呢？哎，老夫问你身体哪里不适，没听到吗？那我问您他在哪里，你没听到吗？老神医瞪了他一眼。你不说名字，老夫怎么知道你说的他是谁呀？沈南星不说话了，一双黑眸就这么安静地看着他。哎呀，我说你这个女娃娃，怎么这脾气秉性跟那小子一个样，都是那样令人讨厌。他走了。见沈南星不理他，他偷瞄了他一眼。他把你一个人扔在我这儿了，他不要你了。主子，为了避免麻烦，9000岁先离开了。嘿，你看，我就说他不要你了吧，他嫌你麻烦，自己先走了，把你一个人丢我这儿了。沈南星兀自低头喝着水，并不搭理他。他此刻药效当时已经完全解了，神志非常清醒，清醒到他能清晰记得昨夜他在画舫上是如何察觉他在附近，如何故意喝下了那杯酒，如何被黑衣人掳走，又是如何被他救回带到幽冥谷，然后2人在寒池里，他竟羞耻感后知后觉地蔓延了他全身，只觉脸上烫烫的。也幸好他此刻不在这里，说实在的话，当真是没脸见人了。老先生，您快给我家主子看看，好端端的怎么忽然发热了？老神医只瞟了他一眼，也语道：你家主子可不是发热，他是想那小子了。这地方沈南星是半刻也待不下去了。那娘，我们走。主子，暖安去给您煎药了，看这时辰应当是已经快好了。您泡了这么久的寒池水，身体要紧，您好歹把药喝了咱们再走啊。9000岁特意叮嘱了，得让您喝了药才能离开。好。你这女娃娃怎么就听不得别人说实话呢？听2句实话就闹着要走。哎，你既不爱听实话，老夫不说就是了。手伸出来，老夫给你把脉。不必了，我已无事了。你的回春香确实解了，老夫看看你旁的情况。想起那小子临离开前与他说的话，老神医就气不打一处来。九黎曾听说文香夫人极善女子之症，您与她素来交好，若能共同钻研，这小小的不育之症定能轻松治好。轻松治好？轻松治好？他说的倒是轻松啊，还素来交好。他明明知道他与文香那老女人有仇，老死不相往来，还这般说，气死他了，气死他了。嘿，你不让老夫诊脉，就不担心真得了不育之症？左右我此生也不打算怀孕生子，这不育之症得了也便得了吧，不碍事。丫头，你与那小子多大仇啊？你要让他绝后啊？您不知道？啊，老夫不知道什么？您不知晓他是何身份？是他不能生，又不是他不愿意生，如何就成了他狠毒了？啊，他是何身份？他不就是……老神医说了一半就停了下来。是啊，他怎么又忘了？那小子如今可是北越国权倾朝野的9000岁，是太监。
若这女娃娃真给他生了孩子，便是欺君灭族的大罪。倒是老夫疏忽了。只是丫头，你要不回头劝劝那小子，这北越国的9000岁，他是非做不可吗？行吧，我回头帮你问问。这已经是太监能做的最大的官了，还有更好的选择吗？这老头说话颠三倒四的，难不成傅九黎不做9000岁，他就能给他生孩子了？莫名其妙。沈南星还急着离开，便随便敷衍了老头2句。他中了回春香一夜未归，还不知京城得传成什么样了。黎王府，黑衣黑发的男人坐在案前，听着冷风禀报：沈小姐已经平安回到京城了。他果然派袁安去打探了消息，让郑儿收了银子，也已经按照我们的意思改口了。那黑衣人有消息了吗？江湖上的门派，属下都查了一遍了，这人不属于任何门派。主子，请容属下再去打探。去吧。傅九黎垂眸回想着那日黑衣人的一举一动，那人对南星没有恶意，甚至好像认识他，看到他来就将人直接给他了，就像是对他很放心。至于在那个时候掳走南星，应当是不想让他被谢廷玉玷污，但是又放心的把身中回春香的南星抛给他，是因为他是太监，所以放心。这人会是谁呢？谢廷玉见到沈南星时，他正斜靠在正厅的主位上，悠闲的小口喝着茶水，2个小丫鬟正在给他按摩小腿。他一瞧见他那样子，怒火便蹭蹭直冒。果真是在军营里待久了，行事举止与那些兵有些一般，粗俗不堪，这哪里还有半点大家闺秀的样子？沈南星！女子本半眯着眸子，不知在想什么，此时似乎被吓了一跳，手中的茶杯一个没拿稳，便飞了出去，正好连着茶水一起直直地砸在了怒气冲冲的男人身上，正中脑门。吴王爷！跟来的小厮惊呼一声，连忙伸出手就要用袖子给他擦干净。滚开！哎呀，这茶杯怎么这般不长眼，竟飞到王爷身上了？沈南星，你还有脸回来？王爷这是哪里话？这里是本王妃的家，本王妃回来有什么问题吗？哎，王爷怎么没带着你那继子一起来呢？莫非那继子是因为自卑自己的低贱身份，不敢来见我这个王妃？哦，也是，本王妃的身份可比一个继子高贵多了。沈南星，你还要不要脸？堂堂南阳侯府嫡女，一口一个继子，也不嫌丢人。王爷都在大婚之夜委身继子了，如今不过几日功夫，又违背自己的诺言，众目睽睽将那继子抱了回来。王爷做的倒是不许人说实话了。一儿不是继子，若你再如此说他，休怪本王不客气。好吧，王爷说不是就不是吧，反正本王妃从未见过哪家好人家的姑娘会无名无分便与男人苟合的。那还不是因为你占了他的位置？那你休了我，我给他让位。你！谢廷玉气得一滞，却又忽然想起了什么，他嘴角扬起一抹笑。我说你怎么急着激怒我呢？是昨夜被贼人玷污了身子吧？你想让本王休了你，如此一来，你这丑事便不会被发现了。告诉你，休想！看来你也没那么爱你那继子嘛。本王妃都愿意让位了，你却舍不得本王妃啊！那继子也是可怜，心心念念想要的东西，本王妃看不上，王爷都不肯给他。他还真是瞎了眼，看上王爷这种忘恩负义之人。沈南星，你少在那里挑拨！你身为靖王妃，如今被贼人玷污，不自杀谢罪，还有脸回来？你说，若是本王将你被玷污、一夜未归的事抖出去，你这条命还能不能保得住？王爷想要什么？名为铁骑，只要你把名为铁骑的兵符给我，我可以当这件事从未发生过，甚至可以帮你隐瞒。王妃觉得如何？不如何？告诉你，不可能。名为铁骑，我死都不会给你。你就不怕本王将你失了清白的事禀报父皇？到时，你便只有以死谢罪一条路。谢廷玉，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这是什么？谢廷玉下意识看过去，赫然一粒朱红的手工纱。这怎么可能？
你不是中了回春香，你既没死，怎么可能还是处子之身？王府里的小厮丫鬟都知道，我被9000岁救下，他送我去了幽冥谷，是老神医救了我。就你这个王爷不知晓，或者说不想知晓，只愿相信自己的王妃已被外人玷污，好达成你不可告人的目的。去啊，你去禀告陛下，好叫陛下知晓你宠妾灭妻，看那继子会是什么下。谢廷玉，你干什么？你放我下来！沈南星正说着话，忽然身体悬空，竟被男人打横抱起，就大步往内室走去。你是本王的王妃，你说本王要干什么？你不是要用你的手工杀威胁本王吗？好叫父皇知晓本王宠妾灭妻吗？你不就是怪本王冷落你，未与你圆房吗？本王现在就满足你。谢廷玉抱着女子，几步就走到了正厅旁边的耳房，将她扔到了床榻上，紧接着就扑了上去。沈南星本想用力将她推开，却发现自己可能是因为泡了一整晚寒池的原因，刚解完毒，身体还虚弱着，根本就使不上力气。男人的胸膛就像铁一样压了下来，他甚至撼动不了半分。看着女子在身下挣扎，谢廷玉冷笑：装什么？这不就是你想要的吗？谢廷玉，你放开我，放开！沈南星慌了，暖安被他派去找傅九离了，暖宁去给他打探消息了，春杏去给他煎药了。现在外边的都是靖王府的丫鬟，他们根本不敢插手，也不会插手。不对，还有小桃！沈南星眼睛一亮，大喊起来：小桃，小桃救我！小桃不会武功，但进来捣下乱，拖延下时间也是可以的。暖安、暖宁都已经走了有一阵了，应当快要回来了。小姐，却正好看到王爷将小姐整个人压在身下，他顿时脸色爆红，他何曾见过此等场面？正犹豫着，就看见王爷回头看了他一眼，吓得小桃转身就跑了。小桃，小桃！任小姐在后面如何喊着，小桃也听不见了。她的心砰砰直跳，一口气跑到院子外面，只是才站了一小会儿，气儿都还未平息下来，就见小姐的新丫鬟暖宁飞身进来。小桃，你站在外面做什么？主子呢？暖宁姐姐，小姐和王爷在。说着又跺了跺脚。哎呀，小姐此时不方便，咱们在外面等着就是。可暖宁耳力极好，与小桃说话时便已听到了一丝异样的声音，好像是主子，便飞身朝正厅中闯了进去。耳房内，谢廷玉已经邪笑着扒开了女子胸前的衣襟，露出了女子莹白光滑的肩膀和锁骨。只见白皙的肌肤上布满了斑驳的红痕，眼中的欲火很快就被怒火取代。沈南星，这就是你说的没有背叛我？沈南星本在拼命使力挣扎，此时听到他的话，便也下意识看了过去，脑子里顿时就想起了在那幽冥谷的寒池里，那人对他。是谁干的？你在想谁？说！是谁都好，反正不是你。说着，他索性也不挣扎了。如此这般，说你都还下得去手，那你还真是不挑。是傅九离吧？你说什么？本王说，你身上这些肮脏的印记，是傅九离那阉人干的吧？也只有他那种阉人，就算美人在怀，也只能看吃不着。沈南星凝聚起全身的力气，将右手从男人手下挣脱。我不许你这么说他。沈南星，你竟敢打我！你竟为了一个阉人打我！打的就是你！谢廷玉猛地抬起手就要还他一巴掌，但巴掌都已经到了脸颊边，女子却分毫未躲。怎么，不怕挨打是吗？那这样呢？他大手移到女子腰间，用力一扯。傅九离做不到的，我帮你，如何？谢廷玉，你放开！那阉人能碰，本王不能碰吗？你是本王的王妃。谢廷玉，你滚开！别碰我！男人却无视怒骂，俯身咬上了女子的香肩。沈南星只觉被他碰到的地方就像被野狗啃了一般恶心，气急间抬手就从头上拔下一只钗子，狠狠戳进了他的后肩。谢廷玉抬起头来，双眸血红，抬手就朝着女子脸上狠狠打去。暖宁飞快赶来时，看到的就是这一幕。他飞身过去，握住男人的肩膀，就将他往外一拖，狠狠砸在地上。主子，你没事吧？受伤了。
都是属下不好，日后属下再也不离开主子身边了。我没事，这是靖王的血。来人！几个丫鬟立刻冲了进来，冲在第一个的竟是小桃。老娘，你竟敢打王爷！谢廷玉在小桃的搀扶下站起，一只手摸索着将后肩处的钗子拔下。小姐，王爷是您的夫君，您怎么能用叉子扎他呢？您看王爷都流血了。沈南星，本王给你1日时间考虑，若你肯将东西给本王，你刺杀本王和给本王戴绿帽子的事，本王可以当作没发生，你还可以当你的靖王妃。当然，你也可以不给，那么你这些事情就别怪本王捅到父皇面前。刺杀亲王，身为靖王妃，与其他男人鬼混，企图混淆皇室后代，这2个罪名任何一个都够南阳侯府诛9族吧。走。谢廷玉捂着后肩伤口，带着几个丫鬟离开。主子，咱们现在该怎么办？暖宁一脸担忧看向主子，却发现主子一直盯着门口的方向发呆。主子，您怎么了？我没事。只是小桃自小就跟自己一起长大，如今怎会变成这副模样？想法子把沈之意的身份透露给谢廷玉。是。小桃一路扶着谢廷玉来到了他的寝殿，又扶着他在床榻上躺好，忙前忙后伺候他，待府医给他包扎完离开。谢廷玉挥了挥手，都退下吧。小桃与几个丫鬟一起告退，可还未走出寝殿的门，身后就传来一道声音：小桃留下。小桃身体一震，低着头慢慢的小步挪到床榻边。王爷有何吩咐？坐。奴婢不敢。本王吩咐你做你就做，若不然你是想违抗本王的命令？奴婢不敢。抬起头来。小桃咬着下唇，心里紧张极了。你是沈南星的陪嫁丫鬟？是。谢廷玉见眼前的小丫鬟面若桃花，羞红了脸，一时觉得有趣，便笑着逗她。那你也是本王的女人了？是的。可会侍妾？奴婢会。男人心头一动，本只想逗逗她套几句话，此时见着小丫鬟的纯真模样，倒真叫他起了几分心思。既然会，那你便试试。在男人的注视下，小桃颤抖着手，一层层将自己的衣衫褪去。谢廷玉呼吸一滞，他一把捞过小丫鬟，却扯到了伤口，轻呼一声：王爷身上有伤，您别动，让小桃伺候您。说完，他半跪在床榻上，一点点将男人的衣裳褪去，最后轻轻地趴在他身上，颤抖着吻他的脸，他的喉结，他的胸膛。男人却忽然大手按住小丫鬟的脑袋，将小丫鬟的唇按向自己的，唇齿交缠间，他猛地握住她的纤腰，狠狠往下一按。小丫鬟的眼泪就飙了出来。王爷，小姐因解毒泡了一整夜寒池，已得了不育之症。小桃身体是健康的，小桃给您生个孩子可好？其实谢廷玉并未睡着，只是这几日接连耕耘，属实有些疲累了，便闭目小憩。只是他方才说什么要给他生孩子？笑话，一个低贱的婢子而已，玩玩还行，生下他的子嗣，他也不看看自己的身份，他配吗？王爷，您可是做噩梦了。小桃发觉男人的眉头蹙了起来，伸手轻轻抚摸，轻声唤他。谢廷玉压下心底的厌恶，缓缓睁开眼睛，温柔地看着小丫鬟。乖小桃，你可知名为铁骑的兵符在何处？名为铁骑的兵符，王妃给了9000岁了。你说什么？男人眼中一瞬间迸发出狠意，大手掐上了小丫鬟细嫩的脖颈。你再说一遍！被夺了空气，小桃的圆脸涨得紫红，两只手用力地想将男人的手扒开。就在他绝望地以为自己要死在这里时，那只大手一个用力，将他狠狠地甩在了地上。王爷，名为铁骑的兵符，确实被王妃给9000岁了。奴婢亲眼所见，绝不会有假。那你可知，他为何将名为铁骑的兵符给了那阉人？是因为王妃心悦9000岁，他说兵符只有放在9000岁手里，他才放心。
他就不怕那阉人将名为铁骑据为己有？那阉人可不是什么好东西。王妃说，只要9000岁想要，他就给他。岂有此理！谢廷玉站起身，一脚踹在了小桃心窝上。王爷，你别杀我，奴婢还有用，奴婢可以给您打探消息。王妃向来最信任奴婢，王妃的事情奴婢都知晓。小桃浑身颤抖着跪在地上后退，直到退到了墙角，退无可退。王爷，王妃早就背叛您了。她身边的暖安暖宁根本不是什么王府的粗使丫鬟，他们是9000岁派到王妃身边保护王妃的。还有王妃这次泡寒池也是9000岁陪着她一起泡的。王妃她只喜欢9000岁，所以她才把名为铁骑都给了9000岁。你还知道些什么？那日晚上您要和王妃圆房，是王妃故意派人将消息传给二小姐的，就是为了好叫二小姐来搅了这事。她不想将身子给您。二小姐是谁？是沈之意，先前住在新兰院的那位，是王妃的叔妹。难怪啊！难怪那日义儿来的那般巧，难怪当初他与义儿初识时，他那般了解他，也难怪义儿的容貌与沈南星有几分相似。谢廷玉眉头深深蹙起，心中满是复杂。小桃见男人似乎在想什么，陷入了沉思。他赶忙捞了一件衣裳裹起身体，连滚带爬悄悄溜了。没一会儿，寝殿的门从外面被人推开，沈之意悄声走了进来，瞧见屋内赤裸的男人和床榻上那一抹刺眼的血迹，他来到男人的跟前站定，抬起朦胧的泪眼看他。玉哥哥，你不是说去找沈南星算账了吗？为何又临幸了沈南星的丫鬟？谢廷玉居高临下看着闯进来的女子，眸中尽是冷意。沈之意，你到底是谁？玉哥哥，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我是义儿啊，是你的义儿啊。本王问你，你当真是一介孤女吗？又是小桃那个贱人告诉了玉哥哥。是，我是南阳侯府庶女，是沈南星的庶妹，行了吧？我身份低贱，是令所有人都看不起的外室的女儿。即便母亲如今已经被接入侯府成为妾室，可所有人都知道她是外室上位，都看不起她。我作为外室的女儿，更是见不得人的存在，是耻辱。我知道我身份低贱，自是配不上高高在上的靖王，可我也控制不住我自己。我从小就喜欢你，很喜欢很喜欢。我知道你喜欢沈南星，所以我一直以来只敢偷偷关注你，只能像个阴暗的影子一样躲在暗处，偷窥你与沈南星亲密，心如刀割。后来好不容易老天有眼，沈南星死了，我终于有机会到你身边。我太爱你了，我怕你也嫌弃我的身份，才骗你说我是孤女，也因为怕你发现，我几年都不敢回家一次。如今被你知晓了也好，我便再也不用瞒得这么累，这么累。既然你如今不要我了，那我倒不如死了算了。说着便存了死志，一头朝床头的柱子上撞了过去。义儿不要！纵使心底再生气，可这时看到那陪伴了自己多年的女人发狠自杀，谢廷玉终究是心软了。义儿别哭，玉哥哥不怪你就是了。可我骗了你，你真的不怪我吗？本来是怪的，但方才看到你要寻死，你知道我有多害怕吗？一想到可能从此失去你，我心里就慌得没办法，也害怕的没办法。没有任何事情能比你的生命更重要。义儿，以后莫要再做伤害自己的事了，记住了吗？玉哥哥，我爱你。此时被心爱的女人挑逗，又听到他说爱他，顿时便什么也无法去想了，只有体内的欲火被点燃，熊熊燃烧。折腾了一夜，到天色已然蒙蒙亮，两人才互相拥抱着睡过去。第二日天色大亮，他穿上中衣来到外间，感受到阳光炽热，忽然觉得有什么不对劲儿，忘了上早朝了。王爷，宫中来人说有御史弹劾你，陛下宣您立刻上殿呐。谢廷玉匆匆骑马赶到皇宫，终于抹着汗水来到朝堂上时，文武百官们已经等候多时了。跪下！
谢廷玉身子一抖就跪了下去，紧接着他还未来得及抬头，一本折子就从前面飞了过来，折子的一角正中脑门。你自己看看你做的好事。谢廷玉心底暗道不好，伸手将地上的奏折捡了起来，打开刚看了2行字，便面色发白。石磊竟这般不近人情，芝麻大的小事竟然联合御史弹劾他。朕看你是翅膀硬了，知法犯法，还敢不上早朝？父皇，儿臣是有要事耽搁了，绝不是故意不上早朝，请父皇明鉴。启禀陛下，老臣要再参靖王一本。靖王耽于女色，懈怠早朝，实在有辱天家颜面，当重重罚之，以儆效尤。皇帝的面色已经难看到极致。这究竟是怎么回事？谢廷玉一时间有些懵，纵使自己来晚了些，刘御史是如何得知自己是因为那个原因才晚到的呢？父皇，昨日夜里，儿臣连夜处理紧急公务，着实是睡晚了，所以才……满口胡言！你有何公务要处理？朕怎么不知道？父皇，是真的，儿臣昨夜……给他一面铜镜。皇帝面色铁青，扭头懒得看他，第一次后悔自己当初为什么要生下这么个蠢东西，丢人现眼。这时，久不曾在朝堂上发过言的9000岁向左迈出一步，站了出来。陛下，靖王殿下最近确实是有紧急公务在忙，这一点臣可以作证。谢廷玉一愣，这阉人莫不是吃错药了，竟帮他说话？是啊，父皇，儿臣确实是在忙公务，这才耽搁了早朝。哦，靖王这段时日为了解凉州水患之困，在忙着筹集银两。臣听说当下已经筹了5万两白银了，此乃凉州百姓之幸啊！靖王殿下，待早朝结束，臣便安排人去靖王府取银子，臣便带凉州百姓谢过靖王殿下了。陛下，靖王能有如此心意，乃我北岳之福啊！靖王心系天下，忧国忧民，宁愿变卖靖王府的资产，也要为凉州水深火热的灾民筹集银两，乃天下大德呀！靖王年纪轻轻就心怀天下，不愧是谢氏皇族子孙呐！靖王此举确实是凉州百姓之幸，北岳百姓之幸啊！靖王殿下高义。北岳帝听到群臣如此说，先前的郁气也稍稍散了些。靖王起来吧，此事你做得很好。谢廷玉如今骑虎难下，此情此景，否认的话到了嘴边，却是无论如何也说不下去了。儿臣谢父皇夸奖。父皇，儿臣想起来王府还有重要的事情去办，儿臣请先行告退。陛下，虽然靖王殿下为凉州水患筹集银两一事做得很好，但他擅闯民宅，害死良家妇女之事也是事实，恳请陛下赏罚分明。靖王，你来说，刘御史所言可否属实？谢廷玉面色又是一白，他慌忙又打开了还捏在手上的奏折，接着方才的2行字往下看，越看面色越白。那女人竟因沐浴时被他看了一眼就寻死了。父皇，您听儿臣解释，这宅子本是儿臣的宅子，儿臣并不知晓王妃把它卖了，这才闯进去的，这都是误会啊！若是儿臣早知道王妃卖了这宅子，是绝不会闯进去的。好一个误会！靖王一句误会，便能抵消我北岳百姓一条命吗？那宅子的新主人郑二可是说了，您在进门前他就与您说了，这宅子是他的，可您不信，不仅伤了他，还带人直接闯了进去。此事人证物证俱在，你休想否认。靖王，石大人说的可是属实？父皇，那宅子里本来住着儿臣的爱妾，儿臣以为他出事了，一时心急才闯了进去。但不管如何，此事确实是儿臣的错，儿臣认罚。此事你确实有罪，但念在你为凉州水患筹款有功的份上，功过相抵，便从轻处罚吧，就罚你1年俸禄，再打10大板，你可接受？儿臣接受。谢廷玉此番挨板子，又是石磊监刑，在这活阎王跟前，负责打板子的侍卫一点都不敢放水，所以谢廷玉实打实挨了10大板，屁股开了花。前脚回到靖王府，趴在了床榻上，后脚9000岁的人马就到了靖王府大门口，声称奉9000岁之命来取那5万两白银。谢廷玉也顾不得上药了，急忙命人唤来管家。老管家气喘吁吁地来到谢廷玉面前时，脸上蔓延着喜色，不待靖王发话就主动汇报：
王爷，小的与那当铺老板好说歹说，只花了比原来多3成的银子，就将新兰院大部分物事买回来了。前些日子礼部尚书府上的姨娘当了个古董花瓶，第2日赎回都花了2倍还多的银子呢。老管家一脸的骄傲，眉毛胡子都翘起来了，等着王爷夸他。可没想到等了半晌，不仅未等到夸奖，还等来了一个枕头。王爷，小的又做错什么了吗？看着王爷趴在床榻上，一张脸黑得像包公。小的是按照您的吩咐做的呀。谢廷玉看着这蠢管家，已心如死灰。府里还剩多少银子？6000两。把东西卖了，把银子换回来。啊？还不快去！啊，是。新兰院刚回来的那些名贵物件，沈之意只来得及看了一眼，便又纷纷被搬出了靖王府，再次入了当铺。当初的那5万两银子也折成了3万两。沈南星惬意地躺在贵妃榻上，眉眼弯弯。傅九离那男人也太对他胃口了，他前脚卖了靖王府产业，这男人后脚就轻易把卖的银子给诓走，还是以如此冠冕堂皇的借口。沈之意的身份靖王已经知晓，但他似乎并不在意。无妨，要的就是他不在意。被欺骗这么多年也能轻易原谅，便说明两人情比金坚。这样一来，谢廷玉为了沈之意休了他，岂不是更容易了？就在这时，门房有人前来通报，离王府有人求见王妃。沈南星噌地从贵妃榻上蹦了起来。傅九离来了，我现在出去见他。王妃，不是。小厮跟在后面想要说什么，可他说话哪有王妃跑得快呀？他的话才刚出口，王妃已经没影了。沈南星兴冲冲地来到靖王府大门，却并未看到他心心念念的那个人，取而代之的是笔直的站成一排的4名黑衣人。属下乔大，属下乔2，属下乔3，属下乔4，参见主子。你们是9000岁派来的，为何叫我主子？主子，9000岁将我等送给主子了，日后我们4个就是主子的人。你们先前在9000岁身边是做什么的？他把你们送给我做什么？求主子收留我们。主子，我们以前是给9000岁抬轿子的，日后也可以给主子抬轿子，保证又快又平稳。主子，我们干活也是一把好手，洗衣做饭、砍柴打猎，样样都行。主子，我们功夫也不错，可以保护您。主子，我们……停！他已经知晓这4人是什么人了。他人呢？9000岁今日出发前往凉州，此刻应当已经在路上了。他就这样走了？临走之前他都不来见我一面？主子，您现在可还是靖王妃，9000岁临走之前专门来见您，跟您告别，您觉得合适吗？沈南星无语，那他如今还是靖王妃，他把他的4个轿夫送给他就合适了。9000岁此去凉州，你们不跟在他身边保护他吗？去凉州路途遥远，9000岁嫌我们抬轿子走得太慢，他坐马车去。9000岁武功比我们高，他说用不着我们几个。沈南星知晓傅九离是不放心将他一个人留在京城，这才将4个轿夫留给了他。可全京城都知道这4个轿夫是他的人，如此一来，他与他的关系便是剪不断理还乱了，岂有不收之理？既如此，你们就留在我身边吧。这时，乔大从袖中拿出了几卷捆在一起的画像，双手恭敬递给沈南星。主子，这是9000岁为您挑选的夫君人选，您选一选。9000岁说，这几人都是经过考察的，人品家世都合适，您相中谁了，他就给您安排成婚。你们既然是我的人了，是不是以后都要听我的话？主子请吩咐。带我去找他。9000岁坐的马车是2匹上好的汗血宝马拉车，咱们抬轿子跟不上。既然你们什么也做不好，那便回去吧。主子，9000岁还有1匹白马，名为踏血，1日1000里，比汗血宝马只快不慢，属下帮您偷来。那可是9000岁最宝贝的马，连他自己都舍不得骑啊。乔4用胳膊拐了乔3一下，提醒：咱们现在是主子的人，不用考虑旁人。现下离王府里冷子好暗卫都跟9000岁走了，其他人不足为虑，偷匹马还是容易的。去偷。沈南星骑着那匹浑身雪白、毛发油亮、健壮有力的白马，不过半日功夫就追上了9000岁的轻装队伍。远远听到马蹄声，赶马车的2名侍卫顿时警戒。骑兵9000岁是一个女子骑着马朝咱们来了。
本在闭目养神的黑衣男人蓦地睁开眼，可是一红衣女子骑着一匹白马。傅九离唇角轻轻上扬一抹小小弧度，随即便下了马车，立于马车旁等候。一抹火红身影风驰电掣般，转眼间便来到了眼前。踏雪人力嘶鸣，待背上的人下来后，便迫不及待来到他旁边，围着他踏蹄转圈。红衣女子却是来到他面前，伸手将白马推开，扬起脑袋，一双眼亮晶晶地看着他。白马被推开，又挤了回来。女子又伸手推他，他又挤回来。一人一马就这样堂而皇之地抢占他面前的位置。踏雪，退下。白马这才长嘶一声后，喷着热气，似乎不情不愿地退到了一边。红衣女子神气地朝着白马扬了扬下巴，把白马气得在原地转着小圈，嗷嗷叫。你跟匹马较什么劲？谁叫他抢我位置啊？这位置可写你名字了。你方圆1丈以内都是我的位置。你惯会胡说八道。沈南星趁他没看他，上前半步就抱住了他的腰，又快速踮起脚，在他的脸颊上亲了一口。你放开。不放。你放不放？就不放。你们施家贵女自小不是熟读女诫吗？女诫里面便是这样教你的？不是这样教的。那你还……可我想你了。你站好，我有话与你说。那你说，你为何连个招呼都不打，便撇下我走了？我不是要说这个。那你说，你为何要给我旁的男子的画像，将我选夫君？他的视线落在别处，不去看他。这几日靖王便会给你和离书，你之后便是自由之身了。纵然南阳侯疼你，但他毕竟年迈，护不了你长久。那些画像上的都是品性良善之人，官职不一定高，但定会待你好。家中长辈也都是好相与的，断然不会为难于你。所以9000岁这时不想要我了，要将我推给旁人了是吗？你与我也有了肌肤之亲，9000岁是不想对我负责吗？别胡说。那你说，这是不是你亲的？青天白日下，你怎能如此举止？被旁人看去了怎么办？那日后黑灯瞎火时，我再给你看。你在胡说什么？你不看啊？那我给旁人看去。你敢？不是你说的将我嫁给旁人吗？说是我未来的夫君要看，我是不能拒绝的。你说是吗？若是沈小姐未来的夫君，自是可以看的。沈小姐回去吧，本王要赶路了。风渐渐大了，卷起了女子火红的裙摆。她仰着头看她的背影。那日在寒池，你与我许下了3年之约，还作数吗？那些男子画像，沈小姐可看了？并未。沈小姐若是看了，便会知晓，里面的男子都是良配，则其中任意一人，沈小姐余生都会舒适愉快。可我唯有与你在一起，才会舒适愉快。本王并非良配。9000岁，当真如此想？是。那便如你所愿。傅九离心头猛地一跳，回过头来，就见女子已然掉头离去。她这是哭了？3年之约，自是作数。踏雪，送他。远远的地方，一匹白马马头一甩，扬起马蹄，风驰电掣般朝着红衣女子的方向卷了过去。沈南星并未扬鞭，只是抓着缰绳，就被踏雪带着火速离开。你就不能跑慢点吗？我又没让你跑这么快，你跑这么快做什么？踏雪一双大大的马眼眨了2下，透着茫然无措。你现在慢下来有什么用？他早就看不着我了。踏雪2只马耳竖了起来，怔了片刻，便又加快了速度，火焰般飘过山峦和平地，将他带回了靖王府。小姐，您终于回来了。小姐，方才靖王去南院找过您了，让您一回王府就去新来院找他。奴婢看靖王脸色不太好的样子，这会儿找您定是没什么好事，要不您就别去了吧。暖安，暖宁，傅九离方才告诉我，谢廷玉这几日便会给我和离书，可是他做了什么？此事你们可知晓？主子，属下听冷月说了，9000岁确实找了靖王，给他看了一沓信件，好像是10多年前端妃与外男来往的信件，以此威胁靖王与您和离。有意思，难道谢廷玉并非当今陛下的儿子，而是端妃与外男通奸所生？
可上一世并没有爆出这件事啊。有这般好的把柄在手，他为何不直接将证据呈给陛下呢？属下猜9000岁兴许是怕牵连主子吧。是啊，谢廷玉若真不是皇子，那便是诛九族的大罪，而他一日未与谢廷玉和离，他便在他9族之内。傅九离因顾及他的安危，便不会将证据呈到御前。沈南星未再说什么，一路沉默着回到了南院，将今日乔大给的画像拿给我。主子，咱们不去找靖王吗？不急，现在该着急的是他，不是我。咱们只管等着便是。春杏很快取来了画像，沈南星接过来，他随意抽出了一卷打开。咦，这不是石大人吗？小姐，石大人是个好官啊，他为人正直，不畏强权，维护百姓，才不管犯事之人官职多大，一律秉公处理，连陛下都记他几分。这次靖王私闯民宅的事，就是石大人处理的呢。听说兵部侍郎石磊学识极高，是凭自己的实力从偏远的山村里一步一步考上来的，是3年前的科考状元呢，只差一步就能3元及第。而且他家世简单，府里除了他自己就只有父母，且他父母都是老实本分的人，唯一的妹妹也已经出嫁到他老家的小县城了。不止如此，石大人还洁身自好，曾经有官员送他美人，他说他这一世只会娶1位妻子，不需要旁的女人，人都送到府邸了，都被强硬退回了。听你们说的，石大人倒是个极好的夫君人选了。小姐，奴婢不是这个意思，奴婢就是说出自己知道的。属下说错话了，请主子责罚。都起来吧，我并未怪你们。只是能让3个丫鬟都如此说，那便足以说明那人在给他挑选夫婿这件事上有多用心了。傅九离啊，傅九离，你当真要将我推给旁人吗？也不知是谁上一世在他坟前因为吃谢廷玉那渣男的醋做了那么多幼稚的事的，这一世他是真的搞不懂他，难道非得等到他死了他才能意识到他对他的爱？他有心了，只是石大人这般好的青年才俊，又怎会看上我这样一个和离过的女子呢？主子切勿妄自菲薄，9000岁既将画像给了您，便足以说明只要您做了选择，无论您选谁，画像上的人都会心甘情愿娶您。沈南星轻笑一声，这倒是他能做出来的事。他抬手就将剩下的4卷画像全部展开，大理寺卿洪绍恩，太傅之子常明远，礼部尚书之子张定宽，工部尚书之子胡林。约莫是先前对石磊的夸奖惹得他不快了，这会儿3个丫鬟竟没一个开口的。了解他们吗？说说看。他既希望我从里头挑一个，那我便挑一个试试。小姐，这4位公子奴婢都听人说起过，都是做夫君的上等人选呢，无一不是自身优秀，持续努力上进，且家风清正，家中都是连妾室通房都未曾有过的。而且不止他们自己，他们的父母也是十分恩爱，家庭和睦的。这几位公子都是除了皇子和王爷外，京中许多贵女想嫁的对象。沈南星点了点头，对暖安暖宁道：帮我传信给他，就说他给我选的这些人我很满意。是，主子。还有成亲的事就不用他安排了，我会从这些人里面选一个，亲自去追求他。暖安和暖宁又是对视一眼，暖安便很快去传信了。阴阳统管不是已经用掉了吗？主子，这是冷月转交给属下的，说是找工匠修缮改进过了，如今可以发射3枚信号弹。他也有吗？是，9000岁也有。还给他吧，就说我不要。我若是要了这东西，我未来夫君会不高兴。啊？少主子说的错。哦。正在这边将画像刚刚收好时，南院的门就被人从外面一脚踹开了。门口是一脸暴怒的谢廷玉。沈南星，你既回来了，为何不去新兰院找本王？啊，那地方太破了，不想去。新兰院这么破是因为谁？还不是因为你变卖了新兰院的东西？怎么会是我呢？大家伙都看到了，明明是管家卖的，王爷怎么冤枉人呢？你敢说不是你指使的管家？你说是我指使管家卖的，那卖东西的银子可有1文钱给我了？你分明就是你与傅九林的阉狗，里应外合，诓走了本王的银子。暖安暖宁，打！他话音刚落，暖安与暖宁2人身形一动，闪电般来到了谢廷玉旁边，劈头盖脸就将他暴打一顿。来人，把沈南星给我捆起来，把这2个丫鬟给我杖毙！王府的侍卫何在？还不来救本王？沈南星，你不得好死！
可无论谢廷玉怎么喊，直到他被打得满头包晕死过去，也没等到人来救他。王府侍卫众多，自然听到了王爷的呼喊，也循着声音赶来了。可他们却靠近不了一步，纷纷堵在南院大门外不远处，无法再前进一步，甚至连声音都不敢发出。谢廷玉最后是被装在麻袋里，被乔大扛到了新兰院，又像扔垃圾一样被从围墙上直接扔进了院子里。沈之意脑袋晕晕乎乎的，此刻正坐在亭子里唯一的一张完好的石桌旁，盯着浑浊的湖面发呆。一声重物落地的巨响，惊得他一下子从石凳上跳了起来。玉哥哥，玉哥哥，这是谁干的？这是谁干的？你怎么伤成这样了？疼不疼啊？燕儿别怕，玉哥哥没事。玉哥哥，你等着，我去给你找府医。燕儿回来。玉哥哥，你怎么样？你伤得这么重，燕儿得去给你找府医啊。我没事，只是些皮外伤罢了。天色已晚了，别出去。如今这王府已被沈南星那个贱人掌控，不知他使来什么法子，将王府的下人和侍卫都弄到哪里去了。你一人出去，我不放心。有什么事便明日再说吧。玉哥哥，你的伤是不是沈南星叫人打的？玉哥哥，叶儿也不知姐姐竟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她对叶儿不好也便罢了，毕竟叶儿只是个庶女，比不得她从出生便是侯府嫡女，身娇玉贵。可玉哥哥你可是身份高贵的靖王，又是他的夫君，他怎可这般对你？玉哥哥，姐姐自小就蛮不讲理，如今更是变本加厉，要不你休了他吧。叶儿你放心，沈南星不配做靖王妃，玉哥哥明日便将他赶出府去。傅九离那条烟狗竟拿着母妃年少时与表舅来往的信件来威胁他，限他3日之内与沈南星和离，否则这些信件便会呈给父皇。叶儿，你帮我取来纸笔。傅九离那条烟狗势力庞大，名为铁骑的兵符寄到了他手里，再想拿回来恐怕是很难了。好在他一个太监也不可能造反，日后再想法子吧。既然义儿也是沈老侯爷的孙女，那么无论是沈南星还是义儿，任谁做着靖王妃，沈老侯爷都会站在他这边。更何况沈老侯爷已经老了，而南阳侯府唯一的男丁便是义儿的亲哥哥。他在心里做好计较，便不再犹豫，提笔便在宣纸上写下和离书3个大字。玉哥哥，不是休书吗？沈南星犯了大错，你完全有理由休了他。沈南星可是有着大笔的嫁妆，说是和离，他就可以将嫁妆全部带走。谢廷玉自是不愿说实话，知道他喜欢了我这么多年，看在少时的情谊上，本王便大度些，给他一封和离书也不是什么难事。无论是休书还是和离书，他以后与靖王府都不会再有任何关系，也都不会影响我娶你。可是玉哥哥，沈南星他一夜未归，定然早已失了清白，如今又这般欺辱于你，就给一封和离书，这也太便宜他了。可这些事并无证据，靖王府的家丑也不宜外传，若是无故休他，百姓还不知会说成什么样。此次为了寻你，我本就为御史参了一本，在百姓中名声已然不好，若这时又无故休了沈南星，实在不妥。沈南星在北岳百姓心中地位还是很高的。沈之意死死咬着下唇，眼眶发红，眼底尽是不甘。他绝不能让沈南星将那丰厚的嫁妆都带走。玉哥哥，我有一个法子。第2日，凉州府衙里。冷月，主子有何吩咐？京城那边可有传信过来？回主子，京城那边一切如常。他稍稍定了定神，主子问的是京城的事，并未问沈小姐的事，如此回答无甚不妥。可他已经说完，又跪了一会儿后，主子竟还未开口叫他下去。乔大他们换了新主子，适应的如何？冷月心想，现在做9000岁的暗卫愈发艰难了，主子有什么都不直接说了，毕竟主子何时关心过下属的这种小事，向来不都是这点小事都做不好，要他们何用？主子，沈小姐着人寄来了这些。这阴阳铜管如何又送回来了？属下不知，主子可看看纸条，兴许里面有写明原因。知道了，下去吧。看看主子方才问几个轿夫换了新主子适应的如何，他根本就没回答这个问题，只说了沈小姐派人寄了东西，主子就让他退下了。所以日后主子问的不一定是他想听的。
傅九离手里拿着那张纸条和阴阳铜管，回到了屋子里，关上门，坐在了书案后面，这才打开了那张纸条。只是越看眉头皱得越紧。他对那些男子很满意，他还要从中选一个亲自去追求。傅九离一双眼眸漆黑，继续往下看。这阴阳铜管，他花费了几个日夜的时间才亲手改造好的，如今可发射3次信号了，他竟不肯要，就因为他未来夫君会不高兴。沉默半晌后，他又唤来了冷月，将其中一只阴阳铜管递给他。将这只阴阳铜管寄给他，身边的安危。是，主子。冷月伸手接过，正欲离开，就听到主子又补了一句：培养一个安卫不容易，得保护好了。正定定神，就听到身后主子又来了一句：日后京城的事若无危险异动，就不必向本王禀报了。是。当天夜里，傅九离少见的梦魇了。梦中红衣女子巧笑嫣然，两只灵巧的玉手勾着他的脖颈，抬眼看他。九离，吻我。沈南星，你放开。就不放。你既不听话，那我吻你了。话音未落，他温热的唇便已触到了他的耳廓。傅九离心里砰砰直跳，那痒痒的麻麻的感觉竟在一瞬间蔓延了全身，让他整个人都止不住的轻颤起来。是你要捉手我的。傅九离猛地睁开了眼睛，浑身冷汗津津，才发觉这是一场梦，他梦魇了。梦里他与他浑身僵硬了，再垂眸看向下身，亵裤那处俨然鼓起了一座小小的帐篷。在梦中，他便是用那处，那感觉甚好。意识到自己在想什么，他脸上顿时青一阵白一阵。原来他骨子里竟是这般阴暗卑劣吗？明知太监不能人道，竟在梦中用那种法子糟践他。这是和离书，我昨夜便已写好。既然你这般想离开我，和离书我给你就是。但你可不可以救救北越？如今东来大军来犯，朝中无剑可用。你虽是女子，可以是善战的将军，在北越危难之际，可以求你再战一回，救救北越吗？沈南星伸手接过信封，将里面的宣纸抽出来，仔细看了一遍。这封和离书并无官府印章，可没有效力。靖王是想蒙骗于我。我即写下和离书，怎会以此事蒙骗你？只是你先前也在大殿上提过和离之事，父皇是不允的。且如今正值东来犯，父皇本就为此忧虑发愁。我是王爷，和离书要该官府印章，定是要经过父皇的。若是在这个时候让父皇得知此事，他定不会同意，说不定还会迁怒于你。但若是你出征为将，将东来人赶出北越，便是大功一件。届时你再将这和离书拿去盖章，父皇便只能同意了。这和离书我已签下名字，就放在你这里，到时你直接拿去官府盖章，不必再经过我。这般你可放心了。沈南星点了点头，将和离书重新装好，放入怀中。东来人为何突然来犯？东来国地处荒漠边塞，觊觎我北越国肥沃领土已久，一直以来都在打着我北越国的主意。此次不知如何让他们钻了空子。去年北越国才与东来国签下和平条约，如今不过几月时间，他们怎会忽然来犯？还是说有人做了什么？东来人素来贪婪，不讲信用，他们不守合约才是正常吧？你可以考虑下，本王还有要事处理，便不多留了。说罢，也不待沈南星说什么，扬长而去。沈南星看着他的背影，黑眸中晦暗不明，掩埋着深深的恨意。上一世东来人大举进犯尚在半年之后，这一世竟提前了许多。若说中间没有阴谋，他自是不信。来人，梳妆。朝堂上气氛一片凝滞，北越帝面色黑沉的几乎要滴出墨来，满朝文武皆深深低着头，噤若寒蝉。平日里吵吵闹闹的朝堂，今日却安静的落针可闻。众爱卿平日里不是很能说吗？今日怎么不说了？如今东来人来势汹汹，夺我边城，屠我百姓，我偌大的北越国竟找不出一人可带兵征讨他们了。
笑话，真是天大的笑话！沈老侯爷轻轻叹了口气，迈出一步走了出来。陛下，老臣愿带兵10万，誓将东来人赶出北越，还我北越太平。沈爱卿年岁已高，且多年为国征战，早已元气大伤，如今又身有旧疾，朕如何能派你前去？不行，便只能将吴将军调回来了。父皇，此战让儿臣去吧。不可。父皇，沈南星一介女流，尚能8岁上阵杀敌，儿臣已经13岁了，也想为国分忧，有何不可？虽儿臣未上过战场，但儿臣这些年学了许多兵法技巧，近来武艺也有很大长进，连黎王都夸了儿臣呢。儿臣如今13岁，已经是大人了，父皇，您就派儿臣去吗？北越帝想了想，还是摇了摇头。不行，朕还是调吴将军前去。陛下，吴将军镇守山海关，那处是我们与西宁国的重要防线。若吴将军撤出，老臣担心西宁国趁机偷袭呀。老臣知晓陛下体恤老臣身体不好，但再与东兰打一仗，老臣的身子骨还是撑得住的。陛下，臣附议。自从16年前西宁国内乱，他们的2皇子逃入我北越后，遇上饥荒饿死在北越，西宁帝就恨上了北越。这些年来一直对眉山关骚扰不断。虽说签订了和平条约，但违背条约在4国都不是稀奇事，故臣以为为防西宁国偷袭，吴将军不能撤出眉山关。那你们说怎么办？这也不行，那也不行，申请出战的老的老，小的小，我北越国就当真无人可用了吗？要不让9000岁去吧。北越帝未答话，脸色却愈发阴沉。九黎便是能力再强，他也只是个太监，让一个太监去领兵打仗，是要被3国笑死吗？陛下，臣女请求出战。所有人的视线都朝殿门看了过去，就见一个身穿红色戎装的女子大步走了进来，转眼间就来到了大殿中央，跪了下去。陛下不可！东来西宁南疆3国都没有女子带兵杀敌的先例。先前靖王妃上阵杀敌，皆因她有意隐瞒女儿身所致。如今既已知晓她是女儿身，如何能再派她去领兵打仗？这让3国如何看待我们？若真如此这般，我们北越的脸面可就没了呀！陛下，此番正值国家危难之际，能将东来人赶出我国境内，保护我北越百姓免受战乱之苦，才是重中之重。若此番由臣女领兵，一旦胜了，丢脸的难道不是东来国吗？他们连个女子都打不过。好，那朕就命你为骠骑大将军，领10万兵马，将东来人赶出北越。3日后出征，朕亲自为你践行。臣女领命。走出大殿时，沈南星只觉恍如隔世。他上一世也是这般主动领命，就连说的话都与上一世一般无二。而说完之后，他才意识到他2世说的话一样，甚至刘御史的反应也与上一世一模一样。那接下来的结果，沈南星猛地摇了摇头，不会的。这一世他已提前知晓了哪些人是叛贼，可提前预防，应当不会重蹈覆辙才是。南星，此战可有把握？沈南星心头一跳，回过头来就看到祖父正一脸担忧地看着他。他咬住下唇，心里默念：南星不怕，此战祖父与你同去。南星不怕，此战祖父与你同去。祖父，在上一世他主动请战这天，祖父便说了这同样的话，但当天夜里祖父就病倒了，最后自是未与他同去。这一世这天比上一世提前了半年，祖父还会病倒吗？哎呀，你这孩子都多大了，怎么还跟小孩一样哭鼻子呢？祖父，我今晚想去侯府住。好，那祖父派人去跟靖王说一声。现在面临大战，他与谢廷玉和离的事还是先不与祖父说了。沈南星与祖父分析地形，畅谈兵法，到了深夜，见祖父连着打了好几个哈欠，显然是困极了，才扶着他去休息。而祖父几乎是刚一躺到床上就睡着了，见他呼吸平稳，面色如常，这才放心的去隔壁睡了。真好，祖父今晚没有病倒。第2日，沈南星起得很早，心不在焉的用着早膳，一边想着一会儿该用什么借口让祖父就留在京城呢？此战凶险，祖父本就身有旧疾，怎能再让他以身犯险？主子，沈老侯爷病倒了。什么？
沈南星面色突变，猛然站起，跌跌撞撞就往祖父住的院子里去了。小老头安静地躺在床上，双眸紧闭，脸色苍白又泛着青灰色，半点没有昨日的健朗模样。祖父，祖父，你醒醒，我是南星啊，你看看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明明昨夜都还好好的。见府医把完脉收回了手，他便又看向府医。大夫，我祖父如何了？他昨夜睡前都还好好的，如何一夜醒来就这般了？王妃不必担心，老侯爷这是受凉了，老夫开几副药，只要每日按时吃药，只需月余便可好全了。当真？王妃是关心则乱了。老夫祖上是御医，老夫本人在侯府为老侯爷看诊也有10多年了，这点小病断然不会弄错，王妃只管放心便是。可若只是受凉，我祖父为何脸色如此差？沈老侯爷早年作战多有受伤，终究是伤了底子，如今加上年龄也大了，这一受凉自是比寻常人看着要严重些。如此，便谢过大夫了。府医走后，沈南星吩咐人去抓药，心里却仍是不安。若当真只是受凉，为何这般巧合？暖宁看出他的疑虑，主子，要不让属下给老侯爷看看吧？你还懂医术？属下以前训练时，因着对药材的辨认有天赋，属下的师傅便专门找人教了属下医术。虽远不及幽冥谷的老神医，但比起一般的大夫来也是不差的。那你便给我祖父瞧瞧。暖宁走上前给老侯爷把脉，只是把着把着，神色凝重起来。怎么样？主子，沈老侯爷不是简单的受凉，是被下了药。这种药会让人从脉象看着就与受凉了一般。对身体可有害处？没有。沈南星沉默了。若是对身体无害，那给祖父下药人的目的是什么呢？秋堂院，秋姨娘坐在椅子上，身后是沈之意在给她捏肩膀。来禀报沈老侯爷病倒消息的丫鬟刚刚离开。娘，这下祖父去不了战场了，可就没人能护着那个贱人了。何止去不了战场啊，那老东西可活不了多久了。娘的意思是，刚才丫鬟不是说祖父只是受凉了吗？难道不是？老东西是中毒了，虽症状就与受凉一般，实则五脏六腑受损，身体会一天天虚弱下去，过不了多久便没命了。您给他下毒了？娘，那可是祖父啊，您怎么能……你把他当祖父，他何曾对你有过好脸色？要不是他拦着，你兄长早就成了侯府嫡子了。可叶儿，你记住，小不忍则乱大谋，要想过得好，便不能心慈手软。谁阻了咱们的路，那他便该死。此事父亲知晓吗？您就不怕万一被父亲知晓了，他怪我们吗？这你就别担心了。那宁，我祖父什么时候会醒？主子，老侯爷平日里忧思过重，此次病了，身体也便放松了下来，昏睡个3、5日是要的，对身体也有好处。祖父，孙女还想跟您告个别，现在看来是来不及了。你好好休息，养好身子，孙女这次定会将东来人赶出北岳，也会平安归来。他又在祖父房里守了半个时辰，才站起身来。那宁，你可善毒？主子，属下的毒术比医术要好。好，咱们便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此次出征，我会带上4个轿夫，至于你和暖安，就以安慰的身份留在侯府，保护好我祖父和我娘。若是遇上什么解决不了的问题，就给9000岁传信。是，帮我给9000岁寄一封信，就说5日后5时，我在离石古亭等他。沈南星做好一应安排后，便离开了南阳侯府。在出征前，他还有一件事要办。凉州府衙，冷月手握信笺，在9000岁的离石书房外面来回踱步。待踱了约莫20个来回后，书房里终于传出了9000岁不耐烦的声音：“有事滚进来说。”主子，京城来信说，可有危险？沈小姐要出征去打东来了，算危险吗？好像算不上。毕竟这也不是她第一次上战场了，且以往每回都凯旋了。可沈小姐约主子见面呢，这能不说吗？但主子上回又交代了，京城的事没危险不禀报。她一时间陷入了两难。
实在不知该如何做了。聋了。傅九离捏着毛笔等了半晌，却未等来回答。从方才冷月开始在外面不停地来回走动，他就在看这本折子。他如今都来回走了23个来回了，他还在看这本折子。京城没危险就不必来报，下去。冷月不敢再犹豫，一溜烟飞快出了书房。小姐，您来了。你认识我？除了幼时被掳来见了一回外祖父，他还从未来过镇国公府。这小厮怎会认得自己？当然了，不只是奴才，东门、角门、小门的门房都是的小姐呢。这是为何？嘿嘿，国公爷找来画师画了您的画像，让我们每个门房都要牢记于心。只要看到您来了，就立刻带您进去，万不可懈怠了。这画像啊，每年都会换新的，奴才这里都存了好多张呢。沈南星怔住了，失忆一瞬间就漫上了眼眶。那些画像可以给我看看吗？当然可以了，小姐请随奴才来。沈南星随着小厮走进了一旁的小屋里，看到小厮从一口大箱子里拿出10来卷捆在一起的画像，他颤着手接过。这些画像有的纸张已经泛黄，有的半旧，有的又还很新。小姐，您快随奴才去见国公爷吧。国公爷可交代过，小姐若是来了，定要第一时间带进去见他。好。小厮带着沈南星一路径直来到了国公爷的书房。闲杂人等不得靠近书房重地。睁大你们的狗眼看看，这是闲杂人等吗？这是咱们国公府的大小姐。2个侍卫对视野，交换了一下眼神。速速离开！什么国公府的大小姐？这门房一看就是胡说八道。这国公府里可没有什么大小姐。我乃南阳侯府沈南星，今日专程来见小舅舅。原来是沈小姐，奴才失礼了，奴才这就去给您通报。别进来！小舅舅，你怎么了？他方才便听到书房传来异响，小舅舅莫不是摔了？书房内，许慎之试着爬起，费了好大力气才又端坐在了椅子上，又抬起袖子擦了擦额头上的汗，待呼吸平稳了，才气定神闲地对外面说了一句：“南星，进来。”沈南星本就等急了，这会儿一听到小舅舅让他进去，飞快的一闪身便进了书房。小舅舅，沈南星一张口，声音就哽咽了。他本未想如此，方才在外面也还好好的，可不知为何一见着小舅舅，心里就无端生了许多的委屈。南星怎么哭了？可是有人欺负了你？告诉小舅舅，小舅舅为你做主。小舅舅别担心，无人欺负我。南星是见了小舅舅高兴的。这些画是小舅舅找人画的吗？这些年，你母亲生我们的气，也不许你与我们来往，我们也不敢贸然去找你，怕又惹你母亲生气，也怕你听信了你母亲的那些说辞，不愿搭理我们。但又抱着希望，万一你哪天想起了我们，或者受了委屈，愿意来镇国公府呢？又担心门房不认识你，怠慢了你，就准备了这些画像放在门房。你瞧，你这不是来了吗？南星不孝，来晚了。南星，你这是做什么？来人，将小姐扶起来。门外的2个侍卫听令正要进来，却被一人从他们旁边飞速掠过，抢了先。小厮将人扶起后，便退到了一旁。见所有人都在看他，立刻就红了脸。国公爷，小姐，对不起，方才奴才听到国公爷吩咐，以为是叫的奴才，奴才一向反应极快，就……你叫什么名字？小姐，奴才叫石头，俺娘说叫石头命硬了。我过几日就要出征，去与东来人大战，你可愿随我一起？将军，属下领命。小舅舅，南星向您要了这小厮，您可愿放人？南星想要的，只要小舅舅有，岂有不给之理？一会儿便让你小舅母将他的身契给你。奴才谢过国公爷。石头是吧？日后去了战场，一切都要以沈将军为先，要听沈将军的话，知道吗？是。起来吧。南星，你外祖母日日都念着你和你娘，去见见她吧。还有你大舅舅，今日也正好休沐在家，知道你来了，他一定高兴。小舅舅不一起去吗？小舅舅还有点重要的事情要处理，你先去，小舅舅一会儿就来。石头，给小姐带路。是。带几人出了书房，
许国公的脸顿时皱成了一团，疼死他了。小姐，据属下观察，国公爷受伤了，他刚才一直在忍着，应当是不想让您发现。观察力不错。小姐您知道？知道，但小舅舅不想让我知道，我便当不知道了。沈南星跟着石头一路来到了外祖母住的慈安堂，才刚走到门口，就听到一声清脆的声响。小孔啊，你都多大的人了，怎么还毛手毛脚的？这回又把什么东西打翻了？老夫人，您看谁来了？外祖母，我是南星。南星，我的南星！哎，外祖母，南星在呢。南星！哎，外祖母。老太太一声声喊着，沈南星便一遍遍应着。老夫人，是南星小姐，南星小姐回来看您了。南星，好孩子，回来就好，回来就好。沈南星扶着老太太进了屋子。南星，你母亲她还好吗？外祖母放心，我娘她很好。好就好，好就好。这么多年了，他定是还怨着老婆子，才始终不愿来看看我。可那沈渊就不是个好的呀，他怎么就是不肯听话呢？我就是心疼他，也不知沈渊那小子有没有欺负他。外祖母，沈渊才不敢欺负我娘呢，我娘可是陛下亲封的1品诰命夫人，沈渊才7品，比我娘差远了。他现在啊，在我娘面前都小心翼翼的，谈话我娘都来不及呢。那就好，那就好。一大家人一起吃过饭，又说了好一会儿话之后，沈南星才将大舅舅和小舅舅单独叫到了书房里。沈南星将这段时日里南阳侯府发生的事情都说了一遍。听说许氏中毒，2个舅舅都气坏了。这沈渊是干什么吃的？当初可是他求娶小妹，跪在我们面前发誓，说会一辈子对小妹好，一辈子不纳妾，我们才同意把小妹下嫁于他。不然就他那文不成武不就的废物样子，若不是图他对小妹好，小妹又喜欢他，我们如何也不可能将小妹嫁给他。当初看着挺真诚一人，如今竟变成了这般模样，面目全非，竟纵容他那妾室给小妹下毒。若不是你娘护着他，10几年前老子就废了他了。他从头到尾都在骗小妹。我怀疑沈渊不是我爹。一语落下，满是寂静。南星，你娘自小被娇宠着长大，纵是性子骄纵了些，但基本的礼仪廉耻她还是懂得的。她绝技做不出这种事来，你定是误会了什么。沈南星一怔，但略一思索，便想明白了小舅舅这是误会了。小舅舅，我不是这个意思。啊，不是你刚说的，你怀疑沈渊不是你爹吗？哈哈，三弟，南星的意思应当是，现在这个沈渊是假冒的。沈南星脸色凝重，点了点头。这怎么可能呢？沈渊怎么可能是假的呢？若现在的沈渊是假的，那真的沈渊哪里去了？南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沈南星便将发现沈渊会武的事情与2个舅舅说了。除此之外，我总觉得沈渊对娘的态度前后反差过于大了。我虽未见过以前爹是如何待娘的，但我听娘说过许多次，就娘说的那些细节，说与现在的沈渊联系在一起，我总觉得很是违和，总感觉那些事情不像是现在的沈渊能做得出来的。不止如此，虎毒尚且不食子，可沈渊却对兄长的死置若罔闻，这太不正常了。就好像我和兄长根本不是他的孩子。他想了想，还是没说沈渊害死兄长的事，他怕万一说出来，2个舅舅直接去把沈渊给宰了。说是这样的话，娘怕是一辈子也不会原谅舅舅们了，还是得让他自己认清那个男人的真面目才是。大哥，你还记不记得那年沈渊要上门求娶小妹时，他离开后，咱们3兄弟将他堵在巷子里打了一顿。记得那时候我们3兄弟将他打得落花流水，满头是包。那他可会武功？他确实是不会武。他有没有可能是假装不会武？不可能啊！大哥你怎么这么确定？我倒觉得南星说的有理，说不定他那时候就是为了求娶小妹，就是假装不会武，故意被我们揍呢。沈渊与小妹在郊外踏青时，我请人试探过，他真不会武。啊，
原来那回沈渊被杀手刺伤是你雇的人干的。那日被刺伤之后，他可是休养了足足半年呢。所以后来他拄着拐杖又来求娶小妹时，我同意了。起码可以确定，那时的沈渊是绝对不会武功的。若是会武，哪怕只是一般的水平，躲开那一剑没有任何技巧的刺杀，也是没有丝毫难度的。沈渊当年的确是爱你娘爱到了骨子里，不然我不会同意将你娘嫁给他。但是他们成婚不过1年功夫，你娘就发现他养外室，这很不正常。若是现在的沈渊是假的，那么18年前你娘怀孕发现沈渊养外室时，他就已经是这个假的沈渊了。那我爹他……若我们方才的推测是真的，那真正的沈渊怕是早已凶多吉少了。若不是你今日说起他会武，我还真当沈渊是个狼心狗肺的东西。如今怕是错怪他了。为了保护我娘，连命都不要了的人，怎么可能去养外室呢？难怪我从未在他眼里看到过对我们母子3人哪怕有一丝的疼爱。南星啊，这些只是我们的猜测而已，不一定是真的。听小舅舅的，莫要伤心了啊。大舅舅，当年那一剑刺在我爹哪儿了？那么重的伤肯定会留疤的。要知道沈渊是不是我爹，很简单，只需要看看他身上有没有那道疤痕。夜里，沈南星一身夜行衣，熟练避开侯府的侍卫，飞檐走壁来到了一处屋顶上。他静静地趴在屋顶上，侧耳倾听着下面的动静。男人的喘息声和女人的娇吟声许久才停，接着是下榻的声音，脚步声。沈渊要去沐浴了。沈南星咬了咬牙，伸手就要拿开洗浴室上方的一块瓦片，可手才刚碰到瓦片，就被一只大手盖在了手上，阻止了他的动作。回过头来，就见另一黑布蒙面的黑衣人正蹲在他旁边。来不及多想，沈南星另一只手果断一拳挥向黑衣人的面门，却又被黑衣人轻易捉住了拳头。偷看老男人洗澡？放开！你先告诉我，你为何偷看老男人洗澡？你先放开我，我就告诉你。真的？沈南星果断点头，可黑衣人才刚把手放开，沈南星的手就迅速接近了那块瓦片，眼看就要揭开，可黑衣人反应比他更快，已经又快他一步按住了他的手。沈南星一口气差点上不来，就差一点，他就能看见了。说吧，想看什么？或许我可以帮你。不用你帮，我自己能看。不行，你不能看。我就要看。就不行。沈南星脸眸思索着，虽不知道这黑衣人是谁，又是为何阻止他看沈渊洗澡，但他直觉这人没有恶意。既然他打也打不赢，说也说不过，那就只能……那你帮我看看里头那男人右边胸口有没有一道疤痕？黑衣人闻言点了点头，轻声揭开那块瓦片，朝里面看去。沈南星坐在旁边等着，只觉得过了好久，黑衣人才抬起头来，将瓦片轻轻合上。那男人右胸口有一道疤。可是剑伤？是，而且应当有些年头了。沈南星眸中光彻底暗淡了下去。难道这个沈渊就是他亲爹？他先前的猜测都是错的。沈南星只觉得千头万绪全都搅杂在一起，搅得他头痛欲裂。事实证明了沈渊就是他亲爹，可他打心底里不愿相信。见他捂着脑袋神色痛苦的模样，黑衣人手起掌落，一掌劈晕了他，然后将他送回了住处。翌日清晨，沈南星猛地睁开眼，从床榻上弹了起来。主子你醒了，属下伺候你洗漱。暖安，我昨夜是怎么回来的？主子您昨夜出去过吗？昨夜您睡下后，属下不放心老侯爷，又去看了一回老侯爷。回来的时候，您还在睡着呀。沈南星拍了拍脑袋，想起来了。昨夜他是深夜起来的，那时估计暖安已经去祖父那儿了。待暖安回来时，他已经先一步回来了。看来他是被那个黑衣人送回来的。不过那个黑衣人究竟是谁呢？能将他送回自己的院子，便说明是认识他的。且那黑衣人看他的眼神总给他一种莫名的熟悉感，很容易就叫他卸下了心头防备。但细细想来又是毫无头绪。算了，任他是谁吧，索性那人没有恶意便好。沈南星不再纠结，匆匆洗漱过后，便又只身赶去了镇国公府。所以沈渊并非旁人假冒。许太傅沉吟片刻，我总觉得里面有蹊跷。
不对劲。对，我就是觉得哪里不对，但事实却又是这般。此事恐怕不是那么简单，还需要仔细的探查一番，或能找到真相。但单凭我们的力量，怕是很难。那怎么办？有一个人若是肯帮忙，想必会容易很多。但据我所知，这人一向不爱多管闲事，但他偏偏最近又管了几桩闲事。谁？9000岁。大舅舅说的这几桩闲事，莫非与我有关？正是。东厂人手遍布天下，甚至他国都有涉猎，洞察范围之广，非常人所能想象。若是你能说动9000岁帮你彻查此事，想来很快便能得到真相。我明日便要出征，已与9000岁约了3日后在离石古亭相见，到时我便当面请他帮忙查清此事。此事对他来说不过小事一桩，想来他应当不会拒绝才是。南星，你当真？当真？啊？当真什么？南星，你小舅舅是想问你，可是当真心悦9000岁？是，我心悦他。小舅舅，我已经拿到和离书了，只待得胜归来，便可拿到官府盖上大印。许国公颤抖着手接过那封折好的和离书，展开，待到看到最后一行谢廷玉签下的名字，双眼一眨，一行泪水猝然落了下来。小舅舅，小舅舅，是我不要谢廷玉了，又不是他不要我，您别这样。就算你不喜靖王了，可也不能选9000岁呀。南星听话，你喜欢什么样的，告诉小舅舅，小舅舅给你物色。南星这般好的孩子，定要那顶顶好的儿郎才能相配。三弟呀，不是我说你，你都多大年纪了，怎么还要干坏人姻缘的缺德事呢？啊！可南星他偏偏看上了9000岁呀，那怎么行呢？那怎么不行呢？他不能，你怎知他不能？我看你就是读书读傻了，愚了，蠢了。本官懒得与你说。哼，本太傅还懒得跟你说呢。沈南星哭笑不得，一会儿看看大舅舅，一会儿看看小舅舅，已经不知该说什么好了。谁能想到北越国大名鼎鼎的太傅和国公爷，平日里竟是这般相处的。两位舅舅，我娘现在对沈渊执念极深，但沈渊身份尚且不明，我担心他在侯府有危险。我留了2个暗卫在侯府，若我娘和祖父有危险，或者侯府有异常，他们会第一时间联系2位舅舅。南星这段时日不在京中，还请2位舅舅帮忙照拂一下侯府。国公府与侯府本就是一家人，若沈老侯爷或者你娘有危险，镇国公府自当全力保全他们。京城有舅舅们，你不用担心。倒是你此番出征，东来人向来狡猾，定要仔细应对才是。舅舅又说了许多叮嘱的话，还给了他一个包袱，沈南星都一一应下，又将包袱收好。只是离开之前，他又回头看了一眼2位舅舅，脑中蓦然想到了上一世。上一世镇国公府被满门抄斩，尚在他身死之后，可如今他出征的时间无端提前了半年，镇国公府这场灭门之灾可会也跟着提前。他顿时心惊肉跳，面色煞白，猛地冲回去，就一手一个抱住了2个舅舅。哦，怎么了南星？可是有什么难处？啊，这是要出远门了，舍不得舅舅了？舅舅，我昨夜做了个梦。哎呀，一个梦而已，瞧把你吓的。做了什么梦？说来听听，或许大舅舅可以为你解惑，也未可知。沈南星未有丝毫隐瞒，将上一世的情景以梦为由，事无巨细说了一遍。哎，梦都是假的，怎么还被一个假梦就吓成这副模样了？这般胆小，还骠骑大将军呢！别乱想了啊！小舅舅，这梦太真实了，我实在是不安。小舅舅，您答应我，无论发生任何事，您千万不要去城郊，无论是谁喊您去，您都绝技不要去，行吗？哎呀，我没事去城郊做什么？那里总不能还真的有座铁矿吧？且不说城郊就不可能有什么铁矿了，就算真有，我也不可能去铁矿啊！我一个文官。您答应我。哎，好，小舅舅不去。小舅舅，您说话要算话，说是骗人，南星就不认你了。啊？你为了个莫须有的梦，连舅舅都不认啦？哎呀，
沈南星给2个舅舅交代好后，仍是不放心。仔细考量后，把会医术的暖宁留在了南阳侯府，让暖安去了镇国公府，皆是以暗卫的身份留在2座府邸中。再三交代，如有异样，务必第一时间传信给9000岁。春杏已经将小姐明日要带的行李仔细收拾规整完毕了，正在南院门口等候。此时一见小姐回来，便迎了上去。小姐，方才小桃来过了，她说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您禀报。何事？她说事关您的安危，她要亲自跟您说。那便不用说了。小姐，您不要小桃了吗？从你爬了靖王床榻的那一日起，你就已经不再是我的丫鬟了，这是你自己做出的选择。如今，这又是闹得哪般？小姐，小桃知道错了，小桃大错特错。求小姐，看在奴婢陪伴您一起长大的情分，最后再原谅奴婢一次行吗？求您了，小姐，求您原谅奴婢这最后一次。若是日后奴婢再令小姐失望，您就将奴婢杖毙。我身边是断然不会留你了，我明日便要出征。若是你在这靖王府待不下去，便自行回侯府吧。我不回侯府，舅姨娘会打死我的。沈南星摇了摇头，转身就要进屋。小桃，你不是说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小姐说吗？还不快说？对，小姐，奴婢偷听到靖王与2小姐与沈之意密谋，您此次出征是他们设计的一个圈套。他们买通了东来的人，想要让您战死，好吞掉您的嫁妆。还有名为铁骑，他们说等您死了，靖王就可以以您夫君的名义向9000岁要回名为铁骑的兵符，然后再打着为您报仇的旗号，将名为铁符召集起来。到时既可以把东来人赶出去，靖王又能得到名为铁骑。小桃一口气说完这一连串，大口喘着气，眼含希冀地看着小姐。未曾想沈南星却只是淡然地站着，脸上连一丝表情波动都没有。小姐，你一点都不惊讶？这些小姐早就料到了，自是不会惊讶。小姐，您当真不愿再给奴婢一次机会了吗？那你告诉我，靖王是如何得知名为铁骑的兵符在9000岁手里的？若你是我，这样吃里扒外的奴婢，你可愿继续留在身边？小姐，对不起。喏，这些银子是我这段时日攒下的月银，你拿着用吧。日后若是再跟了旁的主子，切记不可再被主了，知道吗？小桃却伸手推开了那袋银子。谢谢你，春杏。说完便转身跑了。凉州府衙，9000岁的临时书房外，县令大人已经来了第5趟了。9000岁还在忙吗？回大人，是的。县令大人急得额头直冒汗，但也只敢轻手轻脚在门口徘徊了几趟。正在他急得抓耳挠腮之际，正巧看到冷月过来。姑娘，9000岁已经接连忙碌了12个时辰了，这不吃不喝的也不休息，身体如何受得了啊？要不您进去劝劝？可是出了什么麻烦事？哎呀，没有，这些事务都是9000岁来凉州的第1日便已拟定好的，也没有什么突发情况。按9000岁拟定的节奏来，也就5、6天的时间便能处理完，并没有这般着急呀。9000岁怎么就连觉都不睡了呢？冷月凝眉想了想，能让主子这般异常的，他脑海中闪过了那日匆匆离开主子书房时不慎掉落的有关沈小姐的信件。大人先回去吧，9000岁这儿有我。啊，如此便有劳姑娘了。冷月抬手轻轻敲了敲书房的门。进来。他单膝跪下拱手，先将此次外出办事的事务禀报了一遍。知道了，下去吧。方才县令大人来过，说你已经12个时辰未休息了。所幸无事，便多处理了些事情。那属下便吩咐摆膳了。去吧，本王过2日有事要出去一趟。是。他就知道本王不在的时候，你与冷风便留在此处，水患的事情就按照我们前几日商议的谋划来。是。翌日，沈南星长发竖起，再一次穿上了那副银白的盔甲，再提起长枪，挥手间斜一刺，霎时间便是一个威风潇洒的年轻将军。小姐，您当真不带奴婢一起去吗？你见过哪个将军去打仗还带个丫鬟伺候的？你呀，帮我守在京城，有大用呢。是。
就在这时，有小厮匆匆来报：王妃，外面来了2个人，一男一女，说是要找您。沈南星眉头微微蹙起，一时想不起来谁会在这个档口来找他，让他们在偏厅等我，我一会儿便来。约莫一盏茶的功夫，沈南星便来到了偏厅。刚一进门，便看到了厅中来回走动的兄妹俩。胡公子、双儿，你们怎么来了？伟月哥哥，双儿，休得无礼。沈将军，上次舍妹在醉心斋醉酒无状，都有得罪，在下今日特地带她来给您赔罪了。南星姐姐，对不起。双儿，这是陛下亲封的骠骑大将军。无妨，我与双儿一见如故，很乐意认她这个妹妹。哼，南星姐姐喜欢我。南星姐姐，你穿的这身盔甲可真好看。沈南星正欲说些什么，胡林走了过来。沈将军，这是在下的一点薄礼，还请沈将军莫要嫌弃。上次说了要登门致歉的，无奈家中发生了一些事情耽搁了，这才来晚了，幸好来得及。礼物就不用了，我原也没怪你们。南星姐姐，你就收下吧。沈将军不妨打开看看。沈南星架不住兄妹2人殷切的眼神，便将盒子接过。只见里面土黄色的锦布上孤零零躺着一封信，直接将信取出打开。所以为了赔罪，工部尚书把你们兄妹俩送给我了。胡公子，你口中的薄礼，说的是你们兄妹2人？这……南星姐姐，双儿的骑射好厉害的，你去打东来人，带上双儿一起去嘛，双儿定能帮上忙的。知道你厉害，但战场上刀剑无眼，若是你受伤了，工部尚书恐怕要哭晕过去。上一世胡双儿为救他而死，原本身子硬朗、精神矍铄的工部尚书，一夜之间竟像苍老了10岁一般，身体陡然垮了，卧病在床。未过不久便去了。双儿乖，待在京城，等我回来找你玩。南星姐姐，你是不是不相信我骑射厉害？怎会？我自是相信的。那你便带我去啊！若是不带我去，那便是不信我。南星姐姐，求你了，你就带我去吧。大不了我每次就躲在后面放冷箭嘛，我不冲上去还不行吗？一有危险我就跑，好不好？沈将军，您此次出征便带我们兄妹2人同去吧，或能帮到您一二，在下保证我兄妹2人绝不会给您添麻烦，这也是家父的意思。这么说，胡公子的武艺也很厉害了。沈将军，在下虽……南星姐姐，我兄长武艺可不行，他连我都打不过。胡双儿，南星姐姐，我兄长虽不上武，但他这里好使。在下不才，这些年研究过许多兵书，9000岁也夸过在下谋略过人，或可帮到沈将军。沈南星眸光闪了闪，是他夸过的人呐，他也确实需要一个智囊。既然你2人都愿随我同去东来战场，工部尚书也同意，那你们便随我一同去吧。但要记得，任何时候首先要保证自己的安全，明白吗？明白。10万兵马一路疾驰半日后，沈南星与2位副将做好了妥帖安排，约好会合时间与地点，便骑上踏雪，独自远离大军，一路朝着离石古亭的方向疾驰而去。他一刻也舍不得休息，终于在一双眼熬得通红时赶到了离石古亭。大惊，当真没来？再看看日头，又不禁失笑。他与他约的是午时，时日尚早呢。你跑得也太快了，这还未到时辰呢。早知你跑得这般快，我该将时间定早一些才是。踏雪扬起2只前蹄，嘶鸣一声，一双大大的马眼扑闪扑闪的。我与你说这些做什么？你又听不懂。你接连跑了这么久，饿了吧？踏雪又是一阵人力嘶鸣，沈南星又拍了拍他的马头。去吧，自己去找些吃的，吃饱喝足了，回到这里等我。踏雪2只前蹄一跺，一阵人力长嘶后，哒哒的往山上跑了。打了个哈欠，看看时日还早，他索性靠着亭中的柱子打算小憩一会儿，却一靠上去就沉沉的睡着了。他睡着后不久，便有一蓝色锦衣男子骑着一匹红色骏马赶来，到了亭子，见女子睡得正香，便坐在他旁边守着，甚至还抽出了一本书来看。就这般，看会儿书，看会儿他。及至那道黑衣黑发的身影赶到此处时，映入眼帘的便是此情此景。沈南星这一觉睡得很饱，迷迷糊糊睁开眼时，便感觉自己脑袋靠在一人身上，他瞬间清明了过来。夫君，你醒了。
胡公子，你怎么在这里？先前看到你一人离开了大军，担心你有危险，便跟了上来。谁曾想我的扫红马也是急速奔跑，却如何也追不上沈将军。待追上时，沈将军已经在这亭子里睡着了。我原本只是想小憩片刻。在下理解的，接连赶了一夜的路，困倦了属实正常。加上沈将军又是女子，我原以为我的扫红马也是极好的千里马了，未曾想却是远比不上沈将军的白马。沈南星的目光随着胡林的视线看过去，就见一白一红两匹马正在不远处的山坡上悠闲漫步，看着倒是和谐。看来胡公子的马亦是罕见的好马，说不然踏雪可不会跟你的马一块玩。承蒙沈将军的踏雪不弃，在下的马荣幸之至。踏雪可不是我的马，胡公子可有看到什么人过来？未曾。沈南星看看天色，此时已是申时了呀，距离他与他约定的时辰已经过去2个时辰了，他竟真的没来。沈将军是在等什么人吗？回去吧。好。沈小姐留步。沈南星急忙回头，就见一身黑色劲装的冷月立在亭子不远处，那处就他一人，再无旁的人了。你等我一下。然后便大步来到了冷月面前。他呢？主子事务繁忙，今日未得空过来。沈小姐若是有话要与主子说，属下可代为转告。是他让你来的吗？是。这样吧，你稍等我片刻，我写一封信，你帮我带给他。是。沈南星从随身带的包袱里掏出了纸笔，快速写好信后，将信折起递给了冷月。此信涉及隐秘，还请冷月姑娘务必亲手交到他手上。沈小姐放心，此信定会完好无损送到主子手中。沈南星轻轻点了头，就回到胡林身旁。走吧。两人骑上马，一前一后离开了古亭。只是在走到某处，踏雪忽然朝着一个方向人力嘶鸣。踏雪，怎么了？别贪玩了，咱们还要赶路呢。踏雪放下前蹄，又长嘶一声，便哒哒向前跑去。待两人两马彻底不见了踪影，一道黑影才从踏雪先前嘶鸣的那个方向走了出来。主子，你逾矩了，请主子责罚。那个男子是谁？工部尚书之子胡林。原来他已经选好夫君了，这便是已经追到了吧？看来他们感情很好，上战场要带着，来见他也要带着。信给我。是。自己去领罚。是。傅九离独自站在那处，将信缓缓展开，待看清楚里面的内容后，他的眉头逐渐紧蹙，随后抬手打了个响指，一匹雄健的汗血宝马从另一座山头飞奔而来。傅九离策马飞速赶回了凉州府衙。即刻传信给冷夜，让他来见我。主子，可是遇上大事了。冷夜是暗卫之首，常年隐于暗处，帮主子处理一些秘密事务，主子轻易不会动用他。傅九离冷冷瞥了他一眼。是。然后一溜烟就消失了。按上面写的做。是。黑衣人双手接过宣纸，打开看了一眼，随后便将这宣纸扔到空中，手一抬，这片宣纸便已化作了粉末。记住，无论发生任何事，务必保证镇国公府和南阳侯府所有人的安全。属下领命。必要时可用凤令。主子，您终于想通了，您有。可就在这时，一个铁块闪电般直直朝着他飞了过来。是。主子曾说过永远不会启用凤令，如今既已松口，那应当是有希望了。冷夜离开后，黑衣男人在书案后坐了很久很久，一直到天色破晓，晨光透过窗户打进来，男人才站起了身，低唤一声：冷风。冷风迅即出现。我要出去一趟，不必跟着。是。凉州水患的安排已部署完成，你与冷月二人留在此处收尾。主子，那你退下。是。然后他就眼睁睁看着主子开门出去，瞬息间便已消失不见。2日后午时，沈南星带领的大军忙忙碌碌埋锅造饭时，哎，铁蛋，你这几日怎么老盯着沈将军看呀？一个瘦削的小兵端着碗来到铁蛋旁边。你该不会是喜欢上沈将军了吧？见铁蛋不说话，小兵瞪大了眼。哎，该不会是被我说中了吧？铁蛋，沈将军那可是天上的仙女儿，咱们与她相比，那就是地上的泥，哎不，连泥都不如，那可不是咱们能肖想的。
知道不？铁蛋终于扭头看了他一眼，却没过一会儿，眼睛一转，又去看沈将军了。你还看？别看了！你还记得你为什么从军吗？你从军就是为了娶翠花过门呢，你连这都忘了？你与翠花看对了眼，翠花家找你要20两银子聘礼，你家拿不出来，你这才出来从军挣银子呀。翠花还在村里等你回去娶她呢，你怎么能转眼就看上别人呢？你可千万别犯傻呀！20两银子？对呀，你娘把下蛋的老母鸡还有家里的2头小猪崽都卖了，也只凑了8两银子，可翠花家非要20两银子，少了1文都不行。你娘急得直哭，叫你别娶翠花了，干脆娶了邻村的香菊。香菊屁股大好生养，又只要5两银子的聘礼。结果你个傻大个愣是不干，非要娶翠花，这不从军挣银子来了。翠花可是咱们村里最好看的姑娘了，俺倒是也想娶她，俺家也能拿出20两银子，可她只看得上你。那你又是为何从军？俺说你个傻大个，不是你说一个人害怕，让俺陪你一起的吗？哎，也不能怪你，你娘怀你时不小心吃了毒蘑菇，后来让郎中治好了，却让你伤了脑子，从小就傻乎乎的。幸好你这张脸长得好看，翠花都不嫌你傻。哎，算了，俺与你计较什么？你都这般可怜了，俺总不能还跟你个傻大个抢媳妇。俺张铁柱虽然说长得没有你好看，但也不差，而且俺家有银子，10里8村的，还不是看上谁就娶谁？铁蛋看了他一眼，陷入了沉默。这还叫长得不差？就尖嘴猴腮的，还聒噪。与沈将军说话的是谁啊？他竟然对着那个男人笑，还笑得那般开心。哦，那个呀，他叫石头啊。俺昨夜去小树林解手的时候遇到了，就聊了几句。听说以前是镇国公府的门房，沈将军一眼就相中了他，就像国公爷爷把他讨来了。长得又瘦又矮的，他相中他什么了？铁蛋，你老实告诉我，你是不是真的看上沈将军了？没有。你还不承认？盯着看沈将军对石头好，你吃醋了？你就说是也不是？没有，俺还要回村里娶翠花呢。你还记得你要娶翠花就好，俺真怕你被鬼迷了心窍，不要翠花了。咱们离开村子时，翠花可给咱们送出了50里地呢。你若是不要她了，她定要哭了。你可不许惹她哭，听见没有？夜里，大军扎营，原地休整。一道靛蓝色身影进入了中间最大的营帐，那是他住的地方。这么晚了，胡林这时候进他帐篷做什么？不知道男女有别吗？就算是未婚夫，那也还没成婚不是？岂有此理！铁蛋趁着众人不注意，轻易绕过列队巡视的小兵，悄悄来到了那座帐篷附近。可他才刚寻了个隐蔽处，就被发现了。何人在此鬼鬼祟祟？乔二大喝一声，4个乔就从4个方向朝他包抄了过来。铁蛋张嘴就想训斥，但一想到自己此时是铁蛋的模样，只得闭嘴，一个飞身拔地而起。追！铁蛋逃了一半，忽然意识到不对，4个樵夫可是看到了他铁蛋的模样，除非他逃走了不回来了，否则只要一回来就会被抓住。逃走的铁蛋忽然放慢了速度，后面使劲追的4个樵也忽然就刹不住了。扑通扑通，铁蛋砸到了一人身上，乔二又砸到了铁蛋身上，3人滚作一团。乔大、乔3、乔4堪堪站稳，围了过来。你是何人？方才鬼鬼祟祟在将军营帐旁做什么？说，谁派你来的？有什么目的？走错了，我不知道那是将军营帐。仅仅胡说！将军营帐比其他帐篷大了1倍，那么明显你会认不出来？铁柱呲牙咧嘴的站起来，听了这一会儿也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哎，你放开他！我跟他一个村的，他脑子有点问题，定然不是故意去将军营帐的。见乔二不为所动，另外3人也是作弊上官。铁柱急得要命，将目光落在石头身上。石头，你快将沈将军的护卫放开他呀！他傻乎乎的，什么也不知道。沈将军的护卫把他弄疼了。4位大哥，这都是误会，这个大个子绝对不是奸细，还请4位大哥高抬贵手。沈将军那里，稍后我自去解释。乔大看了乔二一眼，乔二便放了手。4个乔离开后，铁柱顶着一张鼻青脸肿的脸，急忙去查看铁蛋的情况。铁蛋，你没事吧？是你有事儿。哎呀，你这一说还真疼。哎，铁蛋，这就是我跟你说的石头，我好哥们儿。幸好我们今晚出来寻野味，正好遇见了你，不然你可就惨了。快谢谢石头啊，他刚刚救了你啊。多谢。石头，嘿，这是铁蛋，我们一个村的，他还是我最好的兄弟。铁蛋无语，他有点想改名了。当初随意掳了个身形与他相似的人，怎么就偏偏叫这名字呢？
4个樵夫走出一段后，乔大凝眉道：“刚才那个人，咱们得听清了才是。他绝不是一个普通的小兵，来到主子营帐也绝非如他所说，走错了。那你方才叫我放了他，要我说，就该将他抓起来严刑拷打才是。在咱前主子的800种刑罚面前，定能撬开他的嘴。这里又不是东厂，还严刑拷打呢。要动他，得有证据才行。咱们再观察几天看看，是狐狸，就一定会露出狐狸尾巴。哎呀，咱们趁人不备，将他掳走不就行了？断然不会被发现。他的轻功怕是在我们之上。啊？你在开什么玩笑？明明方才我轻易就抓住他了。乔大无语，怕是只有你看不出来，人家那是故意放慢了速度。我倒是觉得，咱保护好主子就行。旁的人只要不伤害主子，咱不用在意。乔四说的对。与石头分开后，铁柱将铁蛋拉到一旁。你不是说不喜欢沈将军吗？怎么偷溜到沈将军营帐去了？你是不是想偷看他？走错了。你骗骗外人也就算了，连俺你也骗。俺看到有男人进了沈将军营帐，俺担心那个男人对沈将军图谋不轨。你说的男人可是穿着蓝色衣裳？铁蛋点头。哎呀，那是咱们的军师，沈将军与军师一起商议事务，那多正常的事啊。好了好了，俺晓得你是想保护沈将军，是好心，但以后别瞎凑了啊。刚才抓你的那4个人，看到没？那是沈将军的贴身护卫，一个个武功高着呢，哪里用得着你啊？早些休息吧，明日一早还要赶路呢。狐狸是军师，他倒是会给他的未婚夫安位置，这下就能光明正大相处了。夜深，铁柱已经鼾声如雷了，铁蛋一丝睡意也无，一双黑眸死死盯着某个方向不动。1个时辰了，胡林还没出来。忽然他神色一怔，有动静，想起4个轿夫的存在，他隐匿声息，闪电般朝着某个方向掠去。轻微的破空声临近，他一抬手就稳稳截住了一枚箭矢，箭矢上还钉着一张折起的纸条。铁蛋将纸条取下放入怀中，飞身朝着箭矢飞来的方向追了过去。没多久就追上了一个黑衣人，2人一撞上就打了起来。你是何人？来军营做什么？奉命送信。奉何人命？无可奉告。你是那日在金月湖掳走沈小姐的人？2人几乎同时开口，又同时一怔。我不同你打，你把信交给沈小姐。傅九离正欲答话，黑衣人忽然挥手一撒，白烟顿起，视线迷蒙。傅九离眼眸暗沉，却并未继续追踪。他将怀中纸条拿出来看了一眼，眼瞳一缩，便揣着纸条回到了军营。只是在接近将军营帐前，他先将4个轿夫劈晕了。他一把掀开营帐的门帘。沈将军，属下有要事禀报。沈将军，属下有要事禀报。书案后的2人同时看了过来。何事？回将军，此事事关重大，还请无关人员回避。沈南星从书案后站起，缓步来到这个身形高大的陌生小兵面前，仰头看他。这里没有无关人员，有什么事你直说便是。此事乃机密，只能单独说给将军一人听。胡林却走了过来，一把将沈南星拉到身后。南星，别听他的，我是胡林，沈将军的军师，军营里有任何事情，我都有权知晓，你可以直说。可小兵却不说话，仍是低着头，一双眼只落在胡林拉着沈南星手腕的手上。他微微抿唇，眸中笑意几乎要溢出来，费了挺大劲儿才堪堪憋住了。胡林，你先下去吧。南星，可是他，这是军令。是。便是再不愿，胡林也只得离开营帐。现在无关人员回避了，你可以说了。沈将军请过目。这张纸条是钉在箭矢上，射入将军营帐的，属下在外面截获。好，这么说你一直守在本将军营帐外面了？并非如此，属下只是恰好路过。只是路过就能徒手接住飞来箭矢，想必功夫很厉害了。本将军这里还缺一个贴身护卫，你可愿留在本将军身边，保护本将军？属下听闻沈将军已有4个护卫，功夫了得，应当不必再加一个才是。可他们都没有你厉害呀。他们若是厉害，怎会没有截住这张纸条，而被你截住了？侥幸罢了，拦截一支箭矢而已。沈将军的4个护卫定然也能做到。你比他们好看多了，我就要你。沈将军平日里但凡看到个好看的男人，便会想要留在身边吗？只是贴身护卫而已，你想到哪里去了？其纸条已送到，属下告辞。
说完也不等女子反应，转身就大步出了营帐。看到他气冲冲离开，女子无奈地笑了。还小兵呢？哪个小兵敢像你这般狂妄了？营帐中独留沈南星一人时，他敛了神色，回到书案前，将那张纸条打开看了一眼，瞳孔猛地一缩，立刻愣在了原地。小心张副将，这不是上一世与谢廷玉串通，害他被东来人所擒的内鬼吗？可是在那一日到来之前，张副将一直都是忠心耿耿的，但是后来才被谢廷玉策反的呀。难道这一世他提前叛变了？可这消息又是谁送给他的呢？上一世并没有人提前送这消息给他呀。不一样了，都不一样了。翌日清晨，4个乔迷迷糊糊醒过来，顿时惊恐地蹦了起来。怎么回事？我们怎么同时睡死了？很明显，我们昨夜被偷袭了。哎呀，被高手给劈晕了。啊，我们就已经是顶尖的高手了，谁有这般大的本事，竟能神不知鬼不觉将我们都劈晕了？有一个人呢。乔4沉默了，乔大点了点头，乔2咋呼道：哎呀，怎么可能？我们又不是萝卜白菜，随便来个人就能劈，除了……是。其余3个乔看着他，脸色凝重地朝他点了点头。完了！大军正收拾着行装，准备拔营。4个轿夫你挤我，我挤你，扭扭捏捏，可纵是再慢，他们终归也是晃到了铁蛋跟前。乔大、乔3、乔43人对视一眼，略微点了点头，迅即将乔2给推了出去。乔2呲牙咧嘴的张嘴就想骂，可才刚一抬眼，就撞见了一双恐怖的眸子。前主子既然是如今这副打扮，那必然是不愿暴露身份了。虽暂不知缘由，但前主子亲自出马，必定是有大事谋划。他可不能坏了前主子的大计，否则便是罪加一等了。铁蛋儿，何事？我昨夜误以为你是奸细，这才不小心踢了您一脚，你不会怪我吧？会。毕竟我这也是为了保护沈将军的安危啊。自己去领罚。想到那惩罚的力度，乔2如坠冰窟。然而绝望间，他灵机一动。我现在是沈将军的人，旁人不能处罚我。乔4说了，他们现在是主子的人，不用考虑旁人。可当头顶那道视线一横过来，属下这就去领罚。眨眼间消失不见。乔大。铁蛋一声轻呼，乔大耷拉着脑袋，认命地出现在了铁蛋跟前。乔2固然踢了前主子一脚，他也没好到哪里去。既然将你们送给他了，你们日后便只是他的人，保护好他，听命于他，才是你们的职责。告诉乔2，不必罚了，你们做得很好。乔大一愣，所以他们对前主子动手了，不仅没受罚，还被夸了。铁柱刚将帐篷收好，便看到了这边的动静。方才那不是沈将军的护卫吗？他们找你做什么？昨天冤枉我了，道歉来了。那他们还怪有礼貌的嘞。铁蛋儿，你出息了呀！沈将军说你表现神勇，调你去他身边护卫呢。他还真看上铁蛋这张脸了，竟还不择手段要将人弄到身边。千夫长见铁蛋半晌没反应，顿时便有些疑惑。怎么了，铁蛋儿？这可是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啊！你怎么好像还不高兴啊？我不去。你何时在沈将军面前表现神勇了？俺怎么不知道？见铁蛋不说话，铁柱又将目光转向千夫长。千夫长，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铁蛋就一身蛮力，不会功夫的，还有胆小，是不是哪里弄错了？具体怎么回事我也不知道，但沈将军是点名要铁蛋的，断然不会弄错。铁蛋，这是军令。意思很明显了，既是军令，便只能服从，没有别的选择。何时去报道？这就对了嘛！去沈将军身边多好啊！多少人想要这个机会都没有呢，也就你身在福中不知福。沈将军的意思是越快越好，你现在便过去吧。乔大将前主子的话转达了之后，4个轿夫又聚在一起讨论了当下一件最重要的事情，到底要不要将9000岁扮作小兵隐匿在军中的事告诉沈南星。几人讨论了半晌也没有结果，似乎怎么做都不妥当。要不咱们来投票吧，少数服从多数。得到了3人的一致认可。乔大说：同意告诉主子的举手。
乔四率先举起了手，接着是乔三，然后是乔二。乔大无语，所以他们刚才到底争论了个什么东西？他沉默片刻后，也举起了自己的右手。得，全票通过。无人处，乔大紧蹙眉头，揣着极大的心理负担，独自去见了沈南星。主子，属下有事禀报。说。属下发现9千岁扮作小兵，目前就隐藏在咱们大军中。是他让你告诉我的？主子怎么不好奇？不是。你们倒是忠诚。谢主子夸奖。主子，你早就知道？别告诉他。他上一世死后与他相伴那么多年，对他的气息早已再熟悉不过。莫说他只是换了张脸，他就是化成灰，他也认得。刚一回到队伍，沈南星就看见某人来找他报道了。你来了？我已有未婚妻了。哦。沈南星一双水眸一眨不眨地看着他。你说是你的未婚妻好看，还是本将军好看？将军可知自己在说什么？你说嘛，谁好看些？只管说实话便好。本将军不是你罪。在属下心里，自是属下的未婚妻要好看一些。沈将军也好看。你当真这样认为？听说你未婚妻找你要20两银子的聘礼，你拿不出来，所以才来参军的是吗？你要不别娶那个翠花了，本将军嫁给你可好？本将军1两银子聘礼都不要，还可倒贴给你一大笔银子做嫁妆，如何？就因为属下截获了那封密信，沈将军便要以身相许？自然不是。那沈将军是看上了属下这张脸？恰恰相反。这是何意？自己想。还不走？本将军的贴身护卫。见人走远，铁蛋只得提脚跟上，心里却在默默琢磨着，这个恰恰相反是什么意思？给他送去。您为何不自己拿给沈将军？然而回应乔大的只有前主子那利落离开的背影。乔大撇了撇嘴，还瞒着呢。主子早就知道你身份了。乔大知晓事关重大，并未耽误时间，立刻就将丝帕交到了沈南星的手上。主子，这是9千岁让属下转交给您的。沈南星面色一凝，猜测定是京城那边有消息了。他接过丝帕就急急打开，快速看完上面的内容。大体是3件事情。第一件，邱姨娘病了，如今卧榻在床，不能见风。这件事沈南星心里有底，这本就是他离京前吩咐暖宁做的。第二件，成交的铁山已经借6皇子之手进献给陛下了，为此6皇子得了大功一件，被陛下赐封恒王，成为北越国最小的王爷。如此一来，外祖家的谋逆威胁也就没有了。只是这第3件事却让他直皱眉，沈渊失踪了。他这一失踪，对于他究竟是不是他亲爹这件事也就无从查起了。且他在这时候失踪，实在叫人不得不多想，上一世他的惨死，渣爹在里面承担着什么角色，又起了多大的作用。昨日收到了边关急报，东来人已经攻下北越3座城池了，他得提前想好怎么应对才是。昨夜他与胡林才刚刚商议出了点眉目，具体的部署还需仔细探讨一番。于是在入夜大军扎营时，沈南星与胡林又一同坐在将军营帐中仔细谋划着。此时铁蛋正在偏僻处听暗卫禀报消息。你是说昨日那黑衣人是东来人？主子，据属下了解，此人不仅是东来人，且在东来军中担任要职，只是具体是何职，属下还需进一步探查。继续去查。铁蛋挥了挥手，暗卫疏忽间消失不见。此事得告诉南星。铁蛋快步来到了将军营帐，只是还未靠近，就被2个侍卫举着长枪拦在了营帐外面。我找沈将军有事。将军正与军师议事，任何人不得打扰，速速离开。铁蛋一听，面色更是难看。他又与那个胡林孤男寡女共处一室。大人，将军确实在议事，您要不晚些再来？晚些再来？或者，小的这就给你通报。通报？我可是沈将军的贴身护卫，见他还需要通报？营帐的门帘被从里面拉开，露出沈南星一张似笑非笑的脸。堂堂9千岁，竟幼稚到下侍卫玩。进来。
他是本将军的贴身护卫，可随意进出本将军的营帐，日后不必再拦。是。进得营帐，就见那身穿靛蓝色锦衣的男子正坐于案前。见沈南星进来，男子站起迎了上来。温度正好，可直接入口。谢谢。说着伸出手去就要接过茶杯，却被一只大手抢了先。正好口渴，谢过军师的茶水。胡林稍稍愣了下，便又笑着拱手道：南行之后还要劳烦铁护卫保护，一杯茶水而已，就当在下提前谢过铁护卫了。我是沈将军的贴身护卫，保护沈将军是我的职责所在，无需任何人言谢。还有，胡公子不过一个军师而已，直呼将军归名实为不妥，日后还是称呼沈将军的好。两个男人目光在空中交错，营帐中空气似乎都凝滞了。方才说了那么久，渴了吧？先喝杯水润一润。沈南星回了一笑，正欲伸手接过时，另一个茶杯也递到了他面前。这杯已用内力凉过了，你可以直接喝。用内力凉茶水，倒是生平头一回听说。看着眼前2杯茶水，沈南星顿觉头疼。若是他选了胡林手中的茶水，傅九离那个醋罐子定要生闷气了。他朝着胡林看了一眼，露出一抹歉意的微笑。胡林一眼便看懂了他的意思，回了个了然的微笑，意思是他不在意，让他安心。可这一幕落在铁蛋眼里，就变成了两人当着他的面在眉来眼去，深情对望。霎时间，男人黑眸中暗色凝聚，风雨欲来。男人手腕一转，便将茶水送入了自己口中。他将空茶杯往书案上一放，一句话未说，转身就离开了营帐。铁蛋！沈南星大步追出营帐，但早已不见了那道人影。得，他刚才不该看胡林的。胡林走了出来，立在他旁边，也随着他的视线看向方才那个护卫离开的方向。他不是普通的护卫吗？你看出来了？普通的护卫在将军面前可不敢这般放肆啊。无妨，他功夫极高，傲气些倒也正常了。听闻沈将军在挑选未婚夫，不知在下是否有此荣幸？胡林，你在下家中虽比不上王府显赫，但家中人员简单，只有双亲和一个妹妹，都很好相处。在下也绝非沾花惹草之徒，从未有过侍妾与同房，以后也不会有。若是沈将军愿意嫁给在下，日后就是在下唯一的妻，在下会尽职爱之，绝不会让沈将军受一丝委屈。沈将军可愿给在下一个机会？一股作气将憋在心底许久的心里话全部说出来，男人只觉自己的心跳从未如此快过。胡林，我没。沈将军，你可以先考虑考虑，不用急着答复我，我可以等。天色不早了，沈将军早些歇息。说完便迈开步子，步伐凌乱，颇有些落荒而逃的意味。胡公子！沈南星快走几步来到他面前。胡公子，实不相瞒，我已心有所属。胡公子自身条件优渥，京城多少世家贵女都挤破了头想要嫁你，其中不乏好姑娘。你那沈将军呢？为何不愿嫁给在下？我对不起。沈将军不必为难，在下只是觉得沈将军聪明大气，适合做我胡家的主母罢了。若是沈将军不愿，也无妨。以在下这长相家世，日后定能遇上合适的女子。沈南星顿时松了口气，拍了拍胡林的肩膀。那是当然，温婉大气，适合做当家主母的女子，本将军就认识几个，等回了京城给你介绍啊。那在下便谢过沈将军了。小事一桩，包在本将军身上。沈将军方才说心有所属，可是刚刚气闷离去的铁护卫啊？是啊，可难哄了。夜深，不远处的树林深处，黑衣人捏着一封密信，面色铁青，眼眶发红。他必须要回去了，这一世有傅九离守在他身边，定然不会有事的。下定决心后，他转身飞掠而起，就要离开，却被一道黑影挡住了去路。丞相这般匆忙，是要去何处啊？既然9000岁已经知晓在下的身份，在下就直言不讳了。在下方才收到消息，东来人自攻下北越3座城池，当下也屠尽2座城池的百姓，在下必须尽快赶回去，阻止他们继续屠城。还请9000岁行个方便，在下感激不尽。你说什么？在下并无虚言，相信9000岁很快也会收到消息的。且不说此事真假，就算属实，那不也是丞相谋划的吗？
素来听闻丞相才华横溢，颇有气节，如今一见，却竟是胆小怕事的鼠辈。为了脱身，无所不用其极。东来进攻北越，确实在下谋划没错，但在下从来都是严禁屠者，且本意是在半年后才会发起进攻。这段时日在下不在东来，暂未查清为何进攻会突然提前，更不知是谁下令屠城，还请9000岁行个方便，让在下赶回去阻止屠城才是。正是因为有你，这些年东来没少占北越便宜，3言2语就想脱身，丞相未免也太天真了。话音刚落，一道掌风直朝着黑衣人打了过去，黑衣人急忙避开身子躲过。在下所说句句属实，如今情势紧急，只有在下马上赶回东来，才能阻止事情进一步恶化。傅九离动作未停，招式愈发凌厉。少花言巧语，你走不了了。可如上回打斗一般，转眼间两人便已打斗上百个回合，打得酣畅淋漓，却是难分胜负。眼见黑衣人又想说点什么，傅九离抽空抬手打了个响指，眨眼间两人四周出现了4个暗卫。将他拿下！傅九离一声令下，4个暗卫都加入了战斗。不过半晌，傅九离的剑便横在了黑衣人的脖子上，2只手也被2个暗卫反剪在身后。傅九离，你会后悔的。关起来，严加审问。等一下！黑衣人急急出声，此番若是被关，再要脱身便难了。丞相还有什么话说？我要见沈南星。关入水牢，严加看管。是。若是让他逃出来，提头来见。是。这人还是与上一世一样，一遇上与沈南星有关的事，便是慎之又慎。9000岁为何不先看看我是谁，以免关错了，将来后悔。你又要耍什么花样？劳烦小兄弟帮我取下面巾。暗卫以眼神征询主子，见主子点头，这才抬手扯下了黑衣人附在脸上的黑色面巾。傅九离抬眼扫了过去，瞳孔猛地一缩，眨眼间便已飞掠到黑衣人面前。退下，不许任何人靠近。是。你是？9000岁不是已经认出我了吗？本王只知道你是东来丞相沈明。我是沈明没错，但我也是沈北岳，南姓的孪生兄长。或许9000岁也该唤我一声兄长。丞相莫非神志不清了？本王比丞相可是略长几岁。哦，是吗？原来9000岁对我妹妹无意，我还以为……丞相想多了。哦，若不是见过这人上一世为他妹妹痴狂的模样，他说不定还真就信了。丞相还是说说，身为南阳侯府世子，既然活着，为何不回侯府？又为何成了东来国丞相？此事说来话长，成为东来丞相，属是阴差阳错，未回侯府也非我所愿。待时机成熟，我会亲自向你与南星解释。但此刻事情紧急，我必须立刻赶回东来，阻止他们继续屠城。令，此次战事有异，南星恐有危险。我本来是要亲自保护他的，但如今不得不离开，南星的安危便拜托你了，请一定要寸步不离地保护好他。你对本王倒是放心，可你凭什么认为本王会答应你呢？你都扮作小兵，给人当贴身护卫了，还嘴硬呢。但他没有戳穿他，也并未接过这茬。现在大战在即，我的身份先别告诉南星，以免他分析。傅九离抬眼看他，眼眸幽深。丞相站在哪边？我站我妹妹这边。上一世他愧对于他，这一世他只为他而活。翌日清晨，沈南星醒来，像往常一般打了个大大的哈欠，又伸了个大大的懒腰，从榻上坐起。可一转眼就对上了一双深邃漂亮的眸子。你怎么在这儿？让属下做您的贴身护卫，沈将军这是后悔了？没有，怎会后悔呢？以前竟不知铁护卫私下里原是这般不庄重的。依属下看，不庄重的是沈将军吧？沈将军就这么喜欢亲男人吗？沈南星一愣，除了他何曾亲过旁的男人？但看到男人眼底翻滚的怒色，忽然就明白了过来，醋罐子又吃醋了，还是自己吃自己的醋。喜欢。沈将军虽为军中将领，可也是闺阁女子，当克制自己。克制不了。
属下是沈将军的贴身护卫，日后若是沈将军控制不住自己，话说到这儿便停了。便如何？属下愿为将军分忧。沈南星一怔，他2只手用力按住自己的脸颊，才控制住自己没有当场大笑出声。做了极大的心理建设，他才终于能够状似平静地与他说话。那你过来。铁蛋站在原处，身形笔直，一步也不肯往前挪。过来呀，不是你说的愿为本将军分忧吗？本将军现在就克制不住了。铁蛋抿了抿唇，黝黑的眸看向坐在榻边笑意盈盈冲着他招手的明媚女子，鬼使神差的便朝他迈出了一步。而沈南星坐在床榻边，看见狗男人当真朝他走了过来，唇角扬得高高的，根本收不住笑意。可就在这时，营帐外忽然传来胡林的声音：在下有事要见沈将军，还请2位帮忙通报。将军还未醒，军师还是晚些再来。营帐中，铁蛋面色骤然变冷，本已迈出一步的脚又收了回来。既然军师找将军有事，属下告退。昨夜才分开，今早又来，想来感情是极好了。胡林有些纳闷，这2个护卫平日里并非如此不好说话，往日里见他过来，多数时候都会直接放他进去，便是确实不方便，他们至少也会去通报一声。那在下晚些再来。便做事扭头离开，却在2个侍卫松懈退下时，他瞅准机会，猛地回头朝营帐奔了过去。南星。下一刻，胡林只觉眼前一闪，就看到那个散发着强大威压的男人旋风般掠过，将营帐中的女子裹入了怀中。接着便是一道凌厉的掌风袭来，他便飞了出去。只听砰的一声响，烟尘四起，一道人影重重地砸在了地面的草垫上。躲在暗处的乔大心有余悸地拍着胸口，幸好不是我去送信。是啊，要不然这会儿躺在地上的就是你了。我提前垫了草垫的，死不了。不过他只是去给主子送个信而已，你们是怎么猜到他会被丢出来的？哎呀，你没看到谁在里面吗？看到了，9千岁啊！哎呀，看来你排行老2，确实不冤。乔二一脸疑惑，3个乔一脸的难言。营帐里，娇小的女子被高大的男人抱在怀中，也听到了这声巨响。你怎么用那么大力啊？他又不会武功，你心疼他？不是心疼他，是……或者你这副模样，想给他看见？当然不是，我只给你看。别胡说！敌斥一句后，就冷了脸，要将怀中女子放下。沈南星察觉他的意图后，快速用2只手紧紧抱住了他的脖子，双腿也缠上了他的腰身，脑袋更是紧紧贴在他的胸口。沈将军，从属下身上下来。不下来。是他主动抱他的，凭什么他让他下来，他就得下来？他就不。女子柔软的身躯浸在怀中，铁蛋只觉得自己身上凡是被他接触到的位置都在发热，传递着异样的酥麻。他拼命控制，才维持了面上的平静无波。马上大军就要启程了，沈将军还是快些从属下身上下来。我没穿鞋，你抱我过去。男人一低头，便看到了他白皙的2只小脚悬在他的腰间，还一翘一翘的。意识到自己在想什么，男人脸色顿时一黑，3两步就走到了床边，弯着腰将怀中女子轻轻放在了床榻上，然后就要站起。谁知怀中女子抱着他的脖子，双手不仅未松，反而忽然一个用力，身子往后一倒，就带着他一起倒在了床榻上，女下男上。可是压疼你了？压疼了。哪里疼？男人心里更是慌乱了，下意识就想起身检查他是否哪里伤了。被女子抱着一个翻滚，2人在榻上滚了一圈。这样便不疼了。接着并不等男人回应，他毫不犹豫低头就在男人唇上狠狠啄了一下，紧接着又是一下，这般接连亲了4、5下才抬起头来。你方才明明就想亲我，为何又不亲了？沈将军一贯便是如此对待手下的护卫吗？铁护卫，这是吃醋了？属下不敢。别生气了，我只待你一人如此。你看，我都亲你那么多次了，你是不是也该亲我一回？难不成铁护卫一贯喜欢欠别人的？男人看着那近在咫尺的水润红唇，只觉喉头发干发紧，又听到女子的撒娇诱惑，脑中理智终于绷不住，尽数退去了。
他大手按住女子的脑袋，疏忽间便带着她的唇压向自己的，同时大手一带，两人的位置顿时又变了个个儿。男人双眸赤红，贪婪地亲着她的唇、她的脖颈、她的锁骨，然后一路向下。胡林昏迷了，大乔握着那封信。哎，真没用，艾丽顿打，信还没送出去。此事紧急，必须立刻告知主子才是。此事的确拖不得。乔二后退一步，满脸惊恐。啊！你们都看着我干什么？啊！你看你上次犯了那么大错，9000岁都没罚你，将来你是我们4人中最受他信任的。若是我们仨去，肯定会挨打；若是你去，就不一样了。你就忍心看着兄弟们挨打吗？啊！9000岁最信任我。3个乔齐刷刷点头。那我便走这一趟吧。他很快就揣着那封信来到了营帐旁，隔着门帘大声道：“主子，9000岁，属下来送信了。”伸手就要掀开帘子进去，一道恐怖的力道隔着帘子突然袭来，他还未及反应就被轰飞了出去，而帘子却是纹丝未动。乔二那一嗓子让铁蛋瞬间清醒过来，他慌忙从女子身上下来，却在慌乱间摔下了床榻。他站起身背对着她，沉默了许久，脑中闪过了无数的话语，最后也只憋出了一句：“对不起。”沈南星此时正沉浸在巨大的震惊中。他不是太监吗？怎会？而且还那么的庞大？难道……他脑中忽然闪过在幽冥谷时老神医对他说的话。老神医与他看起来就很熟，怎会不知道他是太监？后来老神医又让他劝劝他，这北越国的9000岁是非做不可吗？当时他只觉得这老神医说话颠三倒四的，让人听不懂。可现在想来，说他本就不是太监，那老神医说的那些话就全都合情合理了。所以他竟是假太监。沈南星的心里又是惊喜又是害怕。惊喜在于他是个正常的男人，害怕在于他已经做到了9000岁这个位置。若是让人知道了他是假的太监，那可是要诛9族的。沈南星拢着毯子坐起。此时说对不起是何意？穿上衣裳就不认人了？你什么？我不是铁蛋儿。沈南星一怔，但很快就反应了过来。你以为我看上的是铁蛋？难道不是？傅九离，在你眼里，我就是这般水性杨花的女人。若不是因为铁蛋是你办的，我怎会与他这般亲近？方才乔二才点破我的身份。你以为你自己扮得很像吗？从你第一天来找我，我就认出你了，不然我怎么会留你做我的贴身护卫？我言尽于此，你爱信不信？你什么你？你不就是轻薄了我，又不想负责吗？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我早就习惯了。你走吧。今日之事是我的错。今日可是9000岁主动的，9000岁莫不是又想逃避责任？沈将军都已经有未婚夫了，本王如何负责？本将军何时有未婚夫了？本将军自己都不知道，9000岁倒是知道了。方才被丢出去的那个不就是？ 9000岁是说乔二？